悟则无咎，领悟啊就不会有过错。非为呢圣正，若作圣洁啊，则有一分得常忧愁谋，入其心腹，常忧愁，不喜的容易忧愁。那么手执刀剑啊，自割其肉，心起啊舍寿，很高兴啊，说我可以把这个寿命啊，舍掉了，布施了。或常忧愁，走入山林啊，不耐见人，不喜欢看到人啊，看到人的头痒，就施以正受，失掉正受，那这样呢，当从人罪，就会罪咯。所以修道呢，有功夫了以后啊，更要小心，保持呢那个觉。那么此地无，历险啊生忧，经历啊，那个险难产生忧愁。那我们要了解啊，凡尘啊，凡尘是变化无常，没有那个险难，什么险？那个是我们的主观认定。我们认定它是很困难，那就变得很困难。你主观认定啊，叫容易，那就容易啊。所以在我们的那个生活之中啊，我们就是要健全啊自己的思想。像之前啊，我们都一直讲说，小心你的思想，有没有？它不久啊就变成你的行为。小心你的行为，它不久就养成你的习惯；小心你的习惯啊，它不久啊就形成你的品格；小心你的品格，它不久就造就你的命运。所以由思想到命运啊，有直接的关系。我们要研究真理，把真理融入思想，这样就不会错。各位还记得吗？足久拢无理的用要爬上树啊！所以我们一定呢要记得既然已经有学过、听过了要记得。那么又比既修禅定之中呢见色因已经消了那受因就显现。那么即心要进入新的修筑方法，还没有得到功效。那故心以往就是以往的心都消失了，色因破尽了。那么自此无影，色因都破了，已经进入受因，所以讲呢，故心已经亡。那么经历偏难前后两边的迹象，就是前面的、后面的所有景象这个无所用心就是已经呢进入新的一种状态。那么自身呢怖畏，自己产生恐怖畏惧，所以有时候我们到一个生疏的地方去对那个地方假如不熟悉也一样会产生有一点怖畏、恐怖，不知道里面会产生什么。那么进退维艰，如临危险之处，疑心呢忽然生无尽的那个忧愁会生出来，好像坐在铁床，那么饮食俱各不安，吃呢都不安心。那么心不易活，心就不想活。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在凡尘能够呈现整个活动，就是我们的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那假如说我们已经一口气不来了，佛性本体就没办法呈现了，被呈现出来。所以活着的时候都可以呈现。身体是假的，所有宏图所呈现的都是佛性本体。所以我们只要加强在我们佛性本体之中努力，那我们的定力就自然增加。所有一切都是假，凡尘都无常变化，不真，这就是佛性。所以我们对自己真的佛性加强认识，
这样的话呢，我们应对事情啊，就会更加的得心应手，就呢不会有这个差错。所以到达呢这个心不异佛的那个状态啊，已经是蛮严重了。不知道说我们一口气不来以后这个佛性啊，各位先生有没有办法自由活动？一口气不来的时候啊，我们的佛性有没有办法自由活动？很重要因为完成现在啊，所有的一些凡人，他一过世了眼前都黑暗了，没有路可以走，他要去哪里都不知道，很恐怖啦。所以死才会知道，我拢做唔对去啊，我追求拢唔对啊。在生的时候跟他讲，他不会相信；死的时候啊，无路通行。那在世啊，做得不好一下子啊，你看要进入地狱。那我们现在就是已经得到了，已经呢听到上乘佛法，可以呀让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呀，跟天地合而为一，就是已经脱离呀四大假合，所有风土啊都脱离了。所以我们一口气不来啊，这个身体的这个所有风土啊，就还给天地。那我们的佛性啊，就跟整个宇宙虚空融成一体，自由自在啊，这样了解吗？就是要追求这个样子啦。那个时候啊，不会说没有路可以走，到处都是路，整个啊，不只有太阳系啊。超出太阳系我都可以，还自由自在，追求就是这个方向，身体是假的啦，不要一直着在身体方面，借假修真啊，把真的我们为什么能够视听言动，全部都是佛性。可是我们现在说是辛苦了，身体在作用，哪个在作用？都是佛性在作用。假如说佛性没有赋予身体命令的话，身体无所动作。那我们佛性一有意念的，身体就配合，所以全部呢都是佛性，一定呢要加强，所以这个凡尘没有值得留恋的地方啊。所以到心不异佛呢，分不事实因系呀，这个就是不正确的这个念头。等到他死哎呦唔通竟然够生，那么以致呢求人害命早取解脱，此名有心修行恐惧过深，就是害怕高过。那我们要了解到凡尘没有困难的事情都是我们自己心生的，心理产生的啦。完成一切呢，我们只要静下心来，都能够解决。那么施以智慧呢，关照这方便，没有那个智慧来关照，物知呢改过忘忧呢，则无过咎。自可呢复归本修，归为呢这个圣正。若作圣解以舍命为解脱，魔得其变这个魔呢就得到他心里面想的就去附和。那么则有一分常忧愁魔，常忧愁魔就进来了，乘空间呢进入心府，一进来以后。辛苦必就一定用所以这样呢造了很多的罪过，那么争起忧愁，手持刀剑自割其肉，心体舍受事实，较扎细爱活了，这个解脱是我们自己要努力的，自己努力修持才能够真正的解脱，不是说盯着怎么细。那个不会解脱。那么后有轻微呢，常怀忧愁，
那么走入山林呐，深厌世故啊，不耐见人，不爱看的人，人呢，都是很可爱的啦，不能说不见人，等于啊施以正受，施以正受呢，就会人罪了，这个是第5个。那么右比啊，定中知善男子，见色妖受阴明来，处在呢精进之中，已经呢所有形象都不会妨碍。那么心安稳后，忽然自有无限喜生啊！刚才那个是忧啊，这个是喜呀，无限的喜生，就欢喜，心中呢观悦，不能呢制止啊，那一种欢喜啊，无法度家己去甲伊阻止啊。那么此名清安，无慧自尽啊，没有智慧来自己禁止。那么悟则无咎啊，归为这个圣正。所以很喜欢产生的时候啊，你就要想说，还这么多的众生呢，都在苦海啊，有什么可高兴的？那个喜啊就会消失了。所以自己要有智慧。那么若作圣洁呢，只有1分的如喜乐摩，入其心腹啊，见人则笑。这个见人则笑我们在跟人应对的时候啊，假如说以笑脸来对人，那个是好事啦，表示说很乐意见到。可是假如说那个无缘无故见人就笑，人家会骂你神经，你神经病啊，以区路旁就是大路的马路的旁边啊，自歌自舞啊，这个真的是着魔了。人家一看会起笑爱给带去小病院那么智慧已得啊，无碍解脱施以正受所以这个正受非常重要施以正受呢，就会人罪。那么是第6个结安感觉很安稳就生喜欢。又比进修禅定之中呢见色音消无有执爱那个有形有相的执啊，已经不会妨碍。那么十方呢洞开那个色啊这个十方都已经洞开了不会妨碍。得大光耀受阴已现心地虚明，独见呢佛心如镜中像看到呢这个佛心。各位前贤有看到佛心吗？有没有？没有看到佛心？我们自己的心就是佛有没有看到自己的心？有没有见到佛心？惊！处清净风呢一尘不染恒常清净。那么处此境界心安以后忽然自有无限欢喜之心产生，不能呢制止就是不能去制止它。那么此名呢定心成就，赞花清安是正确的，可是它只是很轻成就还很初步而已啦，也袂讲真定力真有够所以要了解说定心成就赞花暂时发现清安这样而已身心快乐莫可言喻叫快乐表示讲咱修的健康我们修的道路正确。那么底下呢无有智慧不能自禁所以这个时候智慧就很重要要自己禁止这一种高兴的那一种那个神情
药呢能够压得下来，说这个是暂时呈现的，所以能觉悟了，就没有过救了。各位这样知道吗？很正确了，可是只要你不加以智慧判断很容易走入那个魔境所以一定还要正受接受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本体的那个指挥。肉斗圣洁则有一分的如洗的魔成了空间而进入我们的心府自己说呢圣心乐道见人则笑，于七路旁歌舞自己娱乐为以得自在无碍解脱就失掉正受妄起邪念了那个就变成邪念起心动念，那么这样呢就会人追。那么又以定中之善男子见色音消呢受音明白智慧已足已经满足了。那么忽有无端的大我慢起就是骄傲如是乃至慢已过慢即慢过慢或增上慢，这个慢它有7个都呢越来越厉害或这个憋裂慢一时既花。那么心中呢上亲十方如来，就是他的心中十方如来都看清了，有没有毛病有没有？看清十方如来有没有毛病不但有还很大那么何况呢下位声闻缘觉如来都看不起声闻缘觉更加看不起，对不所以我们要了解到在凡尘见性是公，平等是德，一定要平等不要有那个高下的心有高下心就不平等，那就没有德了所以一定呢要平等对呢所有都要尊重。那此名见圣无慧自救，没有智慧来自己救自己。悟能够领悟就好了，悟则悟救非为呢圣圣。若作圣洁只有一分的大我慢魔入其心腹不离他庙，就是看到庙嘛不爱拜啦摧毁之相互相拢甲讲互破为谈越远，把那个信尽斗啦那个谈就是布施越呢就是越过贫穷谈越各位知道意思吗？谈就是布施越的话呢，你布施你就越过贫穷，超越贫穷布施就不会贫穷所以越布施就越富有你若愈吝啬就愈贫穷。所以跟那个信徒讲，此是金的、铜的、土的、木的那种假说它的构造、神像的构造全部都是假的。那么经是事业或是呢蝶华迄经迄写出来迄嘛拢纸啦肉身呢珍藏不自恭敬呢，却从土木。讲咱的身躯迄才是正的你无爱恭敬咱身躯去伫咧拜迄土做的茶客的那实为颠倒其生性者呢，从其悔摧听伊的话一寡真相甲讲互破，罪过不罪过就是很罪过这个埋弃地中，那么贻误众生就是耽误众生，这个罪过很大要入无间地狱，这个不是人罪而已还进入无间地狱施以正受
当从人追。那么是第7个见圣呢成慢，看家己啊呢已经就有成就啊，然后呢骄傲的心就出来。又比进修禅定中呢，见了这个色消，色因已经消了，受因呈现，以为知我已经尽了，一真于远，所以我们了解说色因是最重要，形象，所以我们在平常就不住相，那很重要，对我们来讲，修道不住相，就能够见真理。住相呢就不容易啦，所以这个色因破的时候就已经非常的殊胜。故呢自谓已除，已经满足了，即自满自高之意呀。故自无端的大我慢，那个对自己看得很高，如言我即是佛。我得无上涅槃，那个大我慢，故称为大。那么若有实证呢，是为有端，就是有正业呢，那就呢有那个现象。那么今未证，还没有证悟所以已经证悟了，是为无端，所以有端呢就是确实你做到了。那无端呢，就是也无啦，无半项，无依持我慢，事己凌就是仗势自己家搞，然后欺负别人那个凌他呢，就是欺负别人。那么高级这个为信以为欺慢之种，这个欺慢，这个单慢、过慢。慢过慢、增上慢、邪慢、我慢、憋慢，7个啦。慢呢，这个骄傲有7个那个名词，所以这边呢全部呢都把它呢这个写出来。那么一类既胜，就是不好的把它说非常好，为单慢。那么以胜既以过就胜过自己为过慢；以胜既以胜为慢过慢；未得还没有得到，所以已经得到为增上慢，增加向上的慢；自前无德，自己都没有得，为己有德为邪慢。家己无得讲有呢，迄叫做邪慢。那么对多胜者自甘劣少，不敬不求，为呢劣劣慢。所以我们了解这个7慢一时俱发，全部都具备，7慢全部有。那么此比前会这个会偏多狂更厉害彼位呢同佛而已，甲佛同款尔。那么此位呢超越之佛，已经超过佛啦，比佛更较高。心中呢上亲十方一切如来，他的心中亲视十方的一切如来。那么何况声闻缘觉，他给边讲。那么此即邪慢，不理佛事此名为见己灵尊胜，敢若看到家己的迄个灵性赢人，慢气所使，起之慢心且无智慧自救其病没有智慧来自己救自己的病，所以我们平常就是要培养这个智慧非常重要知道自己过错在哪里。然后能够改过。那么色漏能用智慧观照，观知法性相平等，所以我们了解那个知法呢，那个性相都是平等，尚不见有众生可慢，就是众生都是佛了，哪有众生？所以见众生就是见佛，这样就不会骄傲了，就没有慢。那么安感呢，慢十方之佛，
是否已经修正了，已经成就了，更呢不敢轻慢，那我们呢众生都不敢去轻视他了，何况呢是十方之佛。那么悟啊则无咎，领悟以后就没有过错，归为这个圣正，不是说已经正圣了。若终执迷做圣觉者，则有一分大我慢魔，乘空间而入其心腹，那么摄其神识改也神识拢改摄受，那么知其所为就变呢那个大我慢魔在咧做就你的身躯做伊的代志那不离大庙，不敬礼那个寺庙，摧毁呢经像，或跟呢信徒讲，佛像呢是金铜土木这个肉身为佛珍藏，经典呢是事业叠法，那么自说为相上的真宗，不自恭敬却从土木实为颠倒，大言呢不惭，贻误一切，其身性者从其尾碎埋其地中造无量的罪，魔教害人入无间地狱，施以正受，所以我们就是要佛教我们说呢，还是要正受，要了解到真理。那么右彼定中之善男子见色音消受音明白，于精明之中言悟经理得大呢随顺，那么其心忽生所以各位看到那个其心忽生就是已经起心动念这个一起心动念就不正确了啦，本来都很正确那个色音消受音明白，精明中言悟经理得大随顺，这个都正确。那么到呢其心忽生就已经呢落入不正确那么无量的亲安以己言成圣得大自在，所以这个就已经不正确了此名因会后知亲轻，悟得无咎归为这个圣正，所以那个得大随顺那个已经是非常殊胜的一个境界善境界那么讲说已经呢正圣就已经心不正了心思不正，所以若作圣洁只有一分的好亲轻魔入其心腹自未满足更不求尽。那么此等都做呢这个无闻比丘一悟呢众生斗呢阿比喻这个还蛮厉害阿比地狱施以正受，所以呢我们了解这个正受就非常重要。那么此第八呢慧安自主这个慧智慧让我们能够安定安心这个是不错的。可是假如说又生出别的念头那又不对了积修禅定之中呢色音已经消了，受音已经呈现，于精明之中精明呢就是我们自己的心因为呢受音已经消了，那精明我们自己的心就是产生非常精明视精眼明我们的视精还不是眼神那个还是我们凡尘用的那个视神。那么视精眼明之中呢，能够呢言悟视精之理那么这个就已经进入我们元神的佛心得呢大随顺。那么其心忽生呢回观色音呢即消，超然无劣色音消除了以后都没有那个挂碍，没有拖累离之粗重的染过痴重的染过都已经离了
那么呼声无量的清安，自己言呐，己言成圣，自心佛心呐，无二无别，在真理之中啊，确实啊，自心佛心呐，无二，就是一，无别，没有分别，确实是这样。可是你假如说还没有到达，就这样说的话，有一点轻狂。那么勿劳再修啊，各位天贤，我们还要不要再修啊？因为我们脾气毛病很多，对不对？习性都还没改，假如说我们脾气毛病没有了，习性也改过，全部都是佛性了，那我们自己的心跟佛心是一样的，没有分别，是已经到达了。那假如说还没有自己的脾气毛病还在，习性也都没有改过，那么说无劳再修啊，那就错了，得大自在解脱，有脾气毛病啊，能够得大自在解脱吗？不可能啦，一定会被我们的脾气毛病拉住的，我们的习性啊很强，当我们遇到事情的时候啊，天姐，当我们遇到事情啊，自在不自在？遇到事情能够自由自在，那个就已经有功夫了啦。就怕我们遇到事情愁眉苦脸，没办法去解决啊，所以啊，要得到呢大自在解脱啊，是要自己努力，此名呢因慧，最有智慧啦，为因以啊精明之中，言悟啊经理之慧，后之呢清安清净啊之境，那么此但一时的后悟，后然开悟，何自满哉？不可以自满，只是啊，安尼点一个，安尼尔都无去啊，受因呢尚未啊成破，没有破掉受因，还依呢本修，按照我们的那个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啊来修。事无过旧，才没有那个过错。那么若作圣洁呀，则有一分轻谋，轻谋，入其心腹啊，持其神识，变成我们自己的神识啊，不自己主宰啊，被魔主宰了。所以这边呢，佛都在告诉我们，一定我们要呢正受，一心正受。是啊，接受我们自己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不要呢被别人掌握了，因人例外，不管是是佛还是鬼还是人，我们的身体被人家用，这样好不好？就不好了，对不对？所以我们要了解，我们不能呢被人家侵入我们的这个身体。一侵入了以后啊，他的所作所为啊，各位要了解到，虽然说呢是魔在做，可是身体是我们的，对不对？做出来把人看到啊，相爱承担。你犯了这个法律啊，政府你爱关对不？伊敢咪讲抓无来关，不会会抓你的身躯去关对不对？所以身躯不来借人用，不可以借人用的。自谓功行已满，福慧已足，不求呢增进。那么此等众生呢，不肯精进善知识，请求开示，多做呢无想天中的无闻比丘了。那个呢未证还没有证呢，一说他说已经证了。那么一直到命中那个受生呢象现，毁谤呢佛法，或令人闻而生疑所以呢不能讲一讲让人听了以后产生怀疑，那么从谤呢生误，就产生呢那个误解，那么以谤呢华因断菩提种，不能呢毁谤呢
这个佛法，故呢堕无间地狱，是以正受。那么又比定中之善男子，见色音消受音明白，于明悟中得虚明性，其中忽然归向有昧，波无因果。这个波无因果是最严重的。我们凡尘因果是定理，你讲说没有因果了，那人都乱来了。做善也不想，反正都无因果我做善要创啥，对不对？所以这个不能讲，波无因果不能讲，你讲了就犯了很大的这个罪。那么一向呢入空，空心呢现前，乃至心生这个长断灭解，悟者呢无救归为这个圣正。若作圣解，则有空魔入其心腹，乃谤呢持戒，名为这个小圣。你持戒就是小圣。那菩萨悟空呢有何持犯？悟空以后没有持戒，也没有犯戒。那么其人常以虚心的谈悦，就是比较这个诚信的那一些信徒饮酒淡肉，广行隐晦，因魔力故摄其前人不生疑谤，鬼心酒入或食屎尿以酒肉等一种俱空。讲你吃酒吧甲吃屎尿拢同款，都是空了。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听话要有智慧，破佛的律语误人入罪，施以正受这个呢一定呢是人罪。那么这个第9个凿空毁戒所以宁可凿有如心一山不可凿空呢如芥子许芥子菜荠一点点不能凿空。那么又进修呢禅定之中，于明悟之中呢即十方洞开那个色音破就是已经十方洞开，拢无障碍。那么观受音息灭之性，于其心中呢忽然升起空净之念永成动念什么拢无拢空的啦遂是波无因果，就是讲没有因果因果拢假拢无因果。所以这个话呢千万都不能讲从此不假修为唔免个修上无佛道可成，下无众生可度，因为拢空的啦没有佛道可以成，也没有众生可以度，都是空的。着不着空？着得很厉害一向呢都入空着空的。那么断空之心现前，乃至呢心生长远断灭之解心里面这个产生永远都是空，永远都是断灭都没有了，即归向有灭所有一切都灭了。那么此名定心沉没他的定已经沉没了。那么施以照应就是没有办法回光返照来了解这个是什么现象，什么样的情形。那么定心成空自己就是已经全部都在空，什么都没有，然后如如不动那个寂。那么施以慧照观察没有智慧来观照，那么悟此断空归是，能够领悟这个断空不对我们要了解空中不空了我们这个看到的空它有佛性在，所以不空。那假如说全部都是空的话，错了了解吗？我们整个空或者就讲我们这个虚空它呢色空不二
这个空呢，它有色，因为所有风土啊，就在整个空间，所以跟色在一起。又呢，我们的活性本体呀，又跟整个虚空啊融成一体。所以我们是了解到，为什么能够透彻的知道所有的一切，就是因为我们佛性啊充塞整个虚空。那我们的佛性充塞整个虚空，虚空一切我们都知道，我们了解是空中有佛性在。以前呢会在讲说我们看到啊这个空间啊，它有水有风土，有没有？因为都比较抽象，那或许用现代科学来说，我们把这个水啊，用冷气机跟除湿机，可以把它集中，就可以看到水本体，对不对？是不是在这个空间里面？然后火啊，咱有感觉烧那个就是火了。纵然你在温度很低的底下，一样有火，因为你点你用打火机来点，火一样会燃，所以整个空间里面啊，它都有。那风呢更容易啊，你一手不动一手动，是不是有风？那土呢，就是我们从那个一条空隙啊，太阳光照进来，我们可以看到灰尘，我们这样看不到。要有那个灯那个太阳的光透过我们那个屋檐的空隙啊进来，只有一道光，我们才可以看到那个灰尘啊，它在飘浮，而且是很多，对不对？所以水有风土啊，就在整个空间。那个灰尘它集中呢，就叫土啦。然后土集中叫地。所以水有风土就在整个空间。所以水有风土就是色，对不对？空就是这个空间，色空不二，色空就是一啦。它是一样一体的。那我们一般的那个见解啊，形象是形象，空是空，把它分得很两边啦。那我们在研究呢，就是了解到色空啊不二，它是一。然后我们整个佛性啊，跟整个空间呢，又是融成一体，又是一。那我们一直修持啊，就是希望回到一，知得一啊，万事毕，对不对？所以要努力的追求。其实讲咱找无讲到倒。所以讲到呢这个持其神识啊，那个空魔，这个色受呢那一个已经着空的那个修行人啊，他的形式，然后就借他的身体来讲话，然后呢就讲说啊这个持戒就是小圣道。那么且以大圣菩萨呢自居啊，他自己就大圣菩萨，而菩萨呢但得悟空啊，何须持戒？领悟空就好了，不用持戒。那么虽饮酒食肉啊，无非解脱之场。这个饮酒食肉呢，就是解脱。那个躁味贪淫啊，总是菩萨之道。那么更有何此何患之可得？不用持戒也没有犯戒其人常以信心谈业之前，
就是那一些信徒的前面，饮酒吃肉，胃呢，酒肉呢穿肠过啊，火在心头咒，这个要害死人呐、忧妇呢广行呐，以会之事，胃呢饮怒吃啊，即戒定慧。人家在说饮怒吃即戒定慧是说其整个心呐、我们饮怒吃的心呐、跟戒定慧的心呐、它是一个。你起饮怒吃，跟呢你起戒定慧啊，是不是一个？有没有两个心？所以只要你认识了透彻的真理呀、你那个以前起的那个饮怒吃啊，你现在知道，你就可以戒定慧，是不是同一个心？所以我们要了解说，不是说这个饮怒吃就真的是戒定慧，那个用身体去做出来的，那个就不是了。那么因其魔附之力啊，魔附在他的身上，那么摄其现前之人，摄受啊，在他这个身体之前的人，为是逆行，不生呢一谤。那么鬼心久入，这个鬼心久都住在他的身上，魔鬼之心入之既久，心然已经很深，或时呢这个屎尿以酒肉等，这个屎尿刚没加，这个很奇怪一种呢这个净慧具空，不管呢净的慧的全部都空。破佛呢所制定的决力，这个威仪，又以误言，入人于罪，讲话呢，让人不知道真理是在哪里，就施以正受。那么又比定中呢，执善男子，见色音消，受明白，为其息明，深入心骨，其心忽有无限的爱生。爱其发狂，变为贪欲此名定境安胜入心，无慧自持，所以这个智慧很重要，悟入知欲，走入这个欲境，悟则无咎归为圣正，若作圣洁则有欲谋，入其心福，一向收欲为菩提道，化之白衣，白衣呢，就是我们这个众生那个知衣黑衣就是修道人所以这个白衣就是咱众生我们没有穿那个知衣，无穿乌衫咧修道啦。可是我们现在拢嘛穿白衫咧修道，对不对？真的，我们一看大家都穿白的我们都白衣那平等呢行欲其行淫者名词华子鬼神力故以末世中摄取寰宇其事呢自百，如是乃至100、200、500、600多满千万。魔心生厌离其身体，威德既无陷于亡难，就是被政府那个法律改良去关因为身躯是伊咧做虽然魔降伊的心，可是行出来都是伊做的对不对？是不是要抓他去关所以我们要了解到，不能被人家借用。我去用魔就用弄到害到咱家己呢，贻误众生呢，进入无间地狱，在凡尘被政府关，死掉以后还会进入那个无间地狱。这个第10个这个受因的最后一个这个早有知矣已经早有着在呢有
又彼进修禅定之中，见呢色音消，受因呈现，未取虚名，我们了解说这个虚名性体呀，就是我们那个色音没有了以后啊，就会这样虚名，我们整个虚名会呈现。那么生未着，就是足欢喜的爱安呢，不能呢放舍，所以这样呢进入于心福。那么忽有无限的爱心发生，爱极生任，情动发狂，欲境现前，不能自持，变成呢贪欲，不能自持，没有办法自己主宰。那么此名定境安顺，深入心骨无有慧力以致呢执持。所以这个时候一定要有慧力，说呢那一些都不正确的那个行为，绝对不可以去做，这样就慧力自持了。那没有的话呢就糟糕，自令呢爱己发狂，误入私欲，是走入那个欲望欲境的来对。若以会照观察，那么此事呢妙处受用。不生呢颠倒，就是我们呢就不去爱这一些景象，不爱这一些动作。那么一悟则无过咎，领悟就没有过错了。非为呢圣正，多做圣洁呢，就有一魔入其心福。那么此魔复知淫这个文皆易解，就是他写出来文章很容易了解。那么今呢当呢辨明受因所现的这个实景10个魔境以色因呢不同。那么色经色境这个色第一个那个色境从前向后，那么次第相生，透过一层又现了一层，竖直而发直直的啦，受因呢横向，怀个别现其见同，见异，见是一样，可是看不一样，随见起直就成魔，这个见出来一样，可是你看到你心生不一样，所以随见就起直，我们固执就成魔。那么10颗呢皆言施以正受，那么正受施以定，那么既施正受，必起邪受，那么施以魔业。所以我们了解说一定要正受，是我们佛性本体的所以佛性的定。那么以内意过分发无穷悲。第二呢，以感极太过生无限有。第三呢，以智力衰微而为呢诚意。第四呢，以慧强定弱，反成呢悲类。第五个力然二际前面后面，故生呢其忧，就是很忧愁。第六觉得清安，生无限喜。第七以见胜生道满。第八呢，以清清自生满足。第九呢，以着空因而不戒。第十以着有，着空后面一个着有，由是贪淫故皆不吃受因之中，苦乐忧喜舍这5项。所以这个受呢跟前面的那个色不太一样，所以佛就跟阿难讲说，如是10种禅那的现境就禅那显现的景象，皆是受因，全部呢都是受因，用心呢交互，这个用心跟那个受互相的交叉，故现实事，才会显现这一种事。那众生顽迷
就是众生顽固啊，迷昧，不自成量，无甲你小弟嘞，逢此因缘啊，迷不自是，遇到这个因缘，迷了，不自己认识啊，为引啊，登圣，大妄已成，堕无间狱。汝等亦当将如来语啊，以我灭后啊，传世末法。这个释迦牟尼佛跟阿难讲，所以你要呢，将这个如来语，如来所说的话，在如来灭后呢，传世啊末法，遍令众生呢开悟啊思义，能够领悟啊这里面的真理，无令呢天魔得其方便，保持复复啊成无上道，要阿难来这个保持那个保护这一些修道的都能够成道，所以阿难的责任也很大。那么如是10种禅那所现之见啊，皆是受因未破，用心未善，离跟欲交战，互为胜故。如得大光耀啊，乃自得虚名性，皆呢观得力道啊，胜过于妄想。如花呢无穷悲，乃至无限爱皆呢妄想啊胜过观力，那个妄想胜过我们观察的力道，故现呢时才显现啊这一种是众生迷惘迷不自是啊，不知何至而至，唔知是安那安呢？未言呢登圣，大妄已成，堕无间狱。那么汝等呢，须将如来之语啊，传世末法，遍令呢修定者啊，开悟思义，修定都能够领悟啊这一种道理，不为魔惑，不要被魔迷惑，被魔啊得其方便，使得保持末法，护啊，护的是个看的，护的是保护正修。以便呢渐次啊修正而成无上之佛道，所以这个佛呢，还是啊，非常的这个慈心。而那彼善男子修三摩地啊，受因尽者，那个10个魔已经过了，受因啊已经尽了，虽未呢漏尽啊，心离其显，虽然还没有到漏尽。这个漏尽就已经成佛了啦，漏尽通啊，我们6通里面的漏尽通啊是最难，那外道呢都有5通而已啦，最后的那个漏尽通都没有，那能够呢到漏尽通啊，就成就成道成佛了，那能够受因尽啊，我们心就可以离显。离开我们的身体呀，我们的心可以离开身体呀，奥不奥妙？我们现在心被身体局限，对不？去互伊束掉的，咱受因尽的时候心就可以离开呢，我们的这个身体，如鸟呢出笼，好像那个人对鸟甲放出去啦，已经出笼，已能成就这个从事凡身呢，上利菩萨60圣位得一生身，我们意念就是一个身体啦，像讲安尼想一下讲我今晚呢要去倒位只要你有这个意，马上那个意有一个身带你到，我要到台北，你只要这个意念，那个意就是一个身，就到台北了，你就可以看到台北的景象，所以那个意生身，随往呢无碍，你要到哪个地方都没有这个障碍。那么譬如有人熟昧欲也，这个佛做比喻的，这个熟昧就是
睡得很熟，那个一言睡得很熟以后伊咧讲话啦。各位有没有这个经验啊？睡得很熟以后会讲话，有没有？各位浅显，以后假如说你有跟这个旁人在睡觉，然后他在讲这个梦话，这个叫预言啦，预言就是梦话。你困到醒的当咧讲话啦，当咧讲话的时阵这个时候你的心手掌心就放在他的心上，然后就问他：无你那讲头地钱啊？无咧，我无去讲头地。他会讲实话，实际的话。所以若咧讲梦话你要要求讲伊有啥物无讲出来对无你甲快甲问，伊就拢讲，讲出来拢真实的啦。伊拄着的实在拢会讲出来。他醒过来以后，他都不知道，伊拢唔知影，那个叫做预言，所以我们有时候这个禁伫咱的心内唔敢讲的代志对无？暗时咧困会讲出来，爱讲出来，你若要爱得到答案你用这个方法，答案就有啊。你甲什么人咧乱来？无啊，那有。真的就会讲实话那么世人虽则无别所知迄个讲梦话的人对无？伊无法度知影讲伊咧讲啥，无别所知，唔知影其言已成呢，因运伦次不过伊讲做遐话内底拢有理这样了解意思吗？这个佛在应用说你的受因已经破了，你可以很自由自在，可是好像你都困到醒伫咧讲迄个梦话了，还能怎样虽然很理想，可是还差一点点要欠迄个熟悉度啦。那么令不寐者嫌其说，讲到无咧困的听迄个困的咧讲梦话拢有听到伊咧讲，拢领悟伊咧讲迄个内底话那么此则名为响音区域即马就讲迄个第三个响，色受想响音所以我们了解它有5个。那一个就有10个魔，那响音的一样有10个魔。那已经现在色音破了，受音破了，然后进入响音。那响音破了然后形跟识音全部破了，就跟佛一样的啦所以我们了解说现在要进入那个响音区域。那么若动念尽就是我们起心动念都没有，都不会了都不会起心动念的，叫做动念尽胡想消除。所以我们只要都不起心动念呢，我们所有的胡想呢全部都已经消除了不会有那个妄想杂念，那一些都没有了。那么以觉明心如气成垢，在我们的那个觉明心就是我们的那个佛性本体好像已经气掉成垢。那么一轮生死所谓圆照我们在凡尘的一轮生死头尾拢照出来给咱看，咱安那来安那转去安尼拢所谓圆照，名叫做响音尽。世人则能超越烦恼浊就是烦恼浊。我们第一个觉浊，第二个见浊，第三个烦恼浊。
第4个众生轴，第5个命轴，五轴24啊，它都是呢色受想行识那么观其所由，融通妄想以为其本。我们呢融通妄想，我们在凡尘啊，把我们的妄想啊都融通了。它的讲因啊，就是融通妄想，做我们的根本。那么想因的始终之境啊，经受因啊，不为呢这个守候。那么受因破了以后，来复呢精研修三摩地，就是努力来修正定。那么虽未落尽啊，心离其行，以真心呢本来周遍，不局于身。我们的真心啊，就是周遍整个虚空，不局限呢在我们的身体。由无始以来，迷昧呢跟固执，挥举而举啊，不局限在身体啊，可是已经被我们自己局限。纵然色因尽十方都洞开，见闻周遍亦无离身自在之用。虽然现在已经呢见闻周遍，可是还没有办法离身自在啦。那个离身自在之用呢，还没呈现。那么此皆被受因所护之故。那么今受因寂尽，受因已经没了，方得呢心离其形。我们的心可以离开我们的身体，这个形象。那么清辨离根之体就是离开我们的身根，看到我们佛性本体。可以看到。那么恐犹未明又加以如鸟出笼来比喻鸟喻离根之体，笼呢比喻守节之根，既得离根之体，是得漏尽圣用，故云已能成就，已经可以成就。那么从凡夫地上立呢滋味菩萨乃至妙觉60圣位，乃至呢严度罪力之根，非经生劣觉，就是不要一位一位一直修了，修那个很久，经生劣觉就是经过非常多的那个生。在凡尘生又死死又生，经过非常久的时间。那么这个一分呢，方到一位。那么60圣位从55位呢，加了3件次，及前位地后呢加妙觉，然后恰成了60。那么今通明圣者，以从凡入圣，因果呢理同。就是全部都是一样，以得言物得益生身，随往呢无碍，以离根之体即是呢第8本事，就是阿赖耶识一切之法皆依此事变现，所以阿赖耶识变成阿摩罗识就是成佛了。可是我们都把那个阿赖耶识变成第7的末那识，然后给前面眼耳鼻舌身意用。所以我们假如说出生的时候把阿赖耶识变成阿摩罗识，安尼就免受苦了。不过无一个样拢一定变做第7末那识，然后又变成第7变成给前面6个用。眼耳鼻舌身意6个用，所以都是变现。那么既得此事即能解了一切之法，自性如幻，以我是变现得此身矣。我们这个身就是阿赖耶识来的，不为能现且能普利之上，能够现也可以进入所有的佛世界，故随往无碍，你要到哪里都没有障碍。
熟寐啊就是深睡，意言呢是自言自语啦，梦中的梦话，非同醒人之言。已有响音啊守护，是深睡人啊昏昏不觉，而以所说之事啊，虽则呢无别所知，但其意言已成呢音韵可听，伦列字细啊可别，令呢不昧之人啊嫌恶其语，所以讲出来的话会听的啦，真实的，迄拢为伊的迄形象讲出来，嘿。所以你若要爱知会记你手心去放在心中，甲问，出来伊会起来，起囡仔快就好。是响音未破之人得一生生，上立呢60圣位啊，随往无碍，而以呢上合下同。上合十方之佛，下同呢六道众生，虽未呢亲证啊，而所现啊不误，已经呢不会错误了。那么知佛菩萨呢，悉知此人所现之身形可见，为次啊不因不问，如二见中啊得其言其得通由界啊诸佛文华。能够看到佛，听到这个佛所说法，那么亲奉呢圣旨啊，那么此则名为响音未破之区域。若动念尽啊，起心动念没有了，动念则即此第八世呢所含的6世的种子，已有微细的动向，故以动念呢来称之。那么动呢，必有响，动呢就有响，即是呢根本的响音。那么6世啊，胡响，皆依呢此响集，所以我们6世啊，都是从那个第8的那个种子，6世种子起来。那么此响既尽啊，6世中的知末胡响啊，无所从及。所以我们念头那么多啊，就是知末胡想，都是胡不实在的啦，胡起来的假的，故以呢胡想消除，觉明心呐，即第8本事，也是我们的那个佛性本体，所以啊，我们那个第8的阿赖耶识啊，可以修复呢到我们的佛性本体。可是啊，它有带妄，因为啊，第8阿赖耶识啊是累世之中的含藏，那含藏累世啊，我们都有很多的业，那么这些业啊都含藏在第8了，所以我们一定呢要把第8的阿赖耶识所有的业，都能够清楚，了解，然后呢，修正的，让呢第8阿赖耶识啊，回到阿摩罗斯。不言妙觉明心呢，动念寂静啊，胡想不生，故因啊，如去呢尘垢，凡尘的污垢已经去掉。那么性事觉明啊，如镜，6尘胡想呢，如尘，微细动向啊，如垢。就是尘垢，一轮生死啊，首为引导，为3界啊，12列的众生，一列一列所有的生死啊，所从卵生，为至呢，非无想生，皆能呢言明照察，生从何来，然后死向何去，以尘垢呢寂静，决心光明寂显。生灭根源啊，从此披露，冥想因尽。那么此当呢圆通，觉呢所觉空，前于闻所闻尽的时候啊，宛然有个呢能解之心，即是呢第8世中呢6世的种子。我们6世眼耳鼻舌身意啊，6世的种子。微细的动向，那么今响音已经尽，微细动向啊已经没有了，
故能觉以所觉呀，即空。能所啊，全部空了。世人则能飞越烦恼轴。回观响应之所由身。言从笼通妄想。交织妄尘。以其响应能笼通慈爱。如想心想触眉口中出水。咱的心伫咧想讲触梅嘴就走出来。还想还蛮厉害。那么接着呢，就开始这个响应的慈母。而那彼善男子受晕虚妙，不招学历。原定花明，三摩地中心爱严明，锐其经师贪求善巧。尔时呢，天魔获得其变。归经妇人，口说精华，其人不觉。是其魔着，已经着魔。自言未得已经得到无上的涅盘。来彼求巧。善男子处呼作说华。那么其行虚或作比丘，令彼人见或为帝释，或为妇女，或比丘尼，或请暗室身有光明。在暗室里面身都有光明。世人以米后为不萨，讲菩萨来信其教化。摇荡其心，破佛律语，前行贪欲口中好言，斋详辩义都很喜欢讲一些还没到的事。后言如来某处出世，后言结佛，或收刀兵，恐怖于人，令其加之无故好善。此名外鬼年老之魔，扰乱世人。厌足心生弃彼人体。他厌足那个怪鬼成魔了以后扰乱这个修道人。他讨厌了以后他就离开了。就弃彼人体那么弟子遗失具现亡难。就被这个政府抓去关了。汝当先觉不入轮回，迷惑这个不知无间狱。所以这个佛就先这个讲这个响应十魔。那么此第一个就贪求善巧，受晕虚妙。这个虚位见闻遍周。就是看拢无去有些色障碍，已经都普遍能够看到。妙的位离身作用，可以离开这个身体它有作用。如鸟出笼，得意生生，随往无碍。不招这个学历，为不招欲受因的学须守候。不会被他迷惑。言定花明，即言通妙定得以花明。是受因已尽的那个境界。那三摩地中心爱严明，以此禅定的心中忽起一念所以都不能起念一起念又糟糕了。所以只要看到一起念要着魔了。爱着圆明，为爱着圆满，发明一切妙用。勇锐这个其志精进思维，贪求变化，更进善巧，将以触动人心以行教化，广做佛事。那么当尔之时这个天魔及六天魔王获得其变，
这个六天魔王，就是波许，获得其变，有序可乘，就是啊，趁他呢起心的时候啊，即啊，挥拳精媚，以赴啊他人之身，是受呢这个胁迫者啊，挥金，如呢这个军门呢挥角、官服啊之类，收呢相似的经法，由谋父之力啊，知其协会，以令呢听受，慧真呢能说佛法，若真能说佛法，即非魔矣。真能说啊，就不是魔，魔呢他不会说。受因尽者啊，魔不得入其心腹，故啊假旁人啊后之。所以这个受因呢，他不接受了，说魔没有办法呢，进入啊那个已经受因尽的人的身，是嘛呢就把人，假旁人啊来迷惑他，转令啊，自乱了，所以呢家己乱伊家己的心。那么其人不解，他呢自己呀不知不觉，即守护之人，不觉者，虽为魔爪，不自觉之啊，着魔的人唔知影讲是着魔，不自觉之。那么自言未得无上涅槃，自己就讲说已经得到了最高佛的果位，来彼求巧。善男子次啊，呼作说法，那么亦设计诱惑呢这个所有这一些在场的人，说善巧方便示现神通之法，那么形貌于西与少顷之间，就是很短的时间以内，或现作比丘身。令彼生信，或现作那个地势，就是四体梵音33天的那个天主地势，或现呢妇女身，及比丘尼，座中呢或现端正的男女等相，那么此乃某妇人转现，就是负责那个受因已经尽的人的旁边的人来转现，须臾变化，就是很快的时间都能够变化。如非有生定的妙慧先有不被其惑者，假如说呢有那个生定妙慧就会知道说这个不真是假的。那无生定妙慧呢，已经被这一种相呢迷惑，它呢呈现的就是要迷惑人。或呢这个情暗示之中，身有种种光明，伫迄暗色内底身躯会发光，或时呢说法，或时现行，说法现行放光，都广作呢这个善巧，那鼓动其心，令其自乱。那个受因已经尽的人他自己自乱自己。世人愚而无智没有智慧，迷自觉，后为菩萨，供菩萨呢来现身给他看，那三轮应机，这个三轮这个布施、受施以及布施之物，三轮应机。身轮现通，口轮说法，意轮必定见机，自是呢清心，信其教化，将手习定那个心咸被呢摇荡，手学习的定心被那个魔摇荡，那么手柄的觉力咸被呢这个破坏，那么潜行这个贪欲，就是男女之间呢做爱。是魔惑乱行人彻底的旨意，这个呢，就是呢破坏我们整个
那个修持的那一种觉力。那么凡修行人着魔欲心呢变起修行人一着魔了以后啊，那个欲望的心呐，男女做爱的心呐就起来了。那么以魔多呢贪欲啊前行毁戒啊而不解脱者此也，都会这个样。所以修行人就着重一定要努力的在定力方面加强，不要呢被呢这个迷惑。然境行深智慧强任其善巧莫测但察诱引毁戒便知是魔所以净行就是你修那个清净的那个行为已经很深，那智慧呢很强那任它呢善巧莫测一直变化给你看。但呢察诱引毁戒看他的行为便知是魔，就知道这个就是魔不正确的即非呢佛诲，不是佛来教诲。我在看怎么整个人的头都转那边去，蛮厉害我们这个心那边有声别转有个大家头转挖过，我想讲我是咧讲啥来，大家头拢挖下去。所以只要呢，我们细心的去观察，那么他所讲的是不正确的话呢，我们一定会发觉那个善知识以及是佛示现来教导的话，讲的一定呢都是真理不会说讲的是一种，做的又是一种绝对不会这样所以呢不会迷惑。那么口中呢好言灾祥变异所以我们就尽量呢有一些预言说什么时候世界末日，什么时候大地震我们最好都不要去说了，因为真正的应验了你唔拢听后要看人受灾难若不应验了你拢学白讲。所以不管应验不应验，我们都得不到好处的所以都不要去讲，纵然你知道你也不要讲不要去讲出来那个灾祥变异灾呢是救真结合刀兵，祥呢是修真，如来某处出生变异呢即怪难反常之源。那么令其家私拢互伊钱拢摕出来一寡甲散无故的好散。那么此名怪鬼年老成魔怪鬼呢即异物成形，拄到物件爱就有形造出来年老成魔，为鬼呢祭酒这鬼做了伤久那魔王就收入为意识做伊的下骹手部下得成呢魔王的伴侣，扰乱修定之人。那定力既然被他破了厌足心生那个年老那个鬼已经硬了讨厌了弃彼守护的人体。那魔既不护即无威德。那么弟子遗失弟子即贪求善巧之人，师即魔护后人者，既陷亡难，就是被国家的法律制裁官兵呢以妖言惑众败坏风俗来治罪。那么此事呢这个quả报那果报当在地狱
所以被抓去关呢，那个是花报，果报呢在地狱。那么汝当察缘察理，意先呢觉知是谋，不为守候而超出生死，不入轮回。上若呢迷惑不知啊，受其扰乱啊，必堕呢无间地狱啊，可不胜哉。所以这个是第一个贪求呢善巧。而那又善男子啊，受因虚妙不招学历原定啊花明，三摩地中啊心爱游荡挥其经师啊，贪求经历而失天魔呢所以到后来这边呢都是天魔了。这个不是自心之魔，是属于天魔等候啊，他有这个空间可以进入了所以他都会等候，看看我们这个已经呢受因已经破的人啊，他的心啊正不正？那么挥经复轮，口说精华，那么其人亦不觉不觉知啊，着魔，一言自得无上涅盘，来彼呢求有善男子次啊，呼咒呢说法自行啊无变啊其听法者啊，忽见呢忽自见真啊，做宝莲华即摆咧讲的人拢无变啊，咧听的人讲我即摆拢坐伫咧莲花顶头前提化成呢紫金光际啊规身躯拢变做迄佛的咧紫金光那么一众啊听人啊个个如是，所有咧听的人拢安尼得未曾有，世人以名后为菩萨拢唔知影讲迄是魔，就是讲菩萨的。那么隐逸啊其心所以啊我们了解身体会有隐逸啊，都从心开始所以心里一有隐逸的时候啊我们就了解大概破了我们就会从行为去实行。那么破佛的律仪减寻贪欲就是呢会有那个男女之间做爱的事发生。那么口中好言知佛应是某次某人当是某佛化身来此，某人即是某菩萨等来化人间。那么其人见故心生可养邪见密心，所见所有的见解都不正确，叫邪见。密心呢就是一直秘密的兴起很多。那么种子消灭我们呢了解到那个种子就是我们本来佛性本体所有的般若妙智慧种子消灭。那么此名呢阿鬼，年老成魔，扰乱世人厌足心生弃彼人体，然后弟子遗失具现亡难汝当呢先学，不入轮回迷惑不知堕无间狱。那么此第二个贪求经历透过呢受因的这个实践，那么虚则见闻遍周，妙则呢离心作用如鸟出笼，得意生生。那么水往无碍，不遭受呢这个因邪力守候。那么圆通妙定得以发明。那么此间呢色受已尽这个色因受因已尽的境界，不为呢这个行止守机，于三摩禅定之中呢忽起一念爱着所以毛病就在这里这个禅定就禅定为什么要起一念呢所以一念起这个就已经着魔游荡者呢为游戏神通，放大自在遍周尘洒就是各个佛世界他都去。
哦，挥其心思，贪求啊经历，哦，我要来多一个佛世界，哦，所以贪求那个经历，哦，非呢是奋起，哦，那非分呢其精神思力呀，哦，朝夕研究，贪求呢，哦，经历萨土，各呢佛世界啊，就是萨土，大做佛事啊，哦，即此为呢，哦，自谋之端，会着魔就是这样。哦，是贪求经历之人，愚迷啊，无智，哦，没有智慧，后为菩萨，哦，命哦为皈依，哦，知淫啊，哦，纵欲其心，所以哦，这个魔大概都是这样，哦，很喜欢呢这个做爱，那么游戏放荡啊，哦，无所忌惮，将自修严定之心啊，破佛所制的哦律语。暗中呢潜行啊，哦，贪欲之事。那么口中好言，哦，就是啊，弄金高恭维，某口所说呢，皆以眼前啊为佛果，哦，因彼行人，哦，修行之人，哦，意在呀，哦，不离当处，哦，遍游啊真上，故咒呢，哦，世说。那么其人及贪求经历者，见模糊之人呢，哦，心生和养，哦，日清啊日进，时新时懒，故呢是啊邪见呐，哦密心，哦一直啊都是啊邪见兴起来呢，哦起心动念都是邪见。那么正见呐入毁，哦那个佛之佛见呐，一天一天晦暗，哦总是啊消灭。慧命呢断绝，哦，这个拔鬼就是拔汉，哦，那个啊，哦，旱灾的那个鬼，哦，拔汉之鬼，那易风呢就成形。还剩下5分钟了哦，给各位提问，各位有问题吗？分钟我把握。因为我们说到无问自收了，就是蛮高的一个程度，楞严法会的会场啊，都没有那个智慧啊，去发问。那佛呢，怕我们这个修道呢快成就时候，被这一些天魔啊，自心的魔啊，然后扰乱，他不知道，所以佛发慈悲心啊，无问，没有人问，就把这个整个内容啊都说出来，大概也就只有楞严经有了，别的呢也就没有说这么详细呀，那我们呢，在修持的过程啊，只要啊，我们都秉持着自己的信心，放下一念不生，久了自然而然你就会达到，不是很困难，很容易的。没有要问的吗？过2分了呢。这个楞严已经快要讲完了，那我们呢这个讲完之后啊，就讲那个易经啊，那个孔子十义，那后续发现那个第3的孔子十义解说啊，我们呢很适合大家看，然后啊一起研究。那后学就直接啊讲本文，老子说的本文，然后各位就可以带第3那一本就看后学讲的跟手写的有什么不一样，因为后学又从不同的角度来讲，写下来的角度啊跟后学讲的不一样，在北部已经讲3、4次了，他发现效果很好，那我们就按照呢
那个北部讲的，这个样子的来说，对我们的帮助啊也很大。像我们说气数啊，天地间运转它一定。那假如说我们按照气数的运转，1、2、4、8、7、5，那一定是6道轮回。那我们选择啊3、6，抽感田离啊，那就脱离6道轮回，可是还在阴阳之中。那假如说我们努力的一直做3、6成熟，就变9，9就不上。然后已经要圆满了，就10，隐相不现，就隐藏了，就已经成就，所以那个对我们来讲是一个纲要，所以我们抓的是那个纲要，然后再来研究里面的微细的如何做，什么样的真理。下课。各位讲师、各位坛子、各位浅显，大家好。不学专道天师德，老天天大德，以及感谢各位浅显给获学机会去讲。我们的这个楞严经呢，大概再讲个3次。那在我们这个讲完的时候啊，我们会回顾这个。前面这个比较好的我们会再复习一次，这样呢才不会说我们已经研究了太久，前面都忘了，所以会在呢这个回顾比较好的再重讲，把那个应该呢要注重注意实践的呢我们再说一次。那我们呢就讲到我们讲到第几页？26。26后面吗？对这个善男子受因虚妙不遭学力。这个受因它很这个虚妙不会遭受这个学力。那缘定花明，我们这整个等于是佛性本体的缘定花明。那三摩地中就是正定，三摩地正定，实践的正定心爱免粉，这个我们一看到有这个心爱免粉就已经不正确了，就已经这个落入那个已经偏了。所以虽然佛都是在讲这个魔会来扰乱，可是呢我们把它呢努力的看佛都在讲我们的佛性所以只要我们那个前面那个正的方面都努力的这个加以思守的话，它整个意识都会呈现。那等到我们一起心动念有心爱免粉承起精思贪求去合已经有贪求又有心爱这个已经都不正确了。所以在我们呢不生不灭的佛性当中已经呢跟整个宇宙虚空都互合吻合，都已经合了。然后我们还要有那个贪求，还要有心爱那表示呢我们的私心我们的修持还没有到达究竟，所以这个蛮重要的。所以贪求契合了以后那个耳识的天魔就已经呢等候我们已经不正确的时候他就要来扰乱了灰经护轮因为我们已经这个前面都已经尽了以后可以说这个已经呢蛮理想的。可是在我们周遭
周遭的这一些人呢，那个魔来利用，所以就非经妇人。那么口说呢，经法，那个魔啊，他不会说我是魔，他来的时候啊，不会这样说，一定呢是变佛的形象，让你看了都出来啊，佛来了，然后听又是讲经说法，就是很殊胜，他以为呢，就是真正的遭遇到，不知道心念一动啊，那个已经着魔了。那么其人实不觉知魔着，这个人他不知道已经着魔。那么一言自得无衰盘，这个讲得到已经最上的那个涅盘不生不灭。那么来比求和，就是来跟他呢，因为贪求契合他就来求和。那么善人之处夫作说法。那么其行即彼听法之人外无千变，都是外面的形象都没有千变。那么令其听者未闻法前还没有听法之前心自开悟，真好啦！还没听法心就开悟然后念语就是一个念接一个念就一直呈现。都是呢开悟的那一种这个现象。那么后呢得到这个四命后呢有他心，这个就是六通了四命通，然后他心通，就是能够知道呢别人的心在想什么或进呢地狱或知人间好恶的知识也看到地狱。也看到凡尘的好坏，或口说呢偈，那个偈语或字呢诵经，那个个欢愉得未曾有，都很高兴以往都没有这样。世人愚迷就是这个不知道呢正确的那个事实。那么后迷惑呢为菩萨。那个魔看成是菩萨，那绵爱其心，破佛呢虑于犬行贪欲，所以各位可以知道那个魔呢，他很喜欢欲，就是男女之间的情爱那个魔很喜欢，所以只要一摄入有男女之间的那个贪欲那个就已经不正确了那个道就不正了。那么口中呢好远就是这个魔呢借着菩萨的形象来讲，说佛呢有大小某佛先佛某佛后佛，佛呢有大小，佛有先后。各位学姐，佛有没有大小？还有没有先后？我们在相形象来说有大有小在形象来说有前有后。可是我们要知道真正的佛它是一体没有大小，没有前后，都是一样的所以这个呢我们要懂。相有分别性是没有先了解吗？形象有分别了我们的性佛性都是一体没有。那其中呢亦有真佛假佛这个其中有真的有假的。各位先生，有真的有假的吗？所以露入这个形象真假两边露入形象。那我们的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它没有两边，它没有对待没有真假，这样了解吗？我们好像对自己的信心都不够
要相信自己啊，我们就是不生不灭的，那个已经跟天都合在一起。那么男佛女佛有男佛女佛吗？那这样的话呢，就已经太低了啦所以要了解到是一个绝对体，没有两边没有男女。那么菩萨亦然菩萨也是这样其人见故啊，洗涤本心，然后易入邪物。本来是对的把它呢对的都洗掉，然后呢走路啊变化走路啊那个魔收的那个戒。那么此名魅鬼，就是魑魅的魅魑魅魍魉魅鬼。年老呢成魔，扰乱呢世人这个扰乱这个修道人。那一段时间以后这个魔厌足心生，就是久了他也讨厌了，就弃彼人体，离开呢那个戒的身体他已经离开了那所有的这个弟子与师就是在会场的这一些呢，既现黄难，就是犯了完成的法律那个亡难就是完成的法律都是要抓去关的像我们现在这整个社会你只要是落入那个性侵害，要不要关？要不要判罪？就是这样他已经就是潜行贪欲一定呢被人启发所以就陷了亡难，就被政府这个抓去关。那么汝当先觉不入轮回这个佛呢跟阿难讲说，你要呢先能够觉悟不进入轮回迷惑不知不要说呢遇到魔还不知道不知道的话就会堕入无间地狱。那么这一个呢就是第三呢贪求契合。那么心爱呢绵闻正养不遭呢不遭受那个受因的学历。那么自己觉得说定心绵密已经够了，自己的定心已经够了。那么圆通妙定得以发明自觉呢妙用吻合，得到呢意生生就意有一个生就呢到次这个行持都无碍，没有障碍。那么上利菩萨60圣位，他们由是以禅定这个心中呼起呢爱慕必至沉寂其精神竭尽其思虑，贪求呢去合密契真理。那么吻合妙用后然呢开悟。那么即此贪求契合的一念变为自魔之有所以起那个贪魔就来了。那么魔现这个其密契之事都是他心中想的魔都知道就显现他心中想的事。那么各个欢愉得未曾有绵爱缠绵的亲爱有这个有欲秘诀其心，信其教化破佛的律那个佛的这个戒律都把它打破。那么与其同事全行贪欲。那么佛道同，古今一致。那么其有先佛这个佛都一样的，没有先佛后佛，没有大佛小佛，没有真佛假佛，没有男佛女佛，没有那样妄求真极超乎这个相对，乃名为佛就是妄已经都全部没有了真就呈现
那么已经超乎那个相对的，相对就是两边啦，两边都已经超越了，这样才叫做佛。那菩萨也是一样，也都超越两边，还望都尽了，也叫做菩萨。那么模糊之人盛行贪欲，就是男女之间的那个做爱。那么又以变化男女，孝行欲事。那么其人见故见模糊之人，能令开悟，逆去之事，并信其所说，深认这个学为正，将妄作真，妄呢把它当成真的。那么洗涤本所修心本来是对的了，把它洗掉，就呢进入邪物，魅鬼就是遇到这个畜生就成邪魅鬼。这个是第三个。那么接着呢这个第四个，又善男子受因呢虚妙不招学历，言定花明，这个呢都是一样，三摩地中心爱呢根本，所以各位都要了解说这个又产生起心动念，心爱根本，贪求呢变息有那个心爱有贪求。那么穷览就是一直观看，就是游览所有的物化，以及性的终始。各位浅显，性有没有终始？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有没有终始？没有。我们的身体有了有生有死，我们的佛性没有，所以性没有。那么精爽其心贪求变息，有所贪求就已经不对了。那么耳识天魔活得其变，都是这样。所以告诉我们我们在修三摩地的时候就是这个一念不生，万念都放下，那个才是正确。那么非经故人口说轻话，其人呢谢不解之魔者，一言自得无上涅槃，来比求远，那个远就是我们的那个根本，就是本来。那么善男子次不作说法，那么身呢有威神，摧伏求者，魔当然他有他的魔威那么令其坐下呢虽未稳华，自然呢心服，还没有稳华呢心就降服了。那么是知人等将佛涅槃菩提法身呢即是现前。哇，大家讲对不对这个成就那么我肉身上户户子子地带相生，即是法身各位浅显，我们法身以法为身，那个这个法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就叫法。所以这个法的身抽在整个宇宙虚空，就叫法身。这样知道吗？我们这个有形有相叫什么身？就叫肉身法身是没有形象所以我们不要被人骗的说你的法身这个很庄严。各位浅显，法身能够看得见吗？可不可以？所以或许又把它拉到之前讲的肉无所见，即是真实的见你如来；肉有所见即是邪见。还记得吗？没有能见，没有所见，是不是没有能所已经都一体了？所以一体的
哦，我们跟天地一体融合了，这个就叫如来啦。安尼知无？哦，没有形象啦，有形象就会变化，有形象就有生命。那我们无所见，没有能见，没有所见啊，已经都没有，全部没有，是不是真的见到如来？如来就是这样啦，安尼捌无？奥不奥妙？若有所见啊，你有能见有所见，即是邪见，就是邪就是不正啦，你的见已经不正了，这样了解吗？你看我们讲都是连贯，之前这样讲，现在也这样讲，往后也这样讲，都是这样一样所以我们要了解我们的法身啊，充塞整个宇宙虚空。那我们这个肉身啊，不久就要还给天地呀，700年呀，咱什么人也不在家，100年后啊，我们谁还在这里呀？都不在了，对不对？可是100年后啊，我们活性还在不在？都还在所以我们了解到活性很亲切啦。你看咱今嘛手要叮当，嘴要讲话，什么人在主宰？是不是拢活性？所以我们整个在凡尘的所有业啊，主宰都是佛性啦。咱家己唔知影迷糊起后才造业啦，造了业就要受苦，自作自受。那我们了解原来本来就是就是佛，我们本来就是佛，所以啊，我们的思想一改变啊，想说自己就是佛，你敢做坏事吗？敢不敢？就不敢了。所以啊，自我取喜，它本来就是啊，就是这个灵敏的知觉，就是佛，就是这个在成佛。然后我们都把它这个启发培养让它真的能够主宰我们的视听言动啊，都是佛性在主宰，不要让我们的六根啊来主宰，让六根主宰我们六道轮回啦，让佛性主宰我们回归本位啦，你知影无？所以啊，不会很深，对不对？深不深？我们生活之中啊，会想一想看，谁在主宰啊？是不是都六根在主宰？眼睛啊、耳朵啊、鼻子、嘴巴、身体、意念，真强啊！强不强？要不要降服它？所以努力啊，我们修道努力的方向，就是降服我们的妄心不管眼睛看的、耳朵听的、鼻子闻的、嘴巴吃的、身体摸的、意念想的，我们都要降服它不要让它做主了，让它做主就是造了业就要受苦那我们都活性来启发出来指挥视听言动听佛性的话这样啊会造业吗？不会了，是不是解脱了？就一定解脱了所以我们要知道解脱是我们自己啊，不是说来跪着求仙佛，哎呦我足艰苦呢，你会当给我解脱不？有没有这样啊？我们有没有这样？老实讲所以要知道都是我们自己主宰我们呢在凡尘一定呢要分辨的很详细六根啊虽然都是很现实的在生活里面呈现，可是啊它是卑女跟奴才，不要让它当主人我们让它当主人久了，它就变成占着位置啊都不走了前边都不放了
那佛性哦，因为我们佛性的修养啊，哦，真的好，哦，你六根跟佛性争哦，哦，一定都六根胜利呀、那佛性它都退位，哦，它都隐藏了，哦，拢无快啊，哦啊，咱的六根吼足要拜，有要拜无？所以哦，我们就是哦，降服我们的妄心，哦，六根产生的啊，都是妄，不能，要降服。一降服了以后啊，妄啊尽了，真啊就显，哦，佛性就出来，哦啊，佛性一当家了，不造业，哦，不受苦了，哦，所以我们了解哦，这个。父父子子啊，地代相生哦，即是法身啊，是不是乱讲？我们以后看到黑黑白讲，会不会？那也拢无反应啦。是也在想，讲黑哦是哦，那个白仔囝哦，一代一代啊，哦，黑拢化身，拢直直延续落来，哦，不是哦。哦，一代一代形象啊，我们要了解都是假的。哦，天地的物质啊，水有风土啊，都是假的。常住啊，觉那个常住啊，是我们的佛性，哦，我们的知觉性啊，我们的知觉性啊，才能够常住，哦，才能够不觉。那么多指啊，现在哦，那个魔呢，龙吼，说呢是现在，哦，那么即为啊佛果，哦，现在就是佛果，哦，北无啊净居啊，哦，即啊金色相，哦，金色相啊，就是啊成佛了以后啊，那个身体的形象。那么其人哦信受，就是没有智慧啊，哦才会信受。哦，王师啊，先心，哦，那个之前哦所修的心啊，已经都失掉了。那么生命呢，哦归哦，这个就归到魔去了。德啊未曾有，哦自己都还很骄傲。那么世等啊愚，就是愚痴啊迷昧，后为啊菩萨，哦迷惑呢那个魔啊就是菩萨。那么推究其心啊，哦，破佛律，潜行贪欲啊，哦，口中好言，眼耳鼻舌啊，皆为净土，哦，男女二根呢，即是菩提，哦，涅槃呢，哦，真处，哦，我们要了解到哦，菩提涅槃啊，哦，这个觉啊，哦，跟呢不生不灭啊，都没有形象。那我们那个根有没有形象？有，那有形象哦，它会不会变化？它是不真啊，哦，所以我们一定要培养哦我们的智慧，哦，彼无知者，哦，信是慧也，哦，无知呢就相信了，哦，那个误会的言语，那么此名啊，哦，蛊毒，这个蛊毒我们就是了解到，哦，以往好像在新疆地区啊，就有养那个蛊啊，放在人这个身内，受它控制啊，蛊毒，这个厌胜啊恶鬼，年老呢成魔，这个久了就成魔，扰乱呢，我们修行人，那么业子啊心生一样，那个魔它都没有。那个恒心毅力啊，他一断呢，他就厌了，讨厌了，所以呢，他过得如他的意啊，他也不满足，他就呢离开了那个戒的人的身体，然后弟子与师呢，一样呢既现亡难，被政府抓去呀，关在了监牢狱。那么汝当先觉不入轮回，这个都佛都讲一样，迷惑不知的话呢，就会堕入无间地狱，这个是第四呢贪求啊
辨析。这个我们在讲本文的时候啊，里面的这一些解说呢，都已经讲了，有没有？要不要再讲一次啊？可以不用了哈。所以或许才写那一本新的有没有？就是没有写出一些解说了啊。这样的话我们容易心集中容易了解问题修就好修，不会复杂。可是呢，既然大家要求呢讲这个解说本那或许就顺着各位的意思就解说。可是或许在家里有先看，因为复习前面前面有好的我们要复习。那一看了以后，都头前跟后边讲拢同款他的原文跟解说讲的都一样，所以我们就翻过来248。又呢，善男子，受因虚妙，不招学历，原定的发明，三摩地中心爱玄应，周流精研贪求敏感，所以一样，这个呢发生的情形都是一样，都有心爱都有贪求，所以呢魔就来了，耳识天魔，获得其变。所以各位同学，我们前面所讲的那个55位就是依事来修正。魔不扰事然后后面的这个无问自收是依性来修，那佛会扰乱，因为我们依性来修的话，就直接回归本位了。那你依事来修那个一阶一阶非常的久，那个时间过得非常的慢，所以都不容易。而且我们又有那个所得心，只要你修到一个阶段你那个所得心就去不掉，去不掉再进就困难，所以我们要把那个所得心去掉，才能够前进所以我们一直修到已经成就了，然后无所得究竟圆满菩提了。无所得，是不是已经全部都去掉？所以我们在生活之中呢，那个所得心就是要学着把它去掉。我们有所得心就很难进步。那有所得心就是住相，住在形象会唔甘不肯舍那不肯舍我们范围我们心所居住的范围就窄了，不宽。那心我们窄了以后，我们想说法身是以天地虚空融为一体，然后我们现在的心都是一个小角落，这样符合吗？不符合了，所以不能有那个所得心放在心内，一定要去掉。那个所得我们要想一口气不来我们那个所得要交给谁我们所得要交给谁？一定没办法了，对不对？让它多一点又带不走我们那个所得一定都是要交给别人，所以我们就早一点交。早一点都把它交出去拢无所得，拢无所得就是全部都得了啦。你整个心很宽广，得不得？就已经得了，很宽广的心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都是自己把自己形成很多道理就讲，哎呦鸡等交多，讲哪谁？那个鸡的那个肠鸟的肚大不大？很小我讲你哪会晓想呢？伊讲咱人都安尼，
高呀，有的很宽广呢可是真的有的蛮窄啊，一点点都跟人家计较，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自己选择要怎么样的生活，是很宽广的生活呢，还是很狭隘，很狭窄的生活，都我们自己可以决定，所以这边呢，这个要贪求啊，那个敏感，就是明中明就是黑暗啊，暗中。暗中我拢会知影，各位想不想啊？敏感，想不想？歹势讲啦想，我想，敏感，这个什么事都还没到，我都知道，敏感。那么耳识的天魔啊，获得其变，然后挥金护人，他呢？又来进入人的身体，口说精华，那么其人呢，言不及时魔着，就是不知道已经着魔了。那么一言自得无上涅槃，已经呢得到最上的成就，来比求应，就是来跟呢，这个贪求敏感的相应。那么善男子处呼作说法，能令这个听众这个占尽其身如百千岁啦，看他的身躯700岁1岁，那心生爱染。各位讲讲，假如说我们看到自己的身体呀，好像100岁1000岁啊，他怎么样？拖老命，所以有形有相的你要很如意那个都没办法啦。咱大家拢要爱讲长寿寿，咱即马看啦，年纪大的人逐项拢无方便，要行要吃，要出去佚佗，要做工课，怎么样？真的唔免啦唔免不用，活跳跳然后得命无要紧。不过我现在想，活了70来。我们人呢都有这个心希望呢活得很长寿，所以百千岁，心生的爱染，不能舍离。那么身呢为奴仆，事事供养，就是用这个一般在供养那个修道人的方式，那么不觉疲劳。那么各个令其奏下的人心知是先师本善之事连魔拢要点真熬。那么别生呢华爱年如娇妻迄敢若打咧叫做鼓敢若贼迄贼你还未打我足念的你擦擦咧你唔知影讲淡淡甲坐落等下你爬起来，伊也乱缀你起来。得未曾有，那么世人以米后为菩萨，亲近其心，破佛虑浅行贪欲，又以是都是一样，这个魔都很喜欢男女之间那个爱情，那么口中好言，我于前世以某生之中先度某人当时是我屈切兄弟今来相度与汝相随归某世界供养某佛所以各位先生，我们因为在凡尘的六道轮回太久，遭遇的事情很多所以人家一讲出来，我们都不敢否认对不对？不敢否认就是默认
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那个主宰的佛性很重要，要有佛性本体所发挥的那个智慧，叫做般若。我们要有般若妙智慧来分辨所说的话，纵然是累生累世有做会是亲戚是一家人，那又怎么样？你看夫妻本是同林鸟，大限来时各分辉，对不对？是一家人没错但是一口气不来的时候，谁管谁都没办法了，对吧？所以我们要了解到大事重要，不生不灭的佛性这个大事重要。那么大呢光明天，佛呢以中住一切的如来所修基地那么彼无知者信是虚谎相信他讲的那一些虚话狂言或被供遗失本心，把自己的本心遗失掉。那此名呢厉鬼这个叫厉鬼，年老呢成魔，扰乱呢世人，厌足呢心生，气比人体一样。弟子已失呢就既现亡难汝当先觉，一定呢要事先就能够觉悟，知道呢这个是魔不对了，也要知道说我起心动念的不对了我不能贪求贪求不对了这样呢魔它就不会来扰乱所以先觉就不会进入轮回迷惑不知就会堕入无间地狱是第五个贪求呢这个敏感。它一样的我们要把它讲到本文。又善男子受因虚妙，不遭学历，原定发明三摩地中各位浅显对三摩地了解吗？我们有讲奢摩他、三摩地、禅那三个翻成中文都叫正定因为奢摩他呢他着重领悟圆融的真理，三摩地着重实践，实际的去修，然后禅那它有功效呈现，所以三个正定用出来的角度都不同。可是我们要知道三摩地就正在实行之中正在修，就是实践那我们要了解真理知道了要实践，咱也爱做，咱若无做都不是咱的啦所以知道了要行像说我们做万年放下就一定要去实行，只要你有空间，35分钟都没关系，只要你久了你就真的可以敏感。我们北部有人达到那不用贪求，是自然而然呈现，因为他很努力做他一直累积很久时间他真的都会呈现这个不是假的，他也不是贪求来的，而是他做功夫努力万年放下妄一直呢消失，然后真一直呈现才有这个功效所以他那个叫禅那那么心爱深入心爱起心动念就已经呢错误了那贪求静谧这个贪求静谧又不对了，贪求，所以克己心情乐处因起就是一个人静静的
都没有人嘈杂，这样好不好？你一个人吼，拢无人甲你吵好不？所以我们有形有相，要了解到，当你正在很嘈杂的环境之中呢，你就会想说，我那一个人静静不就好的，可是啊，当你一个人静静你经过一个月、一年、2年，好不？好不好？那个时候走路你走不去啊。所以我们要了解到群居社会啊，互动所以就不用特地你要到什么样的那一种那个环境之中进去那一种里面的内容所以这边呢乐处因己就是独处。那贪求呢静谧耳时天魔又来了，活得其变，他一直在等候。所以我们这个各位同学，我们修性的不是从事修的，是从性修的话，千万不要起心动念，起心动念无拢伫边咧等，拢咧等候了。等候知道吗？你的边在等你哪拢正念他才没办法嘞。可是你只要有那个贪求已经念不正了一俩的机会他就要来作弄了因为你修真把魔功打破，他不容许你打破魔功了。你就贪念完成的，魔功打破完成无地大了，这样知道吗？所以呢，我们在修性的时候就是一定的要笃定我们的心念就是不能起心动念，唔通你讲我咧想我人也无看，过一点有人看也无，要了解到你心念一动这个十方整个十方都融通了不要说没人知我们要了解说一定的要正道。魔呢耳时天魔等候他已经起心动念了，他已经有贪求了，然后就挥金护人，然后口说经法那这个人呢不觉知魔着魔了不知道一言自得无上菩提拢讲我得到已经活的果位了来比求因善男子处呼作说法。那么令其听人各知本业或于某处以一人言汝今为此以作畜生那听到呀讲你即马未死不过已经你去做精神会怎么样？很恐怖那刺死一人以后这个踏为顿令其人岂不能得？是讲为伊的尻川甲打咧，互伊要起来爬袂起来那么于是一众亲心这个亲属，还有个样，我人还未死，我已经做精神恐怖不要自己害自己啦自己吓自己，无迄个代志那有人起心呢以知呢取照这个佛律以外这个众家的艰苦毁谤比丘骂詈徒众，所以那个魔在场的时候你伫咧起心动念伊就知影你伫咧起心动念
已经有念了，然后你的念头是什么，他都可以啊，讲得出来。那你在听，在现场一听的，哎呦，厉害哟，弄在一定是菩萨，都这样。那么不必呢，积嫌，口中好言呐，这个蔚然的后福，就是还没有到的那个灾难啊，跟那个福报，蔚然就是还没有到，后福啊就是好的跟坏的。那么极致呢，其实啊，毫发无实。真是要搞的时阵啊，拢照伊讲的安尼，真准哦，所以这个我们还真好骗各位前我们人好不好骗？此大厉鬼年老成魔，扰乱世人呐，厌足心生，气比人体一样，他都会厌足啦，就是啊扰乱感觉讲差不多安尼啊啦，再下去啊也没有什么花样了，他就离开了，然后啊弟子已失啊就会具现亡难，那佛又跟阿难讲说：汝当先觉啊，不入轮回。迷惑不知的话呢，就会堕入无间地狱。那么又善男子受因虚妙，不招学历，缘定呢发明，三摩地中呢心爱之见，所以看到那个心爱之见就知道麻烦又来了。勤苦严循，贪求是命，这个不用贪求了。我们六道轮回太久了这个都有经历呀。那么耳识天魔，后得其变非尽故人，然后口说经法。那么其人思不觉知着魔，魔着就是着魔。那么一言自得无上涅槃。都说呢自己已经得到佛的果位，那么来比求之善男子是，他就来了，呼咒说法，那么世人无端呢，以说法处得大宝珠，在说法的地方呢得到呢大宝珠，那么其魔后时化为畜生，口悬其枝及杂珍宝，自测虎毒，知其异物先受彼人，这个呢好像在变魔术后着呢其体，诱惑天人藏于地下，那么有夜明珠照耀其处，是知听者呢得未曾有，多食这个药草，不参呢加传，吃药草不爱吃饭后食日餐，一麻一麦，那么其形回冲，你一天一顿，才食一粒麻，食一粒麦佫规身躯足肥的，可不可能？爬袂起来就会倒喺面床，倒喺涂骹，爬袂起来，这是正确。那魔力持久。有啥物那会讲食少个遐大颗，迄就是魔力魔力持。那么诽谤比丘骂詈如众，就讲这一些修道人的坏话，不必积嫌，都呢这个这个不可以的那个现象他们都不避嫌所以这个呢，就已经很超越、很超过了。那么口中好言他方这个宝藏，十方的贤圣这个潜力之次随其这个后者往往见有，底后去看，佫真是也有。那么其余之人此名三女土地这个城隍穿玉鬼神，年老成魔或有轩云破佛律，
所以哦，这些魔一定有这个男女之间情爱的事啦，所以我们了解那个都是属于魔。那么以称事者犬行五欲呀，这个五欲啊，就是我们的这个整个啊这个在外面的这个现象我们的眼睛看的然后耳朵听的然后鼻子闻的嘴巴吃的，身体啊触摸的，这个就叫五欲啦。这个五欲啊，害我们是最惨。所以这个五欲啊，我们不能犯。那么后有经济这个纯食草木无定啊行事只有吃草木。那么扰乱世人啊，一样厌足心生啊，就离开了这个修道人的身体弟子已失啊蓟县亡难，都被政府啊抓去关。这个呢是第7个贪求世命所以我们不用贪求了，这个自然修功夫到了，我们都会知道，功夫啊已经到的时候啊，我们佛性里面它都会这个告诉我们我们累世的经过。那我们就是要了解到啊，纵然都已经知道了你顶世人去你世人你做皇帝，那又怎么样？起码都在受苦嘞，对不？所以你知道宿命啊也没用了，所以我们就是要努力啊这个修持。那么有经文，有善男子啊，受因这个虚妙，不招学历，言定花名三摩地中心爱这个神通这个大概一般人都很喜欢呐心爱啊神通种种变化研究化缘变化的根源那么贪取神力就是希望有神力。那么耳识天魔获得其变挥经妇人，口说经法。那么其人诚不觉知魔爪，预言自得无上的涅槃来彼求通善人之处，呼作说法世人后护这个手持火光手各有法度发挥真光。那么手触其光，手一抓那个光分以手听就是分给大家看，讲确实的真实的。那么示众的头上是知听人头上火光接掌四处，大家咧听的人顶头头壳顶的拢有火拢过来烧的长悬亦有热性阁未烧真不焚烧会去烧着人的头毛好这个水上行伫咧水的顶下行这个释迦牟尼佛也曾经在水上在走了，然后阿难看他在水上走他就跟着到水上去走，一下子咚的，然后佛就跟阿难讲告诉你很深你都不听，加轻嘛。他说水有风土完成水有风土。那为什么我们可以在水的上面踩？因为水它有土啦，可是它的量土的量很少。那佛它有它等于是它有那个神力，它有那个功力，它可以一点点土它就能够踩就会能够浮不像我们人因为吃的多了，所以就很重，一下子咚都落去了吃的多不多？
所以啊，佛就一直在讲，因为我们吃地上长的生物啊，涂骹生出来物件咱咧食，啊已经甲涂骹结的缘较深了，所以脚不离地。有一天啊，我们都不吃地上生长的东西呀，我们就可以飞了。那或许一直在想说，这个地上生长的东西容易拿到啊，可以吃。地不生长的东西啊，哪一样可以养生啊？哪一样可以养生？牛死呀！真的牛死就会飞啊呢为这个水上行啊，如履平地，这个或许坐公车啊，现在公车上面都有那个电视，然后就看到不知道哪一个国家了，有一个魔术师他那个2层的公车啊，他一只手去扶在那个公车车顶，然后一只手伸直，然后2只脚在踩啊，然后所有看到的人都很惊讶，哟，那呢？都一直拍照，各位有没有看到？还有啊，因为在车上这个他都有那个报道那个新闻嘛然后还有拍他在水上走的镜头，有没有？无迄当时啊，迄伫咧车底车咧行甲伫水底咧行，迄差无几秒啊，就是在水的上面咧行，迄魔术师啦，魔术，真的迄摄影记者迄那个在报道，各位有没有看出巧妙？大家讲无，不知道他是用什么，能够浮的会当浮起来啦，一手去翻咧鸟，一手卡空，2只脚佮敢若咱咧行路安尼咧叮当，竟然公车咧行，伊嘛跟一下公车咧行，很神奇呀，无奇不有。有一天我们努力修啊，努力学，有一天我们可以踩到空中，为什么？因为水有风土啊，空中都有，对不对？水有风土咱就搭，那要看的人要收门票。那么或于这个空中安坐不动，坐伫迄个空中，或入瓶内，入去伫迄个罐仔内底，或处囊中，伫迄个布袋内底，布袋那么夜游透墙，游呢就是窗，为这个窗门出去，透过迄墙。迄个墙壁，那么真无障碍，拢无这个障碍。那么唯以刀兵不得自在，伫刀兵袂使，刀兵会伤着，所以不得自在。那么自言是佛，跟你讲是佛，所以或者之前都讲，真人不入相，对不对？入相就非真人啦。伊若讲伊外头。伊就是足含慢的啦，了解吗？他真的是像寒山蛇德他都不讲他是文思跟普贤，不说结果被风干老和尚一说以后，他都迷为石头的里，有没有？有没有听过这个典故？就是风干老和尚跟那个州长讲，就请他去那个国清寺去拜那个寒山蛇德，因为他们是那个文思跟普贤，因两个一个新婚龙摄老他就去骂迄个风老和尚老蛇，
迄喙齿老舌爱讲话，啊无伊要到环世间佚佗啊，佮讲一个遮袂当大，米花石头哩都无去啊，啊要入进前有回腔，你那个风干老和尚是阿弥陀佛，你不去拜，你拜我们干嘛？哇，风干老和尚一声，我那爱见去比起来，都无去啊。所以这个典故还蛮有意思的。因为他们是那个根据那个风干老和尚说啊，那个文思跟普贤啊，他到凡尘已经500次了，已经来500次，拢无人捌，没有人认识啊，所以他就故意讲，就这样，然后我们才有的记载，才有的说。所以自言是佛，然后身着白衣，白衣呢就是我们百姓啦，那赤衣啊、黑衣啊就是修道人。那么受啊比丘尼，毁谤呢，谗律，骂詈徒众，奸辱啊人事，不避呢讥显。那么口中呢常说神通自在，祸福令人啊，旁见啊，佛土，诡力啊，惑人，用诡力来迷惑呢，我们众生。那么非有真实，不是真正实在的事情。赞叹啊，行也，不悔啊，这个痴行，将至啊，伪谍，以为传法。那么此名天地大力呀，山经、海经、风经、河经，土经一切的草木，居结的精媚，祸福啊龙媚，或受呢中仙，太佛呢为媚，所以利用那个天地的精华，然后在凡尘能够存在，或先其经中。纪年应时，其形呢不化，他怪呢所误，他的形没有变化，被别的怪来依附了，依附他的形。好像我们8仙里面不是有一个吗？汉钟离，他就是那个离开那个他的身体要他的弟子好好的看。结果他的弟子把那离体拐，这个没有深入研究还不行讲的还不正确。后来就借的那个乞丐的身，对不对？因为他的身被他的徒弟埋掉了，无去啊，我身躯无去啊，魂转来身躯无变啦，去救一个身躯来用。所以我们要好好爱护我们自己身体呀，不要被那个那个魑魅魍魉那个鬼有鬼魂借了，较强嘞，伊就无法度给你救，我们自己要用。年老成老乱世人一样，厌足心生，气比人体弟子一时呢都见亡难，那一样都是汝当先觉，不入轮回。这个释迦牟尼佛一直跟阿难讲说你已经能够这个成就了，不要那么快就进入涅槃。他留在凡尘来教导我们众生修道。那么这个呢是第8的贪求神力那么再来呢就第9贪求身空。又善男子受因虚妙，不招呢学律，言定呢花明，三摩地中心爱入昧。这个心爱入昧就很糟糕了。研究呢化性，变化的这一些情形，贪求身空，那耳识天魔，活得其变，
等候啊，他起心动念，非经啊妇人口说精华，那么其人呢终不觉知啊，魔着魔了，一言自得无上菩提，来彼求空善男子处啊，呼作说法，一大众内呢，其行啊忽空，伫个大众内底，偌久的人全无去，众无所见呐，凡从虚空突然而出，为虚空个突然之间个造出来，则莫自在啊，要无去要出来，拢自由自在。或现呢，其身动如啊，琉璃，敢那玻璃，或垂手指，或呢旃檀器呀，或大小便，如后食蜜。这个后食蜜都是甘蔗，甘蔗真甜啦真甜呀，所以以往那个释迦牟尼佛都会讲那个后食蜜，甘蔗，我们吃的甘蔗啊。那么毁谤戒律啊，轻贱啊持家，口中常说无因无果，一时就有昧啊，这个都住相，一时就有昧，无复啊后生，没有以后的生，及知还甚呢，虽得空寂呀，潜寻贪欲，所以啊这个都不正确的那个观念。那么受取欲者啊，亦得空心，波无因果，所以这个不相信因果啊，叫做波无因果，所以这个罪我们要了解到最严重的，跟人家讲没有因果啊，是最严重的毁谤佛的戒律。为什么？因为没有因果的话，那我们凡尘啊。行善何为？那作恶啊何怕？你做善要创啥？你做恶唔免惊，迄个都无因果啦。所以因果是铁定的定律，一定的啦，有因有果啊，对不对？你若讲伊咧讲拢无因果你甲伊讲，你去路的讲言啦，你去路的2粒乌林走去插。用白磷来看人，看你会安那？各位先生会怎么样？一定很凄惨，对不对？那也无因果，很明显哦。按哪讲无因果嘛，免呼吸。我们拿呼进来，有空气就会挖对不？你不相信因果，你不要呼吸呀，也不要吃饭，因为你吃饭才会活着啊。对不？有没有因果？吃了因活的果，对不？呼吸因活下来果，有没有因果？明显哦，对不对？所以我们要了解，不能说波无因果啦，那个罪过很大。那么此名日夜啊搏死精气啊，那么金玉啊之巢麟凤啊过客。经千万年不死为灵，各位就可以了解这一些那个动物经过千万年它不死了就呢为灵出生国土啊年老成魔就呢在国土出生，年纪大了就变魔扰乱了我们凡人。那么印质心生啊，气比人体又是一样。那么弟子已失呢，多现呢亡难汝当先觉，不入人这个魔都一再交代，每一个都一样这个第9个贪求生空，那么这个第10个贪求永岁啊，又善男子受因啊希妙不遭学历，言定呢花明，三摩地中啊心爱呢长寿。辛苦啊延吉，贪求啊永岁，都不会死啦。我们的身体啊，可不可能都不会死？不可能啦所以那个贪求永岁他个派去啦去呀分段生，就是
都去那个分段的生死。那么顿息啊，变异就希望马上进入啊那个阿罗汉的变异生死续相呢常住。那么尔时天魔呢后得其变挥经妇人，口说呢精华。那么其人竟不觉知呢魔着魔一言自得呢无上涅盘，来比求生善男子处，呼作说法好言他方往返呢无智来个所在去转来拢袂去解掉的过经万里啊，甚时再来经过万里一时啊久尔就过来。万里啊，伊的万里唔知偌远。各位先生，我们从台湾头到台湾尾啊，有多少里？400公里有没有？差不多了万里啊，偌远？很远我们稍微知道一下那么皆以彼方呢取得其物啊，迄就是讲讲真实的无人骗啦你去万里的所在一万10000公里啊，你即马算咧伫迄个所在摕物件，敢若像讲咱即马若来台南车头买一张车票，然后佫摕转来咱遮。有一张车票啊，就表示讲你有去车头，对无？就是这个意思啦。皆以彼方取得其物啊，去遐咧确实啦有摕到物件。那么或于一次啊，或一载中4步之间啊，令其从东一直西壁啊，世人疾行啊，连连不到。伫个室内为东边行到西边，行足紧的行1年讲行袂到各位先生怎么样？我们从这个墙壁这边啊，然后走到这边的墙壁啊，要走多久？很快，对不对？因为它的魔他就使这个人走路的人啊，他走1年为家行回到遐，可以想象吗？安那行？所以这个都是真的是魔才能够呢做出来的。那么因此心信就会相信啦。这真高以佛现前佛以啊，哇，这就是佛啦，佛教法都做个安尼。那么口中呢常说十方众生呢皆是无子讲是讲的众生拢是我的囝。那我生之佛故拢我生出来我出世界啊，我是圆佛是本来的佛出世自然啊，不因这个修德，是修才得到的此名这个住世的自在天魔使其见熟啊如遮文场就是四天王毗舍童子为发心者呢力取这个虚名，使彼精气或不因师其修行人亲自关键称指金刚以汝长命呢现美女身，盛行贪欲这个魔都是这样未遇年岁干扰孤绝所以这个男女之中做爱你假如说一直都做爱的话那个整个精气消耗念有戏口尖独眼听漏妖媚，前人未想多现亡难
那么未及这个意行啊，先于啊干死，也未去用行，就已经规个拢精气拢无啊，生死啊，干死了。那么扰乱彼人啊，以致啊这个耻欲，都是死亡的意思啦。汝当先觉啊，不入这个轮回，所以这个第10种啊，贪求永岁，讲啊永远拢伫凡世间，拢伫咧，所以我们了解这个都是妄想心呐。那么阿难当知是10种魔，于末世的时候啊，在我的法中，在佛法之中，出家修道，或护人体，或自现行，皆言已成啊正遍知觉，赞叹隐逸，破佛律语，先恶魔师啊，与魔弟子隐隐相传。如是呢，邪经啊，昧其心腹，尽则久身啊，多欲百世，令真修行啊，总为魔眷。真的修行啊，变魔的眷属啊，命中之后啊，必为魔民，魔的人民，失正遍知啊，所以这个正遍知啊，正知跟遍知啊，非常重要。堕呢无间狱。那么劝令阿难啊，传世将来，令得啊贤知，贤就是全部啦，全部都知道，勿为所惑啊，不要被他迷惑。知呢，心生万法，为正知。我们的心啊生万法，这个叫正知。那么法为心啊，叫遍知，正遍知。所以这边呢，或者特地把它呢，写下来。心生万法就是正知，所有万法都是我们心生的。然后法所有万法都是我们的心，为心为遍，那个普遍，遍知，修行人呐，当知，凡现呢神通，自称佛，必魔无疑啊。这个很肯定啦，我们修行人一定要知道，那现神通啊，自称讲伊就是佛，那一定是魔，圣人应试啊，必不啊，这个轻泄，凡经呢泄露啊，一定要引呐，他说引啊，互人捌，伊就拢袂使个互人看到啊啦。一定要引的，都不见了。那么如今啊，未须呀，先起极昧，所以这个佛一再的很慎重的跟阿难讲，说你不要先起极昧啦，就是进入涅盘，众得无学呀，众人已经得到已经无法可学啦，很高了，无学。那么愿流入流愿啊入彼末法之中，这个佛呢要阿难说你要留愿，就是要有那个愿力呀，然后进入末法之中，起大慈悲，救度正心深信的众生，因为现在末法里面那个正心深信的众生很多，那佛呢交代阿难呢，就是要来救，要来呢度，就是呢要有那个大慈悲的这个心，令呢不着魔，就是令一些正心深信的众生不着魔，得正知见，正知正见，得到呢正见。可以知道正知正见吗？知不知道？因为我们要了解说，这个不是我们落入凡尘以后学的啦。我们要呢这个佛知佛见就是万念都放下，一念不生。我们一个念头也不起来，已经都没有念头，不起心动念。
不起心动念的时候啊，那个就叫正念，这样知道吗？你都不起心动念，没有念，那个叫正念。啊，所以那个啊，就是我们佛的念头叫佛知佛见。佛的知见啊，就是正知正见，这样了解吗？佛的知见啊，就是正知正见。我们起心动念呢，都叫邪了，已经不正了啊，已经都没有念，全部呢都不起心动念，没有念，那个才叫正。这样知道吗？有起心动念，迄拢是心意识啊，那个都是妄，不真。那我们都没有，不起心动念，没有念，没有念啊，就叫正，正念，所以一定得要知道。那么我今度汝，释迦牟尼佛跟阿难讲，已出生死啊，我今把你都已经离开生死啊，如真佛语，你都要遵守，佛甲你讲的话，明报佛恩啊，慎不慎重？很慎重所以佛呢很慎重的跟阿难讲，说呢你呢不要呢先取极昧，慢加进入涅盘啦，因为进入涅盘了以后啊，就没有办法度众生了，所以你要留到呢现在啊末法之中，然后来救度啊现在末法的众生所以这边呢自谓得度啊先度人者菩萨花心，家己都还未度先度人那就是菩萨花心。那么阿难呢愿学菩萨久矣他呢要学这个菩萨已经很久故教矣未须先起极昧。那么众得成无学之道还要留愿入彼末法之中，起大慈悲这个时当末法，魔强华弱，魔很强，佛法很弱邪说呢净心那个邪说不正的那一些说法竞争的兴起真伪莫辨正的甲假才无法度去分辨发起呢大慈悲心以正知正见之乐发起大悲心，以拔邪知邪见之苦。那么正心发呢无上菩提之心。各位同学，那个花不是说我们没有然后把它发出来，是发现所以我们佛经就留这个微言大义我们不是都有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嘛？有没有？我们各位同学，我们每一个人有没有无上的菩提心？所以是要发呢，还是发现？所以是发现那个佛经里面的花，就是要我们发现我们自己无上的正等正觉心就是要发现所以这个花我们一般呢都我本来无，现在改发都是这样解说了。可是跟真正的不一样每个人都有无上的正等正觉心，每个人都有为什么还要发呢？你发现就好了发现它就回来了那么深信信众生具有佛性，救度呢此等众生，慧眼严敏修真三昧就是我们智慧的眼能够圆满光明，然后修真的那个三昧正定令不着魔就是不要
着魔心，我们先呢不着自己的心魔，然后后来不着天魔。那么阿难呢虽在恶果，但为是佛故留残解阿难呢奉事释迦牟尼佛所以他没有一下子到很高的那个程度。那么佛呢他知道所以就讲说我既度汝已出生时。那么既然已经出生时故这个主护勿昧要阿难呢满家喜进入涅盘当真呢佛语传世末法救度呢众生，名呢报佛恩。那么假使顶在恒沙，身为床咒遍3000世界，若不说法度众生呢，是则不明报恩者。所以这个句导师叫我们说一定呢就是要度化众生，所以度化众生很重要了。尤其我们现在上天大开普渡非常重要的这个时机不度的话，涅槃以后欠善那就差很远了那度了以后慢慢研究慢慢修还机会很多。所以这边假使顶在恒沙劫，就是我们头顶载着一粒沙一个劫非常久的时间。那么身呢为床咒遍3000，就是我们这个身就非常的多的身已经变成整个床，我们晚上睡觉的床遍了3000大千世界。我们整个身呢都呢遍满整个3000大千世界。若不说法度众生呢是则不明报佛恩不明呢这个报恩者。所以这个很重要，就是要度化众生。那么阿难呢前也有讲，将此身心奉承上，是得名为报佛恩。就是将身心我们的这个身心这个奉这个供奉成刹，完成刹土就是所有的佛世界奉承刹。那么阿难如是10种禅那的现境皆是响应用心交互，故现施事所以把它这个内容10种禅那所以我们就有这个讲说奢摩他三摩地禅那这边呢就讲禅那就已经有功效。如是10种的禅那现境显现的景象，皆是呢响应，就是我们那个这个五蕴里面的响色受想响应，用心交互故现施事，才会显现这一些模式。那么众生呢顽迷顽固迷昧，不自称量家己这个龟妞这个鱼无修改底嘞。那么逢此其言迷不自是谓言呢登圣，大妄已成，堕呢无间狱。汝等必须将如来语，以我灭后传世末法，遍令众生开悟思义，都能够领悟这一些义理，无令呢天魔得其方便保持护护成无上道该看的保护这个修道拢看的保护，拢可以那个成佛。那么如是10种的禅那魔境皆是响应呢守护，以观力以妄想交战我们的那个观力跟呢妄想交战，
在我们的心中，然后护为胜护。若妄想胜的时候啊，就显现出一些模式。那汝等啊，皆叮咛护持啊，那个汝等就是叮咛护持的意思。必须要将如来所说的话传示呢末法，偏令呢一切众生啊，开悟啊，这个道理，悟度啊，魔网，故阿难呢，集结法藏啊流通，所以我们能够看到这个佛经啊，都是阿难集结的时候啊，这个说出来，那我现在呢，都可以这个接受阿难的那一些这个集结讲出来那一些佛说的话，那么作为人天的眼目，以为救世的慈航，那么普令呢这个修行人依之修习，按照这样来修道学习，保持真心，护禅定，成无上正等正觉之道。阿难，以善男子修三摩地想因尽者，摄受想这个第三个想因尽世人平常梦想消灭，就是晚上睡觉不会做梦。各位晚上睡觉会不会做梦？那个就是我们的想因还没有灭啦，还没有尽悟灭成一。想因尽的时候不管是睡觉，不管是我们清醒，都一样都不会有那个叫做独头意识不会有。那么觉明虚静，我们那个本觉光明虚静，犹如晴空，无复出众没有这个出众。那么前尘影视显现在我们眼前所有的呢都是影视啦，所以各位先生都是假的啦，显现在咱的眼前这拢是影拢假的啦。那么观之世间大地山河如镜见明敢若镜这呢山河大地在镜内底拢会呈现出来咱来无所眠山河大地走来镜内底，镜无甲亮起来故有踪迹即嘛遐山河大地佫无去嘛无迄个踪迹通好去找。那么虚受造业了往这个晨曦，唯一精真生灭根源从此披露就是为遮把迄个生灭根源拢规个披露出来。那么见之十方12众生必旦其类各个呢12众生呢都能呈现，虽未通其各命由序各个呢那个生命的根由那个这个系就是头系那么见同生机，看到呢就是相同的那个生机，犹如野马意义轻劳为浮尘根究竟的失血，此则名为行因的区域。这个开始就讲第四个摄受想行第四个的那个10个魔所以这个开始讲这个整个全部的行因的状态全部讲。那么行因的始终开始呢跟结束之间，那么透过响应实境之人或呢这个始终不起这个爱求，常住性定
或呢魔来便能觉知，不坏呢本修。那么如是用心想因就破，想因破乃复呢精研。所以我们了解还是要这个一直努力精切的来研究故曰呢修三摩提三摩增进动念，就是我们起心动念没有了，寂静胡想消除，就是我们用力去想的这一些浮现在我们脑海这些念头都消除了世人呢平常梦想消灭，寤寐恒依，不管是睡觉，不管是清醒都一样这个寐时无梦然后悟时呢知觉这个睡觉的时候跟呢我们醒的时候那个觉都一样没有差别。那么觉明虚静这个觉明就是我们佛性，我们的那个知觉性这个虚静，本觉妙明真心离诸梦想之扰乱而得清虚极静。那么犹如呢清明之空，迥无所有清明空什么都没有，无复出众前尘影视显现在眼前凡尘的这一些呢都是影界。那么出众成影即是法尘。那么前一呢响因为体，那么响因尽尘自无依已经呢都没有办法依赖，故言呢无复，不会恢复。那么心之自体妙盈谦虚，那么心之照净妙净亦虚。世间的山河大地是净，那么今呢心照如镜之光明洞见应物而现，毫无分析，故呢物来影现镜中，而镜无所念着，物过镜灭镜中物过去那个影像就灭了，镜中里面没有景象，而镜内亦无踪迹要找到那个之前照的镜踪迹都找不到镜世之中不过呢虚受照应而已。那镜灭世中了然妄有尘习之可言就是了了分明，它没有尘就是过往习呢就是我们这个习性过往的习性没有，都没有所以这个尘者旧也及旧时的这个习气唯一的经真，世经呢真体及第八的本事那第八本事呢还要修归呢这个究竟。那么生灭的根源从此披露一切呢生灭根本的缘由及第八世所含这个七世的种子第七世末那世微细的生灭为呢行因的根本。那么所有的生灭皆由此流出前为响因守护所以无法度看到，故不能见。那么今这个响因动念已经尽了，行因生灭的根源这样就显露出来，故得见十方，能够见十方的12类生众生的生灭毕竟呢客淡其类淡者就是尽各命的游序为事因同分生机为行因。那么今为行因守护，故曰呢虽未得通还没有通达12类生
各个寿命啊原有的头绪，而见啊七世的种子同分生机，犹如野马这个野马呢，我们就是了解有大，假如说我们有火烧火一堆，还看到火顶管迄呢，迄叫做野马那个意义啊轻劳野马呢不是尘埃就是田间的那个油气呀春天呢那个晴朗的时候啊，我们的人啊伏在地上就可以看到。那么其状呢就好像水，那其光呢如焰。那么佛经呢都称为阳焰那么那鹿啊壳鹿啊，它会追逐阳焰讲迄有水喙搭要去啉水。那么引望如水到近看的时候啊就没有所以这个阳焰那个佛的上面啊就可以看好像水一样。那么前五这个五阴科中呢譬如瀑布的流水是啊就其这个粗相呢而言。那么指这个地方啊取其细相喻呢比喻啊同野马以比喻啊行音啊幽云啊微细的动向。那么意义啊就是小明一点啊功名喻啊行音的动向忽起呀忽昧。那么轻扰扰乱轻啊是轻轻挥同呢前因啊是纵轴，劳呢是劳动挥同后因啊是这个承担为浮尘根浮根尘。究竟呢输血浮根四尘乃众生的根身呢就是我们的身体12种类各个不同。而究竟呢转变之机尽呢在行因疏则门之轴，血则呢门之臼。由失血故门得开关有法度开有法度关。那么由行因之故根尘得以生灭。那么此相不尽生死难脱是则名为行因区域。所以一定呢要这个行因要尽行因尽的时候我们就可以脱离生死。那么若此轻劳意义的缘性性入缘尘，一层缘习如波澜昧，那么化为成水，名行因尽这个讲到已经行因尽了，没有了那么世人则能超众生浊。那么观其所由幽云妄想以为其本幽云妄想，我们的妄想没有表现出来幽云从底来的所以变成行因。若此清清这个劳动意义生灭之根源体性，因定力转身。那么此性体一日于原本澄清之际即暂不遥处。暂不遥处呢就已经很理想的我们佛系的那个住的地方所在。那么缘性生灭根源的体现就是呢那个第七世缘尘水浪停已经呢没有这个水浪了，已经停息叫做尘。即第八世。那么一尘本缘习气即第七世的行因。那么总习寂尽两个这个总习全部都尽了，而复还世间圆明之体，回到世间圆明的体故曰如波澜昧化为成水，以响因如洪波，行因如细浪
响音啊，迄波足悬的，声音啊较低细浪。那么四音如无浪流水那个最后一个五音的最后一个那个四音无浪可是呢下骹有咧流暗流直觉性体如湛然止水。那么今化为成水啊，名字叫行音已经尽。那么世人则能超呢众生浊如前面呢所说的知见啊，每欲留于世间。我们的知见啊，都想留在凡尘，可是啊，月运啊，每常迁离国土，因为我们造了业业运把我们推，我们呢就在不同的国土啊一直呢这个搬家相知呢妄成啊，名字叫众生浊。以行音生灭不停，月运啊常迁，遂成呢众生的知见。那么分着我们的自性。那么今则行音啊，既然已经尽，则众生浊自然呢超越。那超越之后呢，反观行音所由来，怎么来？原来呢是从幽深隐微的妄想这样来的这个幽深隐微以为其本，所以我们了解说无表现出来啦，伫咧心肝底暗暗咧想。而咱当知呢是得这个正知奢摩他中知善男子泥明正心十类的天魔不得其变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奢摩他正知啊奢摩他呢领悟圆融的真理三摩地啊实际的行持禅那呢已经功效呈现所以这边呢这个佛跟阿难讲说正知就是用正确的那个智慧来知道，奢摩他一样是正念就是领悟圆融的道理知善男子啊泥明正心就是能够呢灵记啊我们光明正心。那十类的天魔啊不得其变这个十个行淫的魔啊就没有办法来扰乱。那么方得精研啊穷生类本才可以呢精研啊我们12类生啊怎么来怎么生。那么以本类中呢生言入者啊观彼幽清言老动言以因缘中起嫉妒者，世人坠入恶无因论这个是讲这个行因有10个了10个魔分别开示行因10个忌不言10境而言10忌是详破行现。想因已经破了，行因显现。那么自言定中所见自己就是这个定自己的定力定中所看到，而生种种的那个邪计所以定中所见的也不要去管它我们要佛来佛斩，魔来魔斩，不要管它所以定中所见不能被它呢牵着走。那么非有外境魔事之扰没有外境魔事来扰乱正知呢即不遭学力，奢摩他中呢即圆定花明所以奢摩他圆定圆融的道理里面都有我们的正定然后发挥光明。凡能到此地位具有决定的善根就是有这个善根。那泥明正心泥就是不动，以响因实境不起爱求这个明就是不惑不迷惑以灰精护人辨明觉知所以不迷惑
看到魔来护人的话，马上知觉正心双成啊这个不动跟不惑不动呢就是定，不惑啊就是慧，有定有慧就可以破魔。那么定慧均等实烈的天魔不得其变他呢就没有办法来扰乱我们圆通妙行乃可增修方得精心研究力破这个响应。那么响应既破行因极限已经呢第三个响应破了，第四个行因呈现，故得呢穷12类生，可以知道12类生怎么来生灭的根本。以本类之中这个先言入者这个邪解起计并非外谋，为是自心作内自己的心这个作内是为心魔是自己的心找来的。那么欲本类之中研求生灭根源显露及行因显现，观彼幽清圆扰动员乃正观呢行因幽云清清，非同呢强前面那个响因重浊那么原则呢就骗12类生，一一皆然，12类生都一样即观行因牵流微细的动向为圆扰情动之眼。那么观同分生机之总相不起妄计一味的经验自可尽破行因行因就可以打破了。那么基于缘缘中这个缘缘之中起嫉妒缘扰情动之缘，为知行之本，是生灭之源。那么如是观察知为圣性故起嫉妒所以这个已经呢落入我们自己心的心魔范围，不知有不扰不动之真如那个呢我们的真如它不扰也不动如如不动。那么王师本修以是呢坠入二无因论。那么此乃先是外道修心结解守立违理悖正之恶见违背真理然后违背这个正道那个恶见。那么今这个行因呈现这个行现之解是以之同跟他一样，故即罪彼论中落入他的那个论所以这边就有一二一呢世人见本无因，何以故世人既得生机前破，那么乘以眼根800功德见呢8万劫，所有众生业流弯环生此使此生彼，只见众生人回其处，8万劫外名无所观所以这个只有观8万劫啦，不像佛呢是超越多久都可以。那么变作世劫此等世间十方的众生8万劫来无因自有没有原因自然有众生。那么由此嫉妒亡正偏知就是把正知偏知消失了，堕落外道这个迷惑对呢菩提性这个产生这个迷惑。因为这个后面都始以无问自收蛮这个我们都没有接触了所以讲下来我们大概都很不容易能够有这个同感所以我们把呢这个研究完了以后修到那个程度就会应付了
修到很高的程度啊，就会知道说应该怎么样来应对，那因为讲的都比较这个专注一点啦，就没有留下来给各位那个提问的那时间，那我们大概下个礼拜再一次那接着呢，因为或许有说我们要呢回顾啊，把前面好的这个先我们呢再这个研究一次，那或许呢利用这个一点点时间或许在那里看，我们要呢这个复习的那个第几页啊，把它呢跟各位先讲一下，第8页、第9页，各位先可以把它再来，第8页、第9页。29页、49页、76页、98页、102页、105页、120页、153页，太快了，再一次，准备好跟下，8、9、29、49、76、98、102。105、120、153，这个都是精华我们要修这一些都要知道，有没有抄下来？好，下课。各位先贤，大家好。不学占道天师德，老天欠大德，以及感谢各位先贤给获学机会去讲。我们讲到几页？254吗？对不对？是不是254页？对哈，前面后面，第一段开始啊，第一段讲完吗？第二，二则世人，见末无因呐，那第一啊是见本无因，那第二个呢是见末本末，见末呢无因，何以故？世人一生呢，在生在凡尘的时候，那么既见其根，已经见到根本。那么知人生人物鸟生鸟，那么乌鸦呢从来就黑的那个狐从来白白鹤本来就是白。那么人天呢本数这个人天人都是站起来的。那么畜生呢本恒当畜生呢它就是头尾就是横的白灰洗成，那个白呢不用洗它就白了黑灰染皂，黑的不是去染才黑的就是本来就黑。那么从8万劫无复改移，就是8万劫来都不会变都是这个样子。那么今尽此形，现在这一个形象已经尽了，那么亦如是再来的时候也是一样。而我本来呢不见菩提云何更有成菩提事？所以呢我们了解说这个不见菩提怎么会有菩提的事这个是属于个人的见解。那么当知今日一切的物象皆本无因这个就错误了因为我们了解到他只有知道8万劫8万劫8万劫够他超过再超过呢他就不知道了就8万劫。所以物象本来我们要了解到呢
只要落入形象呢，都会变化。他说呢，本来无因啊，那也是错误，都有因缘。所以啊，这个我们了解说，从根本呐，就已经错。那么由此嫉妒啊，王正偏执，这样呢，在我们的脑筋呐，去想，那么所认为的呢，都已经呢不正确了，所以王就是已经丧失掉，正知啊跟偏知，已经呢丧失掉，堕落外道，已经呢到外道了。那么惑菩提心啊，对菩提心啊产生迷惑，那么是名为第一外道啊，立啊无因论，无因。所以我们了解在凡尘啊，是有因缘的，有因果的，那你假如说无因啊，那个是我们的错误见解，而且是很厉害，因为无因了以后啊。就这个为非作歹啊都没什么关系啦，这个是最厉害的，所以这个无因论，这个小的字啊要不要说？不要了哈。那么阿难是三摩中啊，就是定，三摩，就是在正修的正定。三摩他呢，领悟圆融的道理。三摩地啊，就是实践，实际的在修。然后禅那呢，就是有功效。所以三摩正定之中啊，诸善男子泥明啊正心，魔不得变。所以只要我们呢，泥明正心啊。那个魔啊，它就没有办法进到我们的身体来，就没有办法在我们的周遭呢来扰乱，所魔呢不得变。那么穷生劣本，就是我们所有的这个生啊，都研究到它的根源，所有这个12类生的根源啊，穷生劣本。都可以啊，知道这个根源。那么观彼啊，忧亲，常扰动缘。所以这个忧亲呢，常扰动缘啊，就是我们的那个行因呐，行因呢就是忧亲，常扰动缘。那么于圆常之中，这个圆满，那个常住我们佛性之中。起嫉妒者啊，假如说我们在那个圆满常住的佛性里面，已经呢起嫉妒，就是有自己的思想，那么世人呢已经呢坠入啊是偏常，就走入啊那个偏常。所以我们了解不是这个我们的人生呢不是这个样子。所以就讲依则世人啊，穷心净性，就是啊研究到我们心的根源，难究竟性形象的那个种性。那么二处无因呐，心也无因，净性也无因。那么修习能知啊，2万劫中呢，十方的众生啊，所有的生命闲事啊循返，所以这个还呢比前面那个8万劫啊还要呢更要少，这个只有2万劫而已所以它的见解啊还更短。所以看到呢2万劫十方的众生，所有的生命啊，就是我们6道轮回之中玄事啊循返。都是循返，所以我们呢在凡尘啊6道轮回都非常的久，有时候呢就会失掉啊人生那个更这个没有办法来计算的久，人生的话呢还比较好大概一生呢都有那个60年的那个时间，那么落入那个畜生道呢那个时间
更短，所以呢轮回的更多。那么在2万劫之中呢，十方的众生啊，所有的生灭啊，全部都是循环，不成呢善思，这样子呢就把它记为常。所以我们了解要到常呢，我们要修，常住的真心佛性啊，修呢它才会整个呈现。假如说我们就是2万劫都是当人。那就是我们在当人的时候啊，都有守道德。你守的道德啊，就是已经命中了以后啊，再来还是人啦。因为就是我们讲的很会做人，就是不会这个丧失那个道德，根源都还在。所以啊，这个2万劫啊，全部呢是当人，记以为常，以为这样呢，就是已经变成了那个常态，结果是不是？那么二者世人啊，穷四大远，这个四大呢，就是小风土，这个四性啊常住，就是所有风土它的这个性呢都常住。那么修习能知啊，4万劫，这个又比前面2万劫要多2万劫出来。十方的众生所有生灭啊，闲事啊，性体恒，这个体呀，都呢永恒，不成善思啊，记为常，又是呢，不正确的那个观念。那么三者是人，穷尽了6根，莫那呢执受，那个莫那就是第7世啦。那第7世啊，我们的执着。跟我们的接受大部分呢，我们要了解到都是呢，那个第7世，6根，那个第6的六世，这个是6根发挥给6世用，所以根呢，就是莫那，第7，那么第7的执受，心意识中啊，本源有处。就是从我们的第8阿赖耶识来，然后呢给第7莫那识用，第7呢，再给前面的我们6根用，就是这个样子。那么性常恒，就是都这样子的，修习能知啊，8万劫中，所以呢这个他们的最大成就呢，都是呢8万劫。那么一切的众生啊，循环不失，本来就常住啊，穷不失性，记为常，就是穷到根源，追究到根源啊，不失掉呢我们的那个本性，那么以为这样呢就已经是常。那么四者世人啊，寂尽想缘，就是我们想的根源啊，已经尽了。生理呀更无，就是已经没有这个生理。那么流子运转，生灭想心呐，即你有昧。我们在完成的流子运转，那个生灭的那个想心呐，现在已经呢有昧。那么理中呢自然成不生昧。那么因心呢所度啊，记为常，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个在我们的修持来讲，算已经呢蛮好的一个境界。可是它呢都不是啊，真正的修到我们呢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呀，整个都呈现印证，不是那个样子。所以我们以为说说已经是常了，那又是不对。那么由此具常往正偏知，把这一些不正确的观念都认为是常态，永远都这样，就丧失正知跟偏知，堕落了外道，堕落外道以后各位就了解外道就是道之外。那么在道之外就是不知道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本体。我们要了解说整个凡尘
不管是形象，不管是事情，全部呢都是我们的真心佛性，全部都是呢我们整体这个呈现出来的。那我们认为说这个心外有法，心外有相，那么这一些呢都属于道之外，就叫外道。那么惑菩提心，对呢那个菩提心产生迷惑，那么是则名为第二外道立原常论，就是建立那个原厂，那个原厂不是由我们建立的，它是本来我们的佛性本体就圆，本来就常，不能建立，一建立又入有为，那个都是昧。那么又三魔中知善男子，坚离正心魔不得变。所以一开头呢，佛就跟我们讲，要怎么样才是正确？就是这4个字坚离正心，这魔呢就没有办法来扰乱，魔呢就不得变。那么穷生类本一样呢来追究探讨我们12类生的根本。那么观彼忧亲呢常老动远，这个都是行因所产生。那么于自他中呢起嫉妒者，所以我们了解说在我们的原常佛性之中呢，没有自他，没有你我他，没有分别心所以有起那个你我他的心这样都已经道外在道之外所以世人呢坠入是颠倒见，一分无常，一分常他呢就已经认为是一分无常，一分常。那么一则世人观妙明心遍十方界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说，我们来观呢妙明心这个是正确，可是不能起心动念起心动念呢就会着魔。妙呢是不变之体，明是随缘之用，我们呢观我们呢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本体它都是呢不变不变之体。那么它在完成所有一切这个形象或是事情，它能够随缘所以有随缘之用那随缘之用呢就叫明不变之体就叫妙。那么我们的妙明心确实就是遍普遍十方的法界那湛然常净那这边呢湛然以为究竟神我，那这样就已经又起心动念了。各位有没有看出来？从文字就可以看出来了因为湛然以为，他说湛然常寂那就佛性本体了。那么湛然以为究竟的神我那就自大了，自夸了所以就不行。那么从事则寂我遍十方，迷冥不动。那么一切的众生呢，以我心中自生自死，则我心性名之为常彼生灭者真无常性是不是有分别心？跟你讲别人讲含慢这样合不合真理？这样呢就不合真理。所以我们了解我们抓住呢那个纲要很重要啦。刚好一抓住了，以下的细目就不用再去探讨。那么二者世人呢不观其心遍观十方，横沙国土，见结坏处名为究竟无常种性，结不坏处名究竟常。所以这个呢不关心来遍观十方就已经错误了因为十方都是我们真心所以我们观心就已经包含十方。那心不观来观十方是不是已经错了？对不对？所以我们要一看了马上知道它的这个重点所在
观这个十方这个恒沙国土啊，见解坏处啊，名为究竟，无常种性啊，皆不坏处啊，名究竟常，就有两个对待，一个究竟常，一个呢究竟这个坏，所以这个已经呢都是不正确、不合道理。那三者世人啊，别观我心，精细微密啊，犹如微尘，流转呢十方，性无已改，能令呢此身呢即生即灭，其不坏性名我性常。一切的死生从我流出，名呢叫无常性。这个我们假如说是这样子来行持的话呢，可以说我们自己都会觉得说不稳定对不对？这个可以讲说呢，不是不正确性呢，从文字一看呢，就很明显。那么四则世人知响因理，响因已经尽了，见呢这个行因流已经呢呈现在眼前。那么行因常流当然它都一直没有停止即为常性那个常流就常性那这样子的话呢，都还没有笃定所以还不算走到家了。那么色受想等机理灭尽名呢无常性所以这个呢等于也是还没有整个呢这个通达整个呢透彻。那么由此嫉妒一分无常一分常，堕落外道就会对菩提心产生迷惑惑菩提心，是则名为这个第三外道一分呢常论。那么又呢这个三摩这个正定之中，知善男子坚离正心魔不得变。所以佛都很有耐心每一次讲都会又重提说我们呢只要坚离正心来修道就正确，这样呢魔呢不得变他就没有办法来扰乱。那么穷生类本就是我们一直追究12类生的根本观彼幽清呢常老动远于昏位中呢既生度者，世人坠入呢是有边论就是有边所以我们了解说既然是有边的，那就由无边来对待都不正确。那么一则世人呢心悸生远，流用不息不会停止，既过去未来名为有边。那么既相续熏呢名为无边这样呢就是太这个没有固定化了那么二者世人观8万劫，见则见众生8万劫前即然无闻无见无闻见处名为无边，有众生处名为有边这个更呢这个粗显一看就知道不对。三则世人呢即我遍知得无边性。那么彼一切人现在我的知觉之中，我曾不知彼之知性名彼不得无边之心，但呢有边性这个又是我们一看就知道这个都是乱讲的。那么四则世人穷行因空，以其所见心入愁度。一切众生一生之中计其闲觉呢半生半灭我们一生里面这个闲就是全部啦我们一生的里面全部都是半生半灭。名其世界一切所有一半有边一半无边这个呢我们更知道呢
更不合真理。那么由此嫉妒啊，有边无边，堕落外道，或菩提性啊，对这个菩提性产生迷惑，是则名为第四外道，立有边论。那么又呢，三摩中正定之中，知善男子，坚离正心，魔不得变，又是一样，都会的先提呀，坚离正心的重要。那么求生类本啊，观彼幽清，常老动远，就是行因。那么以知见之中呢，生嫉妒者，在知见里面啊，我们产生自己的见解。那么世人坠入啊四种颠倒，不实搅乱，偏激啊虚论，这个四种颠倒不会死啊，都是乱讲的，人拢袂死啊。那么一则世人观呢变化缘，见牵流处啊，名为变。牵流的地方所在啊，就叫变。那么间看到呢相续的地方所在啊，名之为恒。这个相续的地方所在，就是恒，永恒。那么见所见处啊，名之为生。能够看到的地方所在呢，叫做生。那么不见见处啊，看不到自己所见的地方，名之为昧，就叫昧。那么相系之晕呐，性不断处啊，名之呢为真。那么真相续中呢，这个中所离处啊，名之为昧。各个生处啊，名之为有。那互相之中的王处啊，名之为无。以理多观呢，用心别见，有求法人来问其意啊，答言：我今亦生亦灭，亦有亦无，亦增亦减。这个等于不用问了，问不到答案，他全部都讲出来啊，亦生亦灭，亦有亦无，亦增亦减，它到底是哪一个？他全部都讲。那么一切时啊，皆乱其语呀，拢乱讲。以前人呢，遗失章句呀，就是我们稍微知道的一些真理所在都被他呢搅乱了，他没有办法，这个寻到我们自己想要的。那么二则世人地观其心，户无处，因无得证啊。有人来问，唯答一个字，但言其无，此无之疑啊，无所言说。来问什么拢敢讲，应一字无，什么都是无。那么三则世人地观其心，各个有处，上面呢是户无处，这个呢各个有处。那么因有得证啊，有人来问，唯答一个字，但言其是，是，这个回答你问什么都回答是。那么此事之疑啊，无所言说。这个问真简单啊，不管你问什么问题，拢是你回答。那么四则世人有无啊俱见，有跟无啊全部啊，都包含。那么其境啊，知故啊，就是分支了，其心啊亦乱。那么有人来问呢，答言亦有，那么即是亦无。亦有的话呢，就是亦无。那么亦无之中呢，不是亦有，一切的搅乱呢，无从呢，穷解。那个解就是问，就是诘问了，就是要问出答案来。那么由此嫉妒啊，搅乱心，堕落外道呢，或菩提心，是则名为第五外道，是颠倒性。
不实搅乱，偏激虚论，都是不正确的论点。又呢，三摩中正定之中，知善男子坚离正心，魔不得变。所以每一个开头都会加是这个界定的那个语言。那么穷生劣本观彼忧亲，常老动远，这个是行因。以无尽流，生嫉妒者，是人坠入死后有相，花心颠倒，这个死后还有相，无久就烂了啦。或自呢固身，隐色是我，把身体这个养的呢很牢固，就形象就是我。那么或见我缘，含片呢国土，引我呢有色，或彼前言，随我回护，云色呢指以我，或护我依，行中呢相续云我在色。所以引我有色，引我在色，全部呢，都让人呢这个会迷惑，都呢不正确的这个回答。那么皆嫉妒言，死后有相，那如是的循环，有16相。那么从此后继毕竟烦恼，毕竟呢菩提，两性并趋。各不相处，由此嫉妒死后有故多外道或菩提心，是则名为第六外道。第五因中呢，死后有相，心颠倒论，这个死后还有相这个让人呢都没办法这个接受。又呢，这个三摩中正定之中。知善男子坚离正心，魔不得变。穷生劣本观彼忧亲，常老动远。宜宣慈媚色受降中，生嫉妒者，是人坠入呢死后无相，跟前面呢那个死后有相呢相对这个呢就是这个死后它无相，所以我们这个了解这个所讲的呢，都是不正确的那个观点，这个发心就已经颠倒。那么见其色昧，行无所因观其想昧，心无所续，知其受昧无复连缀，因性呢消散，纵有生理而无受想，以草木同，此直现前犹不可得，死后允何呢？更有诸相。那么应之堪教，死后相无，如是呢循环，有八无相，从此后继涅盘的因果，一切皆空，徒有名字究竟呢断灭。那么由此嫉妒死后无故堕入外道，已经堕落外道了，这个迷惑菩提心，是则名为第七外道，立呢五阴中呢死后无相，心呢颠倒论。那么又呢这个三摩中正定之中，知善男子坚离正心魔不得变。这个每一段呢这个一定都会提起。穷生劣本观彼忧亲，常老动远，于行尘之中，兼受想昧，双际有无，自体相破，是人坠入死或既灰，取颠倒论，色受想之中，见有非有，行迁流内观无不无，如是行反，
穷尽的阴界啊，八句啊回向，随得一言，皆言死后啊有相无相，这个呢都在这个行因之中啊，全部都是好像离我们好远。那么又记啊知行，性迁呢而故，心花通悟，有无忌讳，虚实啊失臭，由此嫉妒呢，死后啊忌讳，后继啊昏蒙，无可道故啊堕落外道，或呢菩提性，是则名为第八外道。第五个已经就是真，就是本体的就真。那只要我们一起念就妄，就不真，不能用妄的心来修道了，他修不成。不管你多生多世啊，千生百世也修不成。一定呢因果要致，不生不灭的因啊，不生不灭的果，一致才可以。然后呢，和尚旃檀，就是啊，已经呢有这个土了，黄土了，跟呢旃檀搅合在一起，沉水、丝荷、新露、郁金、白胶、青木、零陵、甘松及鸡舌香，以此10种，细揉为粉，合涂成泥，以涂场地啊，方圆1丈6，为8角坛，比较大，那么和尚旃檀等10种香，表10波罗蜜，10波罗蜜呢，就是布施、忍辱、精进、禅定，这个般若，然后加呢方便波罗蜜、愿啊波罗蜜、力啊波罗蜜、智啊波罗蜜，就10度，10度波罗蜜，这个加呢这个4个啊，我们比较听到，方便啊是补助啊布施，然后愿啊是补治啊我们的忍辱，力啊就补治禅定，智啊就补助般若，所以啊加个4个波罗蜜啊，就一共呢4个波罗蜜，细揉为粉，表示波罗蜜呢，广为万险，这个加起来10波罗蜜啊，就是万险。然后合涂啊成泥，表万行啊，为心，这个万行都从我们的心啊，这个发挥。那么以土啊坛地，表成真因，就是这一些呀，成道的真因啊，就是这样。那么方圆丈6，表8正道啊，摄以8邪，我们8正道把那个8邪都收摄了，为8角坛，定啊这个坛相。那么8角则方而互圆，8角呢，它是方细角的，然后互圆必圆，然后圆而互方，圆个必细角的，表体用啊不二，体跟用啊都是一，事理呀同归，事情里面有理，理里面有事，然后事理呀同归。上白牛呢，比喻最上根的人，以能不随分别，世界众生业果，3种序呀，3言断故啊，3因不生，没有世界，没有众生，没有业果，那3因啊没有就没有现象，所以狂性啊自歇，那么歇即菩提，为牛粪隔合旃檀，牛粪呢跟旃檀呢，搅合在一起，色成不能直下呢狂歇，不能歇狂，我们的狂不能当下，就已经让它休息了。那么须知修行的2决定义，
就六根门头啊，破持五阴，得圆明觉无生灭性为因地心。那么更加呢，四种律仪，然后又加神咒。那么方成呢，修真道者，玉和黄土，然后加10香。那么旃檀，不是呢，我们前面讲那个北俱泸州呢，一支可以香40里，6支的价值啊，就是我们娑婆世界还不到1两就可以买我们娑婆世界那个《执法真》里面记载吃呢罗山的白檀这个白檀是。那沉香大概我们现在都还可以买到沉香比那个老山呢还贵一点《义物志》里面有记载说吃入南国，凡欲取者呢，周是着地积久呢朽烂，那么其心自坚入水则沉沉香。那么诗和这个巨汉诗呢里面记载出呢这个大秦国和知香呢兼其枝谓之诗和或叫做诗和果。那么新路南方这个草木里面记载吃呢大秦国海边的大树。生于沙中剩下呢这个四胶流沙呢流色呢沙上性止痛它可以呢使我们的那个疼痛。那么玉经这个《说文》里面记载玉造乃百草之华，眼人呢所供就是贡献荒物玉人呢导而这个竹枝以这个降神。那么白胶本草呢里面记载这个伤椎间呢都有4如白杨10大如鸟卵跟它加能除恶气气呢苍疹。那青木南山义物志里面有讲是草根能悟艳媚状如甘草，形状呢好像甘草那个这个青木呢它可以悟艳媚，就是我们那个鬼压床在睡觉的时候身体都不能动了就是那个鬼压床用这个青木可以治疗。那么灵岭这个南岳志记载叫做燕草，又名呢熏草持凝灵群山谷间叶如柔韧，能止经明目甘松持凉州之山，能和众香，可除掉腹胀亦能下气肚子胀气可以下气。那么鸡舌义物志里面记载吃这个薄粥云氏草微，乃汉时上司郎韩之这个做事者设或酒壶则能令人参这个口皆香也叫做丁香。那么场地者即密教部所谓的画地为场既名坛，必须其土，故先除地为场后别取黄土和10种香于其堂上以泥涂起令成坛像，在室中央此事楞严
那个坛场之法事。那么坛心那个坛的中心是一金银铜木所造的莲华，华中的安波，波中的先圣8叶的露水。那么水中随安所有的华叶，取8缘境各安其方，围绕华波境外建立16莲华，16香炉坚华铺设，庄严香炉烧纯烧成水，无令见火无看得会。此名坛中所设庄严，随力为之不必机止。那么坛心表这个中道的因心，真如的本体。莲华表因果同时染净不二那个莲华就是它的因跟果同时。那么手造表真如的位中本无因果染净，已能随缘，故成染净因果也所以我们了解这个佛性真如之中都没有名相波这个应气表如来藏事理圆融，随众生的心应所知的量。那8叶的露水表中道成真，所能也妙定，随安华叶表幻闻熏修中道的妙慧。那8境安方表众生本有8事，大圆净智不离当度沿绕华波表妙慧依我们来常心。境外建立莲华香波表依慧花行能够实行。从性起修，各须16者表自行8正，化他8正8正道自行8正道，然后化他度化他人一样8正道。那么坚华铺设庄严香炉表戒慧护严还修自性纯烧沉水无令见火表无相妙戒在惑而不染惑业就是迷惑我们在凡尘被迷惑造了很多业，我们能够不染。那么起白牛乳自16气如为煎饼并之砂糖油饼如米丝壳蜜浆陈酥陈蜜，以莲华外各个16围绕华外，以奉之佛及大菩萨。此名坛中所现的供养表称性所起就是从我们的佛性所起来的所有一切这个动作行为。那么禅悦华习所谓的8正道位各个16沿绕华外表一一正道，各具自行化他这个自行8正化他一样8正道。以奉之佛及大菩萨表于正禅悦华习正道之位这个因心而相果觉，每以时时落在中叶，起密半生，用诸山河坛前别安一小火炉以堕罗婆香这个煎起香水沐浴其炭，
蓝令呢讽刺，头饰呢疏密，以炉焰炉内啊烧令啊烟尽享佛菩萨这个美仪呀时时即呀日中午时之时这个我们呢中午这个午时啊吃饭的时候，那么佛以日中受食，故每日以日中自享，就是献供若在中夜佛不受食中夜晚上呢佛他不接受唯以疏密烧令烟尽享之那么午为日中，子为呢夜中午时跟子时刚好一个在白天的中午，一个在晚上的那个中夜就是12点，表之呢这个圣味必须中中流入密华之经，思呢为如之经，皆是味中之上味表耳根圆通，妙妙稳心半生中士，三合成事表中道定心，坛前呢别安小火炉，表耳根一门，从此深入斗罗婆香呢这个义物志里面记载白毛相出鬼神国或呢海边国，那么此方我们呢这边没有所以不翻，或呢翻成香草，已知兼随玉炭，表戒根清净，咒力慈喜，我们用咒的力道来辞掉我们的那个习惯性正住皆具这个正习跟住他全部都具备。而花正定是真修，头梳炉内表从妙心，修耳根三昧，烧令烟尽表出于稳中，自空觉举眼，空手空昧享佛菩萨，表生昧寂昧，寂昧现前，所有的生昧都已经没有了寂昧如如不动的佛性就显现在眼前。那么令其世外偏贤观法，以谈世中势必肤色，十方如来及之菩萨呢，所有形象是外谈尊相，令其世外，即呢八角坛之世外遍贤观法翻呢表密咒，有吹邪辅正之力。那么法表密因，为十度万行之中，以坛世中四壁肤色，表一真法界，具四法界十方呢如来表觉果菩萨相表因心那么应以当阳张卢僧奴释迦弥勒阿主弥陀知大变化观音形象，那么皆呢金刚藏安其左右，亦是梵王乌痴色魔，并燃地切痴金突利以毗妻子四天王等频那夜叉张以门前左右安置。那么应以当阳正位张卢舍奴这句呢毗卢遮奴翻这个有翻成呢有三个这个意义一个遍一切处遍一切处就是法身。第二个净满就是自受用身。那么第三个呢
光明啊遍照，就是他受用身。那么三身呢一名，三个身呢一个名，张如生如，同为啊真身，这三个呢全部都是真身，唯一真法界啊，极常真主，就是我们呐，极常如如不动的那个真主，乃报身智慧，就是报身智慧。然后释迦牟尼佛就是能忍啊，寂寞及应身的慈悲。那弥勒啊，我们呢宗教执事，当来教主，二处啊，就是东方，慈引我们中文叫不动，居东方群动之首。所以呢，我们了解啊，东方群动叫做不动。表动中啊有不动智，那弥陀，我们中文叫无量寿，无量无量的寿叫做弥陀，居西方极乐之邦，表以这乐无言辞以乐给我们众生快乐，无言大慈，知大变化呢观音相。如前文所明啊，众手臂目等变化显这个显教啊圆通之主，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个圆通古佛啊看到我们娑婆世界啊没有坤道修成佛，所以他呢就转世啊观世音菩萨来修道，带领呢坤道修道，所以要了解说，就是圆通呢，这个古佛。那么金刚藏，常领金刚呢，护保护执咒之人，伏魔持障，降伏啊，那个魔持掉我们障碍，乃是啊，密教啊圆通之主。安其左右表显密啊，显教跟密教全部啊齐彰一起啊都彰显。那么第四就是忉利天的天主，梵王就是呢这个色界啊第三天的天主，不犯欲尘啊，就是啊那个欲啊所有形象的欲啊，他都不安乐，即痴缠的天王。那么乌痴色魔即火头金刚。那么难地讲即青面的金刚，那个金突里，我们中文叫做冤觉呀，冤觉都打开了。易金刚的译名就是另外一个名称，毗基子及毗卢神变，四天王及东西南北啊，持国天王、增长天王、广目天王、多闻天王，毗那及枝头使者、夜叉及象鼻使者，门侧左右啊。示范等众有力啊外附，即表邪，即表吹邪显正啊，把邪吹破了，显示啊正法。又起八境互显虚空，以坛场中啊所安之境方面啊相对，使其影像啊重重相胜。又起八缘境啊，互显虚空，表知佛果位啊，转入四乘大圆镜智，从如来藏普照十方尘刹，以坛中所安之境啊，方面啊相对，表佛心众生心啊不异也，佛心跟众生心一样，没有不同的。使其影像呢重重相摄啊，表色互融，能够呢互相呢融合。于此其中呢自成典礼，
十方如来自大菩萨阿罗汉号，恒以60诵咒为坛，自心行道一时常行108遍那么持纠正的那个节持，于吃7天之中自的典礼专制其心，诚恳不二。凡人之修道必须归敬皈依敬礼三宝，以为最初的方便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三宝佛法僧就在我们身上。那么十方如来佛宝、菩萨罗汉僧宝持诵心咒法宝，恒以60之中持诵佛顶心咒为坛，以自成心经自成的心经行道场，每一时为坛常行108遍此非指这个前奏，乃指呢那个心咒及最后的那一段从哆兹托安阿罗尼舍提毗那跋舍那陀尼盘陀盘陀尼跋舍那邦尼盘不寻独利翁盘所波诃这一段叫咒心。那么诵时要身口意3业相应，智能成像非常有功效。那么60行道呢，60顶礼藏成不思议力加披自道行。那么行道经行呢，就是在坛中的空间如时钟般的行走和打坐同样的功效同样用功。第2期中一向的专心发菩萨愿，心无间断。我毗那耶先有愿教毗那耶的戒力。那么此第2期中一向发愿，即曰一向不拘60，即曰专心不杂礼诵礼拜跟诵咒就不掺杂了，唯有专心发菩萨愿，务必心相续，念念无间。那么此恐心生退懈怠加以坚固之愿。我毗那耶就是戒力先有愿教愿力之教。那么第3期中于12时一向持佛波达拉咒，是第7日十方如来一时出现，净交光处成佛摩顶。那么此第3期中一向持咒15间歇时间没有中间停的，咒无片限你要诵几遍都没有限制。这样持咒遂能以精诚感格尽力克功。是第3期末日十方如来一时出现于坛室之中，净交光处佛身即在净现，我身亦在净现亲承知佛所摩其顶，圣环不隔，重重无尽感应道交。那么举以道场修三摩地，能令如是末世修学身心明净，犹如琉璃。阿难，若此比丘本受戒师及同会中10比丘等，其中有一不清净者，如是道场都不成就所以不能一颗老鼠屎或一粥一锅的那个粥比丘本受戒师及同会中10比丘等其中有一不清净者这个道场就不能够成就。
居于道场修三摩地专修还文功夫，不令呢一心落于生尘，就是不要落入生尘，念念能够照现，照见我们自己的本性，心呢在定，心都是在定中，在性中，慧心成就，以定心为亲因，道场持咒呢为助言，因缘力能令如是之人，虽在末世修学，亦能发挥开悟，则根尘世心应念化成无上之觉，故曰身心明净内外应彻，犹如琉璃，一切之法无不行现其中。但若会中有一不清净者都不成就。那佛圣不临，那么龙天不护不保护正令就难修，妙悟难发。从三七佛端坐安息，经100日，有利根者不取于咒得须陀洹，纵其身心圣果未成，决定自知成佛不谬。如问道场建立如是。从3期以后端身正坐，寂然安居，经过100天，勇猛精进修习王成造性的功夫，有利根者即得须陀洹果，断分别见惑，那个见惑88识都已经断了，为见到位。那么纵其身心分别思惑乃在，那个时候还在，圣果未成，决定自己知道成佛之事不虚谬，绝对会成，自信即佛，更不在疑不会怀疑的。汝问道场建立如是。那么阿难顶礼佛祖而白佛言：我自出家，是佛骄爱，求多无故为正无为，遭彼梵天邪事所禁，心虽明了力不自由，赖意文书令我解脱，虽蒙如来佛顶神咒，敏付其力尚未亲闻，唯愿大慈从为宣说，憋就此会之修行备，为末及这个当来在人为者成佛密者深意解脱。那么此情重说为利今后。那么以此会中一切大众普皆咒礼自闻如来秘密章记，而是如来从肉髻中涌百宝光，光中涌出千叶宝莲，有化如来化身如来咒宝莲华之中，将说神咒先现化佛，先呈现化佛，从肉髻之中涌百宝光，即无见顶相，要看到佛的顶相看不到，无见看不见的，表如来常法身离光从顶化，表般若妙智光涌百宝，表解脱大用，千叶宝莲表依妙智而化这个圣因，有化如来咒宝莲华，表因果一气，顶放十道百宝光明，一一光明，皆遍视线十恒河沙，金刚密机净3尺5，遍虚空界，此乃密中之密，以从佛顶知佛顶，放宝光之宝光，表施咒真中之真，妙中之妙，由一顶即放10道光，
即百宝色，表如来藏性呢，严含万法，其体清净本然，周遍法界，内密菩萨之德，外现金刚之机，情三世外慈无降魔，密行化导，遍虚空，显现威力。金刚呢，遍界者，表寻猎发现，生善灭恶随缘妙用。那么大众仰观呢，为爱兼报，求佛哀佑，一心听佛，无见顶相，放光如来，先收神咒。那么法会大众见佛从顶放光之中化佛，化佛复从顶放光，光中示现金刚密机，世出稀有，唯有这景仰观察，为爱兼报，为其为爱及德，二者呢兼具求佛哀临护佑，一心呢听佛，无见顶相放光如来，宣说神咒，正表无为心佛，无上心咒，以显如来藏心微妙不可思议。咒者咒愿，佛说此咒正咒愿众生断后正真。断掉迷惑证我们的不生不灭的佛性，隔凡成圣，把这个凡心凡人清除掉了，成为圣贤，具知不测之威神，而有难思之妙用。那么神咒呢，还有5会，共427句，2620个字。那么5会呢？第一个就是譬如真法会，第二个释迦应化，第三个观音合同会，第四个刚刚折射会，第5个文思红传会，都知道之前是皈依之佛，菩萨圣贤等，及这个咒愿加披灭恶离难自安自下方收的这个咒心，其是秘密所能言，是如来藏心所成，故曰心咒。那么又引咒心，末3字娑婆诃，翻成中文就是即是成就。道理知道了，要努力去做，要有成就。即令我所做知行合一，是得成就。那么此咒心呢，是5会之中的精要之意。如有力者全部记持。有力就表示2620个字全部都受持，最为理想。事后无力呢，可持此段的咒心。确信它的功绩它的功效非常殊胜，自收呢成效。那么众生之根基显密不定，有的是显说而获益，有的应从密说而获益。虽显密这个护成，然皆发明大佛顶如来藏心，不思议之体用。那么资经神咒呢，接力这个不欢，即5种不欢中秘密不欢，另外呢有多含不欢，有尊重不欢，有顺古不欢，有此方没有不欢，5种不欢。那么以这个天台四悉檀来解说。那么诸圣呢以四法遍知众生，一个呢就是世界悉檀，随方呢易说，随的地方不一样的说法，令生呢欢喜意。那么第二个为人悉檀，
就是生善意啊，能够呢生出为善行善的那个利益。第三个为智啊悉谈，就是破恶意能够把恶呢都全部破除了。第四个第一悉谈这个入理啊能够得到利益，进入真理。那么此四悉谈全部都是利益我们呢这个众生。如上根之人啊，诵之可得入理义。那么其次以诵咒啊除恶习，得破恶意。其次以诵咒啊远离杂念啊，得生善意。那么其次以诵咒啊摧邪扶正令生呢欢喜意。那么大端圣贤弘化立有呢显密啊恶教离医疗病啊率有恶徒一则啊受荒则显收病源药性啊及炮制之华如佛的显教。那么二则啊受药则都不显收但为以药啊令服啊愈病而已，不必啊求之啊何药何治如佛的密教故今啊这个受药啊不必求解。若解啊咒它意义啊就丧失了。此深信啊不疑一味持之啊身口意啊三密相应，念不生啊自能得到咒的利益。那么秘密啊少昏应之三义啊类尽一离法力，为以一字含无边的妙理而称呢陀罗尼这个总持总一切法持无量义师之威力啊全具守正之理。第二威德力，为呢知佛菩萨威德深重巨大势力，称其名号啊随愿如意。第三个实以力，佛菩萨悯众生故啊出诚实语作愿呢众生离苦啊得乐隔缓成圣故诵之啊可随缘成义类似啊大略的来细述这个三义。持之呢可得到啊不可测的那个神通。然悉啊确信一定呢要自己呀从内心中产生那个信心专持功满，方收成效。若犹豫间断中错或不如法而谤呢施咒无功者，遭大呢最苦。悉知幻光如来收持神咒正是入道最初方便，持之自可远离磨难，断后正真转烦恼以得菩提出生时而入涅槃所以这个神咒的那个咒我们在这边就没有写下来还有给各位呢一本那个小册子就可以拿来这个持诵。而乃是佛顶光记悉达多婆达拉秘密切头微妙章记这个咒的全名以咒从佛顶光中化佛所说，光而言记者为呢这愿往交柔如大佛记顶表尊胜光表威灵记及神用就知此咒全如来常心成咒。此心呢不吃皮相用这三义。秘密切头隐秘深密，为咒中亦有切头颂精微奥妙，就是大段句就是细分微妙章句大段跟细分一一呢皆不可思议。出生呢十方一切之佛
十方如来因此咒心得成无上正遍知觉，名秘密咒心之功用十方一切之佛，所以出现于世是成是生成佛者何也？皆有十方如来依此咒心以为密因修正了义知菩萨万行，然后圆成果地修正，所以得成无上菩提正遍知觉即是菩提治国，了知心生万法为正知，万法为心为辩知知佛因心果觉，始终无二。十方如来执此咒心，降伏之魔，自知外道。十方如来成此咒心，咒宝莲华，应为成果。十方如来何含此咒心，以为成果转大法轮。十方如来将欲真多为魔外所扰就是波旬魔王以及外道所干扰，不能速成。那么执此所以执此秘密咒心为金刚密剑，降伏一切的五阴之魔，制服断跟长，把那个断剑长剑都把它制服。那么既正真了以后，现譬如生如身就是果报身，遍游法场世界，咒宝莲华，应为成果，随类现身千百亿的要现什么身都可以。那么一转法人必于无碍之中含此正言法常，转大法人。十方如来持此咒心，能令十方魔顶受记，知国未成亦以十方猛佛受记。那么以此咒这个咒心能为成佛之本，自成道以后能十方慈悲摄受魔顶受记治国未成亦猛佛能够受记。那么十方如来依此咒心，能以十方拔济勤苦，所谓地狱恶鬼畜生盲聋阴阳冤真秽苦，爱别离苦，求不得苦，五阴炽盛苦，大小之恒，同时解脱贼难、兵难、亡难、遇难、风佛随难、饥渴贫穷应面消散能以十方拔济勤苦，藏神咒威力，得离苦难苦难有8种地狱恶鬼畜生北济如舟，盲聋阴阳佛前佛后，四字变聪第8长寿天。以此8种不堪受教，难入佛法，故名为难冤憎会苦爱别离求不得，五阴炽盛并生老病死和八苦以难言之。那么大小之恒那么记《药师经》里面记载大有9种，小没有数量，然可这个具收。那么且9恒者这个病不服药那个一定会死掉了本不当时有不服药，然后死掉了，名为恒。第2，被王华所诛戮看今天的报纸昨天有6个死刑犯被枪杀了就是王华所诛戮。非人夺其精气这个3就是非人夺其精气
就是那个胆气鬼，吃人精气的鬼，第四啊，就是火焚叫会修，第五啊，水逆叫最阴死，第六呢，恶兽啊所啖，去有迄杀也好，把叫将，第七醉山羊，拔了，第八毒药，第九饥渴所困啊，不得饮食。哇，这个叫做九恒。那么同时解脱啊，贼、兵、王、欲、风、佛、水难、贫穷、饥渴。那么以上的之难啊，应其手念啊，秘密的咒心而得消散。只要你诵咒，都不会遇到这一些事。那么十方如来随此咒心，以十方四善之事，四威仪中啊，行住咒，供养如意，恒沙如来，会中推为大法王子，就是菩萨。十方如来行此咒心，能以十方摄受清音，令之小圣啊，闻秘密藏，不生惊怖。十方如来诵此咒心，成无上觉，作菩提事，入大涅盘。十方如来观此咒心，放灭度后，护佛法事，究竟自持严净啊，戒律悉得清净。十方如来随此秘密咒心威力，以十方世界四善之事，以彼能为学者啊，随方解狐，随他的那个障碍十方眼道也。那么行至咒啊，是位之中，各有应供之物，各令呢随心，故曰啊，供养如意，恒沙如来法会之中，自佛转轮，弘扬法化，推为大法王子，成少法王嘉悦。若非咒力啊，岂能骗世啊之佛也？十方如来摄受清音，以力解亲言，互相因依呀，自虽成佛，念彼善在十方，亦常行持秘密咒心。摄受护念纵使都在小圣，亦成咒力加披，成就大智，堪受大法，闻秘密藏不生怖心。诵此咒心，成无上觉，入大涅盘，化言寂闭将欲归真。一灭度的时候最后遗言，护主佛法，少具之事，令得究竟自持严净戒律。若我说是佛顶光记，萨波达拉咒，从旦至暮，声音相连，字迹中间亦不重叠，经恒沙劫终不能尽。一说此咒名如来典。那么极显其字迹之广，如华严所谓一字法门，海墨思而不尽也。用海当墨水来写书都不尽。此无尽乃耶知佛要用，并非众生用。汝等有学未尽轮回，发心自成起阿罗汉，不持此咒而作道场，令其身心焉知魔事无有是处。所以这边导跟我们师弟讲，说我们还在有学的阶段
还是程度低，还没有度吃轮回，还在轮回之中，那我们发心至诚要取阿罗汉，然后不持此咒，能够做道场，身心没有魔事的话，就没有可能就一定会有这个魔事。而那肉之世界随手国土所有众生随国所生画皮别月只是白蝶失邪此咒，至于香囊世人新婚未能送意或带身上，或施载中，当知世人尽其身中一切诸毒所不能害。所以他讲这个我们的这个日常生活里面纵然没有办法这个诵咒，只要你把它写下来，然后你放在身上，那么一生之中，这个所有的毒都这个害不到我们。那么三国以前皆名有学石头含斯团、阿那含到阿罗汉才叫四国四国阿罗汉所以三国呢这个以前都有学，以未能还没有办法这个离开分段的生死，所以有始于轮回。那么落花自诚自己诚恳之心取阿罗汉，设若不得此咒而做道场，欲令身心清净远离魔事无有是处，就是一定会有魔。那么若能施写带于身上，或书载中，把它写下来放在家里粉壁俱可都可以，写在壁上也可以。那么当知世人尽其有生之年，一切的之毒所不能害。那么一切之毒当分内外，内则贪嗔痴三毒，由持咒治疗我们的习性渐以心化可以把贪嗔痴渐渐的化淡了。那么外则毒蝎所有的蛇蝎所有毒类由神咒威灵趋于远遁容离开我们的故所不能害。而那我今为汝更说此咒救护世间，得大无畏成就众生出世间智那降生此咒有护身助道之功心田说之佛要用，今则为汝更说此咒救护世间出世间智。若我魅惑末世众生有能自诵，若教他诵，当知如是持诵众生佛不能烧，水不能溺，大毒小毒所不能害末法之事魔强滑漏，众生修行未免多障亦免智障受这个诵此神咒亦免他障教他诵此秘密神咒，如是持诵众生自行化他即得其意自己诵或是劝别人诵，都能够得到利益。佛不能烧，水不能溺佛有内外水亦有内外。内佛好像忆佛嗔佛生气也是佛欲望也是佛。外佛则从言而起内水如爱水外水如这个节水那个大水水灾。这样子神咒的力道自然不能不至于烧跟溺。那么大毒如瘟疫好像那个沙士
这个灰点，SARS 啊叫做灰点，那个流行啊就是瘟疫。那么小毒啊，如那个蛇蝎，如此之毒啊，都不能害。如是乃至天龙鬼神，惊奇魔魅，所有恶咒啊，皆不能着。心得正受啊，一切呢咒诅，燕蛊毒药。金毒、银毒啊，草木虫蛇万物毒气啊，入此人口啊，成甘露味。那么天龙即八部之二天龙八部两个，无福德啊曰鬼，有福德曰神。得天之灵曰精，得地之灵啊曰奇，专以藏道曰魔，一以后人曰魅，魔魅，此等皆能用咒以害人，故云恶咒。如意秘密神咒，则如夷臣养以顺风，皆不能着。那么心得正受持咒持成三昧，持字能守双往，不受之受明得正受什么都不受叫做正受。咒诅这个燕蛊毒药这个燕蛊者施毒，又西南夷所这个蓄养，有石虾蟒蛇等类。毒药者毒为鸠毛利酒沾尘即死。如上呢燕蛊毒药，皆能毒害于人。加以咒诅之力则百发百中。那么此以邪兽不能动，恶咒不能着，其究竟坚固是三昧。金毒银毒则金银入药便能发毒。草木虫蛇即此四类以万物毒气盖之全部包含。那么入此人口成甘露甘露味甘露为不食之神药，饮之者得益良多如鼎有灵丹而顽童钝铁入则成金底下还多了。那我们剩下20几分要给各位提问。有要问吗？我们一口气就把这一段蛮长的，我们都比较少接触的啦，都讲好，请说。刚才讲到清凉体跟红体，9节8节72节，那一共也是9节而已。应该是白安体108节，是谁啊？刚才有讲是讲到白安体72节。有81啦，或者可能讲错，81、18再9，是不是108？刚才到12节。这个久了啦，把它忘了，很多节都没记哩它减少。现在我们灾难太多了，所以少一点比较好。还有吗？好，请说。学同事，请问一下刚刚那个170页就是说今天所讲的有地方都有提到说
60行到60行。这个后学刚没听清楚，请问60是哪60？60哦，它一个时辰有2个小时啦，啊6个时辰12个小时啦，啊60行道60就是持咒啊，就是半天行道半天持咒啦。谢谢。那还有我想请问就是，刚刚有讲师有提到说檀香跟檀香粉一起点檀香的话，益处对我们来说很多。那或者想知道说檀香的点法是家里面点是整天都点的，还是有那个味道不点一段时间就好？这个看我们假如说已经都没事了就可以这个选择性的啦，觉得说有那个不好的机会飘来了或是情绪不稳定了再点。那假如说我们处在一种过得很不理想的状态，那你可以这个每天都点。因为那个可以改掉无形的，又可以稳定情绪，所以这样呢，我们一段时间我们自然整个会改变，把无形的赶掉了以后我们自己那个自己本性都会容易这个呈现，它本性一呈现以后清净那应对事情就很恰当。那假如说我们情绪不稳定，本来都没事了，被我们一应对了以后，事情越多越不理想，然后呢被别人指责也更多。那假如说我们都稳定了处理事情都很理想，是上策都没事这样过得就会很清净。谢谢刘讲师。那后学还有问题想好，请说。在170页的170页的第一行有说国语日中受持，故每日日中事想，若在中间我不受持。170页的第一。没受持时的时间嘛。对，那后学的意思，对，那后学的意思是想请问说这样的意思跟我们初一15分献供曾经以前佛堂就是给大家方便，因为隔天假如有上班的话，都会用晚上的11，就是子时的时候献供。那曾经那个好像是他的那个白水圣地平坎的时候有说，就是曾经说怎么3更半夜把老母吵醒在心中，那这个跟这个有没有关系？那自己说献供是不是因为家里有佛堂的话，我都希望说全家一起献供，那孩子也可以学习一些佛规礼节，一起献供。但是呢，因为现在都是上班那做题的时候不是很配合我们都会，或许是为了让孩子也能够一起所以我会有时候想说，是不是晚上子时的时候献供也是好的，还是说像是回归佛规理解的？请讲师，谢谢。好，请坐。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开法会的时候献供什么时间？早上什么时间？8点半就就献供了那么早那么快老前曾经讲过了我们献供的时间以10点早上10点就是我们开法会献供的时间就是10点，那个时间是最恰当的。可是我们要了解现在我们开设佛堂，就是要给我们能够早晚献香，能够亲近自己的不生不灭佛性
所以这个我们现在就是广开方便门了，我们自己就是在生活方面，全家能够一起来献供，来拜，这样的话，这个灵济我们家里那一种向心整个都同心，是施益方便法门，并没有规定说你一定要什么时间，除非是开法会啦，开法会它有固定时间啦，所以都那个时间是献供，所以这边写就是说佛都是以午时来接受了，可是我们要了解到既然都已经成佛了，他有没有说今麦什么时间爱吃饭，今麦时间唔免吃饭？有没有？我要吃饭嘛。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拜是我们拜的人的全部都是拜的人的情形啦。那个跟佛你没有拜他，他也成佛了啦；你有拜他，他也成佛了，都没差啦。他不会说你一定都要几点给他拜才会使，不会那样啦。可是因为就是佛教弟子是不是很广泛？就是要有一个规范就是给他们吃饭时，他们就是整天之中就是要来行道修道嘛，所以就有一个比较硬性的规定啦。那我们要了解到水里的莲花，我们是火里栽了，所以就已经都不同了，我们就是能够去体会那个意思，重点就是在尊敬，尊敬借着尊敬这一些仙佛来回归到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我们平常尊不尊敬我们自己佛性本体？可能很少假如说我们能够尊敬自己的佛性本体，那个叫做自爱。你非常自爱你的人格就非常的清高。那因为我们都没有自重都是应付有没有？我们有没有应付？没有。所以我们要知道说，我们借着早晚献香，借着初一十五献供，然后我们把那个尊敬的心能够找回来，对这个所有的佛菩萨尊敬，然后回归到我们的不生不灭佛性也是佛菩萨，也要尊敬那我们尊敬了我们的不生不灭佛性本体了，我们的行持行为就不一样。看重自己一定也是看重别人。那尊重别人的那个叫做供养之佛。可是我们现在能够尊敬别人大概就不容易尊敬自己都做不到了这样，所以就是学啦，真的要我们设立佛堂，要我们学，就是尊敬，你能够尊敬所有人，就是供养所有知佛，知佛你都供养了，所以这样你就生死得本，能够就是能够平等，见性是功平等是德，德性就能够建立。我们现在之所以没有德性就是我们都缺少供养之佛，都不尊敬所以缺少德性也就没有那自古以来都是以德服人没有用霸道来服人的啦
一定呢要用德。那德的建立啊，在我们内心，内心啊要建立平等，人与人之间平等，人与物之间平等，物与物之间平等，都是平等，这样德才容易建立。一建立了以后啊，你有德，自然啊就能够感召所有啊，幽冥鬼魂、魑魅魍魉、凶神恶煞、日月游神，都拥护。能够拥护啊，你就不会有什么横难，不会有这一些不好的遭遇啊，就可以度化很多众生。因为你的所有行为啊，众生会敬仰，会想学，度人就容易了。所以不是说研究心理心法拢无看人啊，都拢无爱出来。好像是毒药嘞，所谓毒药跟甘露啊，毒药跟甘露一样啦。为什么？因为我们善用了，就是甘露；我们恶用了，就是毒药。所以我们是真的不是说不参与呀，整个那个道场的一些行动，而是说没有意义的我们不参与呀。那有意义，我们很努力去做啊，不会说不参与啊，可是就会发生很多问题啊，拢无爱出来，伊就是去听心理心法，我糟糕，贴标签。你们有没有被贴标签啊？理想还有吗？好，请说。讲师好，刚才有遇到说被鬼压床啊，那是为什么会这样发生？如果真的遇到，该怎么处理？那个厌魅鬼啦有时候我们老一辈都会讲，就是我们的睡觉的那个头顶上有8颗的牙，有那个蜈蚣8只脚啦，就在我们的顶上我们大部分都会被它压，然后就动不了了。那我们要了解到那个厌魅鬼啊，他压我们的时候啊，他为什么敢压我们？我们要找到原因啊！伊那刚搞我安尼饲的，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只要你本身都已经累积非常多的那个德，非常多的善，又修得佛性花枝光明，他敢压你吗？绝对不敢。保护都来不及了，哪敢捉弄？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在根本上去培养，从你的内心去培养，那一些，那我们就想厌魅鬼，厌魅鬼你也是喜欢转世当人来修道成佛啊，你不应该累积那一些罪恶，你要帮助众生来成就。所以我们在平常的时候不管有形无形的，我们都尊敬他，他就不会来压床了，就不会。那真的，假如说你被他一压了，保持清醒的头脑，跟你说，只要你哪个地方能动，你就破了他的那个鬼压床。第一个，先心动，心一动身体都还没有办法，可是你一心动了身体就动了，身体一动压你不住了，这样会吗？还有没有？讲师这边有提醒在问说，我们修道人如何来看待
那个世界末日。这个我们昨天经过了哈，这个好早以前哦，就一直在讲哦，这个1012啊，12月21啊哈，然后又大概是几点几分啊，都会说嘛，哦，那因为好多这些科学家都用实际的去这个推测演练啊，说不可能发生啊。这个世界末日啊，不可能发生，因为我们要了解到那个要彗星撞地球了，我们才有世界末日。可是现在我们在地球里面修道的人成道很多了，有没有？成道了以后啊，他在扶持地球，一直在保护地球。然后啊，我们要了解说，我们这个地球的这个外围啊，是不是有那个风力啊？在衬托，风把咱这个地球啊，破掉了，对不？所以一个大气层，对不对？啊，所以啊，只要你接近这个地球的附近，还没有到表面啊，就被我们那个大气层啊，把它推到另外一边去了，所以它撞不进来了。不会撞进来，除非说你去发明太空梭，然后啊，算准中就能，可是它太小了，太小才能够钻进来。那卫星的时候它太大，就会被这大气层啊，拨到旁边去了。所以我们都自己吓自己呀。那个是内心一直想说。世界末日了，我赶快要解脱了，我都在受苦啊，我苦得要过去啊，末日若过，我就拢无去就好啊，那么好吗？还在啦，当然我们这个世界毁灭了，各位就可以了解。那个谢谢你，我们老师说过啊，你看我们这个累劫累世有没有？颜慧跟我们的六道轮回，我们都已经经过那么久那么多了啊！老师还期望我们能够有记忆，我们这一点点记忆也没有。其实老师的意思啊，是要我们去探讨，去追，从真理的角度来追，说我们这一生这一世怎么来？然后我们有没有前一生前一世，有没有下一生下一世？然后我们追到后来的时候才了解，身体是有了，一直来来去去啦，佛性是不生不灭。那天地之间，有小人为，有大人为，还有你看我们这个整个129600年，你看我们地球的形成啊，它几亿年啊，对不对？所以我们要了解说，那个一个我们能够这个讲得出来的那个言会啊，一言12会，那个运转啊，它是从生出异灭啊，演算，它是确实啊，我们从隐会降生到现在啊，6万年，然后它地球啊109600年有6万年啊，刚好有形象，有6万年是没有。然后我们接近啊，这个人灭，然后地球混沌，下一言会。南极老先生不是讲过吗？自从老先生成道以后啊，几个言会？就已经7个言会啊，对不对？那我们知道几个？我们一个也没看到我们是身在其中啦，都无看，无像阮南极老先生拢徛在悬悬在看咱，所以我们要努力修，然后呢，我们到南极老先生身旁，跟老先生一起来看，说你第8次我们看第1次，我们第1次看，然后啊一直啊它有第8有第9啊，一直转啊，那个没了没完的啦。可是我们的佛性啊，它如如不动，不动了，
哎呀，我们就是要了解啊，我们这个不动的佛性啊，很亲切，哦，就是跟我们在一起，哦，或许就讲啊，哈，我们很难去知道说，那如如不动，哎，我们用了照相机啊，哦，相信我们有玩过照相机啊，都知道我们那个按快门的一刹那，哎，镜头不能晃动，你一晃动哦啊，模糊了，对不对？那假如说我们各位都认为啊，都底下点嘛都点呀，那我们整个头动得很厉害啊，对不对？有没有？有没有动厉害？啊，你看你在动的时候啊，看得清不清晰？看得一样很清晰啊，什么都是看得很清晰，会像照片啊，那个模糊的状态啊，对不对？为什么？就是因为如如不动，所以你看的景象啊都很清晰。这样了解了吗？我们的佛性啊，如如不动，动是身体，身体是四大假合，所以宏图啊，众缘际会借我们用的。我们的佛性本体啊，如如不动，充在整个宇宙虚空。像我哋家人来落大雨啦，足寒啊！我撑伞呢，各位还可以看我那一只伞都还是雨水，还穿夹克，很冷。结果一下来这边，又没有雨啊，又很热，所以我现在适应了啦，很冷很热，很冷很热我适应了，已经还可以了。下课。各位讲师、各位坛子、各位千贤，大家好。我写占道天师的老天欠大德，以及感谢各位千贤给后学机会学讲。我们呢，这个楞严经已经讲到一半，已经有50集呀，50个礼拜。他把我们前面这个上半部所讲的那个是正修，那我们下部是助言，帮助我们修道。那正修部分呢，我们就一定要透的了解。已经呢把DVD 跟那个 CD 呀，我们都已经寄过来了，就在我们两边。这个 DVD 呢用小的整理包装的50片，一片1集50集。那 CD 呢有100片，一集有2片。各位呢可以拿回去听。也希望带给亲朋好友，也让他们看，也让他们听。那我们呢就讲这个楞严经170几页。是6讲到第几页？174啊？不是100。一切恶心，174页的中间一切恶心呢，并诸鬼神这个残心睹人宜如是人不能其恶凭那夜叉呢知恶鬼王，并其眷属耶领深恩，常加守护。这个是讲的我们那个楞严咒它的那个功效。它有这个我们前贤就问说我们的那个弥勒真经跟这个楞严咒它的功效两相比较是
怎么样？各位有没有这个疑问啊？没有，没有是最好了，因为法不能比，没有比啦。那稍微了解一下状况呢，就是弥勒真经啊，是我们弥勒祖师掌天盘，那个叫应时啊，应运，所以啊，在这个时期啊，功效都非常显著。那楞严经是十方之佛他们修正啊那个心灵的结晶，并不是只有释迦牟尼佛他讲，不是，是全部啊修正的那个佛菩萨呢所累积的，所以他呢是等于不管是哪位那个仙佛哪位佛在掌这个天盘，它的功用都是存在，都一样，所以比较是长远，纵然我们弥勒祖师掌天盘的时间过去啊，他那个楞严咒啊，它功效一样还在，一样的。各位前贤没有拿到那个楞严咒的解说吗？有没有？我们有送过来啊，有没有？不是那个小册子哦，是用那个V4的，有10张，然后解说，有没有拿到？啊？没有啊。是这样的，有放在我们那个两边的旁边啦，各位可能都没有注意啊，没有看，没有拿，因为呢，我们持咒啊，就是并不说要了解里面咒的含义啊，可是因为很多人对咒的信心都不够，就是没有信心啦。那么那一篇呢，就是把那个里面咒的含义啊，稍微加以解说，让我们说在诵的时候啊，知道我们诵的咒那个内容，就看过一次啊，并不是要去记啊，你一记的话会分心，所以知道呢咒的内容就可以，有印过来，可能也是我们都不热心去拿。所以就放在旁边那久了就收回去了，有，因为后学都记得有送过来啊因为我们对这个咒语可以说认识的不很透彻，不知道，所以稍微了解的话，那诵起来比较有信心，那个咒就是虔诚的去持诵，效果就会呈现，那知道呢更好，知道内容呢更好，知道就好了，并不说要把里面的内容全部都记下来，不用，只要知道就可以，像我们今天有送过来的这一下DVD 跟 CD 也希望各位都能够拿，也送给我们亲朋好友，不要以后一问没有啊，要稍微注意一下，有后面呢都有放旁边呢都有放。那么一切的灾变恶星，并之恶鬼恶神，那个产心堵人，包藏呢祸心，常以暗箭来伤人之辈，莫不笃德呢龙，这个德龙就是有德的那一种含量而易消，被持风呢而心化，这个披着持风呢心受到感化，不但呢不能起恶，而且转暴为良，平那夜叉就是欢喜天的鬼神的名称，平那夜叉，知恶鬼王，以诵咒的饶益比类，我们诵咒就可以帮助这一些知恶鬼王，
并其眷属，所以他们呢接连深恩，就很感恩，常家守护那个持咒的人，护咒辩护持咒之人。那么阿难当知是咒呢，常有84000no由他，no由他呢就是千万，恒河沙之子，金刚藏王菩萨种族，一一呢皆有金刚咒而为眷属，昼夜随侍，就是保护的持咒的人。那么前说呢，离难眼魔，离开一些灾难，远离这个魔鬼。那么故事神王之力所使，此名呢自道，西甲菩萨，知道呢要借着菩萨。那么咒是知佛的心印，知佛心里面的心灵结晶，咒呢在的那个地方就为佛在，所以咒在的地方都是佛在，故常有圣眷随侍，就是有圣人的眷属都随时侍奉在这个周边。故时呢当知是佛顶神咒，很殊胜。那么常有84000no由他，4000的no由他呢就万亿恒河沙之子就是100亿。那么金刚藏王菩萨，言菩萨之事100亿不足以尽之复以恒河沙来计之。恒河里面的沙很多，就表示这一些护持这个咒的那个菩萨很多。恒沙呢100亿不足以尽之，复以万亿计这个万亿恒河沙100亿不足以尽之，复以84040计之那么即言四目有如席之多，这么多的那个护咒的这一些那个王跟眷属。那么现威勇之贤，具降魔之力，故曰名金刚，运秘密之德，摄金刚之咒，故称呢藏王。总之为一类相继一一皆有知金刚咒而为眷属。那么听其曲折，如佛头金刚，青面金刚，此之圣咒为护持咒，并护这个护卫持咒之人，昼夜这个供水施喂如慈母之护婴儿，时刻不离。那么设有众生以散乱心，非三摩地就是心没有定，那么心意口持是金刚王常随从比之善男子，何况呢决定菩提心者，说那个善心的呢这一些来护持。那么何况呢我们有发这个菩提心。那么此之金刚菩萨藏王精心因数，发彼神事呢，世人应时心能记忆84000恒河沙劫，周遍了之得无疑惑。那么设有众生这个以善乱善心乱心之时，非有正念常住三摩地。但能呢善心施意神咒，乱心持神咒，那个乱心口持神咒。那么虽非定心呢一持，而金刚王亦常随从以彼就随那个诵咒的人，为了报佛恩，格外施护。通称呢善男子者，
以能益神咒啊及济啊善根故。那么何况啊就是还贤的言辞比邪定假及不定济众生，就是不是那已经呢修持正定的上蒙这个金刚随护。那么何况此等决定发菩提心者自在无上菩提。那么此之金刚菩萨藏王持金刚无，持秘密藏，或称金刚菩萨，或称呢菩萨藏王。那么金刚藏王菩萨，金刚菩萨藏王这个呢或称金刚王、金刚藏随称呢皆可。以此菩萨呢，既得如来常心气惑已经迷惑都去掉了成精，而以修者炫技常心，跟呢我们修道的显现都已经具备如来常心本来就无二，全部都一样圣凡虽异，心经通稳那个心已经都能够相通，故能以同体心经呢相连，因则明也速则急也，很快冥冥之中如两镜对照，以心印心速即启发彼持者之神识应时得大开世人应时心能记忆84000恒河沙劫前这个那么久之前的事一切妙理周遍了之得无疑惑。即所谓成就众生呢出世间智就是能够使我们都能够生出这个出世间的智慧。那么从第一节乃至后生，生生不生药叉罗刹及护丹那这个迦叉护丹那鸠潘叉毗舍遮等，并知恶鬼有形无形，有祥无祥，如是二处那么第一段呢就是永离二处，就是不好的地方所在。从出发心持咒那个时候开始一直到最后生，就是往后成就了就不会到凡尘来受身，没有形象的生生呢舍离舍生去生，这一生已经去掉，然后又来凡尘又转世那么不生下之去不会到那个不好的地方去因得通明有助道通明以后就有助道。那么药叉呢叫做夜叉这个劫集鬼，那个鬼很迅速很快。罗刹呢食人鬼那个鬼吃人的。护丹那呢就是臭恶鬼指热病鬼迦杂护丹那叫做极臭恶鬼指热病之甚发烧甲足厉害迄就是犯到这鸠潘叉阴魅鬼讲暗时咧困伫咧袂叮当，迄就是这啦。鸠潘叉阴魅鬼妄行色遮呢，这个淡精气就是会吃人的那个精气浑身都没有力道了淡人精气以淡五谷的精气所以以往一些在凡尘参禅打坐修道的那假如说要呢这个吸收呢我们五谷的那个精气就在呢晚灰以后，我们种五谷晚灰有无？然后结水有没有？从晚灰结水开始你到这一个地方去吸收这一些五谷的精气，那对我们身体非常有帮助了。可是现在农药
喷得那么厉害哦，大概这个没有得到利益哦，这个害处马上来了哦，所以这个不理想啊。可是以往就是没有农药哦，那个五谷的精气啊，可以帮助我们身体哦，比那个吃补还要好。那么病之恶鬼哦，恶鬼啊，就是呢哦，肚子很饿，可是哦那个喉咙很小哦，吃东西呀都吃不进去呀，都一直饿哦，恶鬼哦大腹啊，臭毛哦，这个针啊，那个喉咙啊，就好像针一样那么小哦，然后巨口哦，那个嘴巴呢都好像有火，东西一到呢哦，这个嘴巴呢哇就变弄焦了，烧焦了。那么有形哦，即是呢有色哦，如修旧啊精明。那无形啊哦，即是无色，如空散的消沉。这个呢我们了解说一直到无色界呀那个三界的无色界呀就有这一种现象。那么有祥就是灵通怪变如鬼神精灵。那么无祥就是泥质坚顽如精神已经化为土木金石如上呢之处各个地方所在各有自苦都是很苦的地方所在。那么遮障呢圣道就是要修道在这个地方所在没有办法那么既然生不生，已经不生在这一种不理想的地方所在，则圣道可修因缘果满，而至呢最后生最后就成道了，就不来还尘了最后生。那么是善男子若读若诵若书若写若带若藏姿色呢供养决不生呢贫穷下贱不可乐处就不会呢生在那个贫穷下贱不可乐的地方所在。那么此诸众生纵其自身不作胡业十方如来所有的功德须于此人由是呢得以恒河沙而生起不可说不可说觉非常久的时间，常与之佛同生一处，无量功德如二叉戟同次熏修那个二叉戟就是一生呢一个地三个国都聚在一起同次熏修，永无分散。决定呢发菩提心的人不为不生呢那个杂趣就是那不可乐的地方所在。即人中呢不可乐处亦复不生我们在人像现在的社会假如说当个街民这个天气一寒冷冷到零下几度以后基本很多街民很多都冻死了就是没办法再生这个一直生下来，所以这个不可乐处就那样那么若果将此神咒这个对本对着我们有诗本呢叫做读不用看书呢叫做诵那么净写为书那变书呢为写身配名带气质名常。那么姿色呢供养就是好像香或用花用灯用土用水果之类节不生每一个节都不会生在贫穷下贱贫穷会妨碍道业为不可乐处。那么既不生时则定生可乐的地方
以持真圣的典法，尊圣的果报。那么若此之众生呢，不作福业，若欲生佛界定力多修福德因缘才可以。那么今此人呢，自身不作福业，但能持咒，而十方如来所有的功德悉于此人，那个就是咒力使然，咒的力道使他这样。由是得以无量劫与佛同生一个地方所在。他既常在佛前必常随佛学，跟着佛在学。了知之佛是众生心内之佛，众生呢来知佛心内的众生，所以心佛众生呢三无差别。心跟佛跟众生都是同等地位，没有差别的。如二叉戟之国，这个三国一地，一个地生三个国，不相舍离。同次呢训练修习，永无分别离散。这个很理想。那么是故能令破戒之人戒根清净，未得戒者令其得戒，未精进者令其精进，无智慧者令得智慧，不清净者是得清净，不持斋戒自成斋戒。种子未持咒前有种种的知识，自持咒以后仗着神咒之力，自能成就。不持斋戒自成斋戒，非谓不要持斋戒，自然能成斋戒。那么戒为无上菩提之本，自当戒之。那么此之斋戒自成与一个比喻来了解。所引经子戒烟很困难。那么如有生之年都未吸食过烟，没有吸烟过，那就不戒自戒，不用戒就已经戒掉了，还会哈哈。而乃是善男子持此咒时设犯境界于未受时，还没有持咒有犯境界。那么持咒之后中戒终破戒罪无问轻重，一时消灭。诵经饮酒食啖五心种种不净一切之佛菩萨金刚天仙鬼神不将为过不把它认为这个是过错。那么这一段名持咒能灭现在的之罪。那么持此咒时自应言辞境界以佛有明回明确的教导故设有犯一切的境界，以未受此咒时，那么今既持咒自心则是不更犯，不会再犯以前的过错前心作恶如云覆露，好像那个云，天上的云把太阳都遮住了。那后心起善四句消暗我们后来心已经都起善了，要行善，就好像火炬把那个暗整个都消除了，变得很光明。故重罪无问轻重，一时消灭。那么纵使往路曾经饮酒酒虽非分物亦无性命然酒为起罪的因缘故以禁之。那么实旦五辛就是葱蒜酒曲辛曲这个五辛熟食会发淫，生旦就增慧生吃的话增加我们那个生气的那个气势
所以这个五个是天地啊不正的那个气所生啊，所以就不要吃，以致种种的分析不净之物。那么今既持咒之后，则知佛菩萨金刚天仙鬼神不将为过，以既往不救，已经过去就不再追究了。那么色有不净，破壁的衣服，一行一住悉同清净，众不坐坛，不入道场，亦不行道，诵持此咒还同入坛行道，功德无有异也。所以这个讲咒的殊胜。那么前文佛教着这个心净一燃香诵咒，那么又叫60行道，3期不寐，不睡觉。那么金银色有不净则不局限于清净的一壶，饮破壁则不局限于心一，又饮还一行，则不局限于60行道。那么一住则不局限于3期不寐，此为行妥妥行，妥妥就是苦行啦，所以我们要了解认清真理来行苦行那个好像呕吐成金啦。那假如说我们对真理都不认识，然后行苦行好像黑夜离险道，迄暗暝佫行伫有迄落安尼断崖，迄不吓死那清贫不变者孔施诵咒的利益各特开许悉同清净。那么前佛言如法见坛，依教行道，方合如来清净的规则。那么今则此人既华之才，终不坐坛，又不能入楞严道场，亦不能随众行道，那么所有的功德等无有异，是一样的所以刚开始那个最理想的，到后来纳入所有不理想状态的也都可以修持一样，只要你持咒。那么若造忤逆无间重罪，即知比丘比丘尼4趣8趣，诵此咒语如是重业就犯了很重的罪业犹如猛风吹散的沙剂猛风来吹那个沙在一起的沙的塔，一下子西街灭除更无毫发吹到拢无看那么此言极重的这个罪都会消灭。色若未诵咒之前造这个忤逆罪，那么一定要堕入无间地狱即比丘4趣4趣就是杀盗淫妄，你有这4个就弃在佛门之外叫4趣这个婆罗夷罪就是重罪就是已经你没有资格成佛了为比丘犯此罪者永去在佛法之外。那么比丘尼又加4个叫8趣处8护随这个处就是以有那个心心已经就是染心啦那个心里面的那个意已经有染心染心跟男子的身相接触这样就不行比丘尼不可以。那8就是为跟那个有染心的这个男子周手周衣毗卢共事就是拢无人跟咱2个在做伙，还有做平处工作讲伊2个无人看点咧讲话共成2个斗阵行
相依相期，相互期待，这8行，这8种8事。那护啊，为呢，护他重罪，就是把这个一个人的那个重罪，你把它扛起来，拢无爱互人知影，还有这护。谁呢？就是谁大声的攻击医师啊，为做公治法则，就是人啊咧报喜要大声的，你拢去甲人提，你拢无要做一个比较大的那一些法事啊，你拢无要做，食的穿的拢袂啦，做的拢袂啦，安尼袂使，所以比丘尼多4个，就是8气。你有犯这8气呀，一样都有气在佛法之外，不可能成佛成道。那么如是等罪啊，皆极重而不可忏，不能忏悔。那么若是啊，知道忏悔，然后悔过了，那么诵咒来求忏，这样做的那个力啊，那个神力，应念就消灭啊如是的重业。所以都有开一个门让有犯罪者啊能够重新来过。这个是佛法的殊胜所在。那么犹如沙剂，那个沙呢都积聚在一起，盐沙已经成剂啊，灰猛风呢不能吹散，而那个咒的密啊，密咒剂啊不测的威神，就是你想不到的那一种神力，一吹呢变散，更无豪华之少流，所以我们要了解说，不管以往啊，这个多大的一些啊，不好的，自己在内心之中啊，都记得。那我们呢，就是可以诵咒虔诚的诵咒啊，就可以把那一些全部啊，都吹散了。而那若有众生呢，从无量无世劫来，所有一切啊轻重罪障，从前世来为己啊忏悔，若能读诵书写此咒，身上呢这个须带持啊，若安住处庄宅严管，如是啊积月啊油汤呢消，好像热汤呢把那个血呀都融化了，此极远的罪灭，很久远的罪灭，罪之所以啊称障，就是会障碍，就是会妨碍啊我们正修。那么既未忏悔啊，必障正修。那么咒能够除啊，除掉这一些罪障。那么不久皆得悟啊无生忍。所以啊，我们一定呢要领悟无生法忍。这个忍啊，我们就是了解它的真正意思啊，是安住不动。那我们另外那个别义啊，就是忍耐。那因为在佛的那个教法里面啊，没有你有他，所以没有加入的人，也没有忍耐，没有受入的人，所以就不用忍耐。所以那个忍耐啊是别名，是另外的。那真正的含义是安住不动，忍你能够安住不动。那无生啊，法忍。无生法忍啊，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所以我们都能够领悟无生法忍。那无生法忍领悟了以后就进入阿罗汉，就已经是阿罗汉。所以那个开始第一个就是阿罗汉，接着必知佛，接着菩萨，接着佛。全部都最基本的具备无生法忍，所以无生法忍是一个最重要的入圣的一个功夫了。我们呢
可以说万念放下，一念都不生啊。那个无生法，我们都已经得到了。好，我们安住在无生法，都已经不动了，叫做无生法忍，也叫无生忍。各位得到了没？比较有信心的好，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我们都得到无生忍。复次二难，若有女人未生男女，欲求孕者若能自心意念施咒，或能身上佩戴悉达拉、波达拉，变生福德智慧男女，求长命者即得长命。欲求果报事圆满者，事得圆满。生命舍利亦复如是。这个就讲根比较钝然后机比较累没有那么上机比较累。那不知这个持咒为当来成佛之因，那么为求色身的利益故意满许愿所以你求小的也可以满你求小的愿望。那么命中后随愿往生十方国土，必定不生边地下贱，那么何况杂血所以我们了解命中以后我们都会这一生命都会这个到达终点，把这个身体还给天地所有风土这个所有风土众缘聚会既有没有终不能长期都占据了100年就要还给天地了。所以命中之后随愿往生各位浅显要往生哪里去哪里要往生哪里各位就是要往生无极里天。这样确定确定目标，确定了没有？往无极我们到达我们的本系所以这个随愿就可以往生十方国土，看你要西方极乐世界东方琉璃世界都可以随愿就往生。那必定就是一定不会生在边地就是旁边的地方所在。那个我们都看到有一些不在一个发达的一个地区那个边方的生活很困苦这个东西那个物质都很缺乏那个叫边方那个边地。那么下贱就是那个国家整个都没有那一种这个善知识领导所以都很这个思想做法跟所有风俗习惯都很不理想像我们现在看非洲就是那个下贱之地各位先生，我们假如说是生长在非洲，我们有机会这个求道修道成道吗？教到那边有啦到垃圾堆去找食物吃那很可怜所以我们要知道人在福中要惜福要知福，要努力修这么殊胜的环境不修成佛太可惜了要修成佛以后发愿来度化众生。那个时候到下贱的地方去劝善，劝他们为什么这么下贱，就是因为不行善行善了以后改变环境，环境改变了以后他们那个下贱名称就消失了就不会了所以我们就是了解那个带头的一定都是很困苦啦可是要有那一种那个受苦的那一种坚定的信念
才可以完成。那何况杂行？杂行呢，就是不是人道了就是已经上知人道了就不会去呢那个出生那个畜生道那个非人的那个现象。那肉之国土，周县祭肉，饥荒欲虑后户刀兵，贼难斗争，兼以一切恶难之地，施血神咒，安成寺门，并之肢体，或托奢上。这个肢体就是供养处。那么托舍呢就是床。那个董欢那么令其国土所有众生奉迎施咒，礼拜恭敬一心供养，令其人民各个生配或各个安守积载地，一切的灾厄悉皆消灭。这个化暴力为祥和，所以这个咒力道很强。而难在处处国土众生，虽有此咒天龙欢喜，风雨盛时，五谷丰盈，造树安乐，亦复能镇一切恶心，随方变怪，灾障不起，人无横妖，扭戒枷锁不着其身，昼夜安眠常无噩梦。而难是娑婆界有84000灾变恶星，28大恶星而为上首，复有8大恶星以为其主，做种种行，吃现事实能生种种能生种种众生的种种灾异所以这个说咒的功效有此咒的地方能信受奉持，天龙欢喜，则风调雨顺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个科学家在预测我们往后这个世界这个是这个淹水就是干旱不是到那个大风雪就是下雪零下很多的度然后就是非常热这个热到这个人都没办法生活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个已经是我们人带来的天地的变化所以整个天地都一直在变化。这上个礼拜这个我们在问这个世界末日还记得吗？世界末日了那我们用言会来演算我们从天这个子会开天，丑会辟地，寅会降人，人降生，对不对？然后寅辰巳午未，现在未会，对不对？是不是经过6万年？那129600年我们就是了解，它有一半是有这个生物有人，那有一半是没有。然后我们现在五位交替了嘛，有万八逍遥，对不对？未，然后申酉一个就有10800年，还有2个就2万，跟我们现在五位交替了以后，还有这个10800年，所以3万年以后那人就不见了啦。安尼世界末日怎样偌久无？大概还要在3万年。咱搁出世个几届？咱一届100年啦，出世届，还蛮久然后我们那个亥我们到了解到亥就已经混沌了我们五位申酉到酉戌亥地灭了天尽了
然后啊，子会又开天了，哦，丑会又辟了，寅会啊又降人了，哦，已经到下个元会了，哦，人灭的时候啊，我们知道啊是相灭了哈，可是我们佛性都没有灭，都在啊，我们所造的业也在啊，也没有灭啊，没有都在，所以啊，下个元会哈。开天辟地啊，寅会生人的时候，谁要来啊？哥要不要来啊？你考虑哦，考虑考虑要不要来？那我们现在有的有求道啊，他都不研究也不修，对不对？那个叫种子不灭啦，就是说以这个人的种子啊还在。那下个元会人要降世啊，他们就要来了，不得不来。为什么？因为他的业啊把他们推来，所以啊寅会啊生人他们都来了。那我们法母性子十戒讲得很好听啊，我们在洗澡的时候啊，鲜衣鲜血都收回去了，把咱挂来。实在是我们一念妄动啊！你不动心就好了啊，就不会下来。而下来了，受苦自己自讨苦吃的啊，是不是这样？所以那个时候啊，我们在经过这个子会开天，丑会辟地，寅会降人，然后辰巳午未，那个我们现在又五位交替了，然后又上天大开普度。我们下个元会这个时候要来，大家研究心理心法。了解了没啊？还不要下元会再来啊？可以再来啊，度化众生，而不是被业力推来。有时候我们不得不来，为什么？造业啊，那你被业力推来了啊。来，所以啊，难怪南极老先生在讲，自我成道以来啊，天地已经混沌7次了。那我们看过几次啊？一次也没有。我们已经生生死死啊，几万次了，哪有？一次也没有啊！一次也没看过，对不对？我们什么时候啊？才会知道说自己已经经过了千生万死，所以老师啊一直鼓励我们。你看那个谢谢你啊，老师说我们一定记得累劫累世的记忆呀，记不记得啊？我们都不记忆了老师是鼓励啊，鼓励我们去追求，因为这个从理呀就可以追得出来。我们可以了解，所以我们3年前第一次上课就讲万年放下，一念不生，对不对？到现在还是一样没有变化，还是一念不生。可是呢，我们可以到达司机而龙显。各位到达了没？还没家里做就家里做了，这个天下事就是不知道。那个神通路啊，还没，还没，所以后学都讲那个那个阿难在请那个文殊菩萨出去托钵，有没有？还记得吗？他很忠厚老实，在门口咧告那个文殊菩萨什么时阵出去托钵。那伫咧功德讲得久。甲大梵天王咧讲道，较紧的啦，出去托钵啊，大家都爬袂起来啊，饿得爬不起来，袂使，我就要过来甲释迦牟尼佛讲伊拢无要去托钵啦。然后你看释迦牟尼佛又没有出去看，他怎么知道说人家文殊菩萨已经托钵回来了？叫阿难说。你去饭厅看卖，已经退回来啊，托钵回来。阿难讲有影我来看卖，搁对甲佛讲有啦，一碗尔，人遮济，迄一碗要啥？要不想食。佛甲伊讲你莫看迄一碗，
咱娑婆世界众生拢来食吼，食袂完。你赶紧去打剑锤，集合大家来吃。咱就安尼吼，真老实安尼点啊直直看，看迄碗吼，敢真是啊食袂完。哦，迄个底安尼搁一碗好好，搁迄个底安尼搁一碗好好安尼啦。讲直直底吼，所有拢大家食饱。哦，迄普信哦，迄去花安尼3、4千个伊个迄哦，迄部下来食，大家食到全爬袂起来。啊，普信就去找文殊菩萨，讲无啊，你迄饭底是放毒票，啊无我遐哪会拢食到爬袂起来。伊讲你遐徒弟大家拢贪食，迄吼食饱就好啊，伊安尼食到爬袂起来，你看安尼大家腹肚吼拢胀啊，胀到爬袂起来。所以各位学生，我们就想看看，哦，佛在里面啊，没有吃气，他为什么都会知道？文殊菩萨也在讲经说法，他也没有吃气，为什么化缘回来了？所以我们就了解到现象，你不要住相，那个我们的佛性啊，不可思议啊。迄个神像也辛苦咧甲大梵天王讲到，伊个佛性已经出外口化缘啦，已经出入来，所有迄王舍城遐百姓大家好拢安尼认真直直布施啦，文殊菩萨把所有布施啊，拢变做成一碗，摕倒转时阵袂完啦，迄足。所以啊，那个就是我们累世修的本钱，有迄个本钱直直修。我们讲爱生值得本，有无？你有啊，你已经有了。所以为什么菩萨他有6度万行？第一个就是布施，布施持戒，然后忍辱精进禅定般若。第一个布施，都贫道3衣1钵，什么拢无啊！要叫伊安那布施啊？所以各位就是要了解，那个他生值得本，累世修的已经拢伊的本钱啊啦。即嘛虽然讲身躯无杂，毋过伊迄个性运内底倒位啊好安尼七宝充满，伊要爱就有。讲食就有金啊，你食袂完，自己不想用了，都度化众生用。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平常一直行善的积，那个善啊会生根，叫善根。善根啊会成熟，你善根成熟的时候啊，有善知识引导，就会把你引到最上升。你就可以脱离苦海。所以我们要了解说，平常就是要努力做的。形象现象都是变化无常，假的啦都不真。真的呢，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本体之中很奥妙，我们都日常在用。所以心佛众生三无差别，都没有差别啦。我们的心就是佛，我们的心就是众生，所以要了解到，我们本来就跟佛一样，之所以没有成，就是因为我们有自己的见解，我们的知见都不正确啦，所以叫众生知见。讲我们是正知正见，佛知佛见，成不成佛啊？那我们为什么不弃掉我们的众生知见呢？各位有没有探讨什么原因？既得利益不肯放舍，对不对？这个什么利益就现象，身体要用的啦，这个利益都不肯放。假如说我们可以放。把这个众生的知见全部都放掉，所以万念放下，一念不生，所有众生知见都不要了。
那接着我没有起心动念，没有生发一个念头，那个就叫佛知佛见，正知正见，成佛了，容不容易呀？不容易哦，很容易的，只是我们不肯做了，我们不肯万年放下，放不下，可以放得下吗？可不可以啊？努力啊，正在努力放下之中，要放得下，这个放得下才会成，放不下呢，我们就很烦恼，就受苦了，一定要放下。我们讲到五谷丰收对吗？这个聊天就唔知为倒去啦。庶民安乐，亦能呢镇压一切的恶心。这个心各有方，故曰呢随方，拢有伊的地方所在。那么反常外溢，随其所感之力之方而现，所感的那个地方然后呈现。那么人事做一下，天道呢应乎上，人事在做，天道在应。那么既变怪不兴，灾障自然不起，那个灾难障碍自然就不起，灾不起则各尽天年，就是我可以就是从生到死中间都不会那个横逆的死掉了，故人呢没有横夭，这个障不起则相安无事，扭戒枷锁不着其身，那个扭戒枷锁就是脚头手头啦，都在脚头手头扭戒枷锁。那么昼夜安宁，常无噩梦，这个睡觉的时候做梦都不会有噩梦了，娑婆呢是五浊恶世故有恶心，净土就没有恶心。84000呢来周类数之总数，应众生烦恼之数。我们众生有84000烦恼，那灾变恶心恶不自恶，因灾而变。28者为四方之经，东方呢7星，这个有把那个名称写下来。西方呢7星，南方呢7星，然后北方呢7星，这个我们在这个易经里面也都会有。那么地方呢清零则四期各住本位，若灾难将起则四期地互交错，能统领呢84000而为上首，互有8大恶星，金木水火土，罗火忌都会，那么以为84000之主，28以为其帅，上列天下，下应人事，盛为虎应，逆为灾变，从逆凶呢做种种行，出现呢事的时候能生一切幻变灾异，非常不测之事，都想不到的灾难。那么由此奏地悉皆消灭，12由旬成结界地，知恶灾祥永入。由此密咒之地所有灾相悉皆消灭。由旬是祭礼，
哦，那有3种说法，哦，大的呢有循80里，中的呢60里，小的40里，哦，是有循。那么结界地啊，哦，有这个百灵呵护，哦，知恶灾祥啊，永不能入，哦，灾祥啊，哦，是凶兆，那么不取吉祥之意。是故如来先示此咒啊，以未来世保护啊初学之修行者入三摩地，真心呢泰然得大安稳，更无一切呢知魔鬼神啊及无始来冤横树殃，哦旧业啊，哦沉债，哦来相恼害。那么佛言，哦留于未来世啊，保护初学，而不言现在者，以现在佛事啊，魔不得变，哦故而不言。那么久修之事啊，有力降魔入三摩地。修了很久，他就有力道来降服那个魔鬼，自己啊进入正殿，身心啊泰然，解脱自在啊，得大安稳，旧业自殃不来。那么如及众功啊，只有学人及未来世啊之修行者，依我道场如法持戒，所受呢戒主。逢清净生，持子咒心呢，不生疑悔。是善男子啊，以此父母所生之身，不得心通啊，十方如来变为妄语。所以这个讲那个比较重的话，就说你一定要相信如来不会骗人的。未来上之保护啊。现会啊，亦当呢信守。如法不疑，世人疑现前啊，五蕴身不得心通啊，十方如来变为妄语。心通则即是呢心地啊开通，智力啊未充，亦蒙佛助，佛会帮助。说是语语啊，会中无邪，百千金刚。一时佛前合掌顶礼而拜佛言：如佛所说，我当诚心保护如是啊！修菩提者，金刚者即手持啊金刚舞，乃立四动，无量百千啊，极演其多，由护咒，所以护人，也这个保护人，而时。梵王并天地士忉利天的那个天主，是天大王亦佛前呢，同时顶礼而拜佛言：神有如是啊，修学善人，我当尽力啊，自成保护，令其一生啊，所作如愿。一生如愿啊，为令这个现生起正。就是一世修啊，一世成。现在的生啊，就可以取真。圆满啊，菩提。所谓的不立生起啊，或法身，不要经过长时间的修持，就可以得到法身。那么梵王第四啊，就是欲界啊，第2天。四天王之天呢，欲界的第1天。复有无量药叉大将，支罗刹王、布丹那王、鸠潘茶王、毗舍遮王、频那夜叉、支大鬼王及之鬼帅，亦佛前合掌顶礼。我亦誓愿呢，护持世人，令菩提心啊，誓得圆满。曰大将，曰王，皆统真之意。护持诵咒修学之人，誓得成就。复有无量，非常多。日夜天子，以师、云师、雷师，并电帛等啊，年岁啊，巡观，知心眷属，
欲于会中顶礼佛祖而拜佛言：我欲保护是修行人安立道场，得无所谓。那么日夜为世界造林之主，一视天下一对日夜，故云无量。电称博者长也，即统真之号。年岁的巡观即思年值岁，监察人间所有善恶之巡观，见贤思齐，亦保护这个修者。那么护有无量山神、海神，一切土地、水陆空行万物精奇，并封神网，无色界天，以如来前同时稽首而拜佛言：我欲保护是修行人得成菩提永无魔事。万物的精奇，如药草、士林、苗稼神等，尔时8万4000耨尤他恒河沙鸡子金刚藏王菩萨在大会中即从奏起，顶礼佛祖而拜佛言：世尊，如我等辈所修的功业9成菩提不取涅槃，常随此座，救护末世修三摩地正修行者。所以他们很早之前就可以成菩提，他不成不起涅槃。就要随这个座来保护、救护末世在修道的人。那么此名内圣金刚王菩萨，花焰护咒正净坚固之力，称金刚密机持，称藏慈威慈圣折射并行称王菩萨是其常矣。降魔则现慈无愤怒金刚之相，所修功业立正久矣。不取涅槃，是悯念众生欲以救度，而以实质圆满菩提，随此咒护正修行者。世尊，如是修心求正定人，若在道场以精行即以精行，乃至善心游戏聚肉我等徒众常当随从侍卫此人，纵令魔王大自在天，求其方便终不可得。知晓鬼神弃此善人实有寻外，此彼花心乐修禅者。世尊，如是恶魔若魔见属，亦来侵扰，是善人者，我以宝物印碎其手犹如为尘，恒令此人所作如愿。如是修心求得楞严正定之人，乃至善心为不能收摄心虽然善心不忘受咒，我等徒众常当随从护卫此人，纵令魔王这个异界顶天大自在天那个摩西所罗天就是在大自在天管辖是色界的顶天摩西所罗天三目八别此恶魔天魔王天贪念尘劳这个恼乱正修，那么求其方便终不可得。那么知晓鬼神即此修者实有寻外。那么此彼花心对一些知晓鬼神花心要修禅定此魔鬼神亦有发菩提心好乐修禅愿随修者亲近修习。若恼害正修，我以宝物印碎其手如为尘
恒令修者所作如愿，离之障难。那这边用假设啦，问菩萨以慈悲为本，若果5岁起手，这个好像能够把他的手这个用武金刚武把它粉碎，好像微尘，这个是不是这个违背那个慈悲？岂有菩萨行佛？他这个回答呢，就说好像父母之于儿女，笑骂皆为教，就是要教导儿女。那么菩萨之于众生，则是即使以拔济。那么5岁起手本无嗔怒，而恒令如愿亦非喜爱，没有嗔怒也没有喜爱，就是随真理而行。那么耳门深入是为正修，道场持咒呢，皆为助行。那么立根德不必道场等助自脱缠入圆通，脱离这个缠绕，被凡尘这个围绕，就自己可以进入圆通，而不能呢出则方用后门助之就后面所讲的这些都是助言，正修就在我们前面所讲的。故此一字形名叫做呢巧修正助，最初的方便。所以我们今天送过来在两边有 DVD 有 CD，各200套了。不够的话呢，我们再做。各位就是要了解，这个是正修。这个我们讲过的，现在送过来是正修。那后面这个呢，就助缘帮助的因缘，帮助我们修道的因缘，助修帮助我们修道。那么阿难呢，即从咒起，顶礼佛祖而白佛言：我辈愚钝，好为多闻，以自漏心呢，为求出离，蒙佛慈悔，慈悲教导。得正呢心修，身心呢快然，获大劳益。那么既悟圆通呢本根，又闻道场的修法，欲血佛温，故即从咒起，顶礼扬白，就是扬手这个表白，我辈愚钝好多闻。未能呢实修，以知漏未能出离，蒙佛慈悲教诲，得正心修，楞严大定故身心快乐安然，获大丰饶利益。世尊如是修正佛的三摩地，未到涅盘，因何名为前会之地？44心自何见处得修行目，一何方熟，名入地中，因何名为等觉菩萨？作是语五体投地，大众一心自佛慈音。所以这个就是阿难要求这个佛把那个渐修的那个过程名目一一的能够讲解。让我们这个现在末法众生都能够这个按照一阶一阶的去修。邓蒙这个瞻仰阿难以悟正助虚修之法。那么父请位次就是他有总共我们从凡夫到佛有55个位阶啦。所以这个请佛来讲。那么发心修正十方之佛最初所修的三摩提，从始至终未到极正涅盘之前，允何名为前会之地？
44心即实性、实住、实行、实回向、释迦行就是44心。那么自何见处得修行目及这个半道之眼目意何方手意者就是进修所到达的程度。那么何方手为各有方手分别分际不相逾越名入地中名为深入实地之中。地者菩萨之位，等觉以佛这个等。那么大众一心自佛持因两目自于佛，瞻仰待教，等待佛的教导。那么尔时世尊赞阿难言善哉善哉，汝等乃能普为大众及之末世一切众生修三摩地，求大圣者从以凡夫，终以大涅盘贤至无上正修行路。如今谛听，当为汝收。那么阿难大众合掌枯心默然受教甲各位心中乌个空枯心。那么以下这段是阿难这个妙禅那之讲何为说禅那正位令住圆定，直气菩提，即经中明知菩萨万行之前奢摩他之前。那么佛为说奢摩他路，令悟密因，大开眼解即经中明如来密因。那么这个妙三摩之前，那么佛为说三摩修华，令以耳根门深入，即经中这个经明之中修正了义。那么佛赐文师选德，那么文师讲此方真教体清净在因稳，欲取三摩体实以稳中路那么又说旋无导稳机还稳稳自性旋转把它打过来，我们那个能够稳到外面声响的那个根源稳机然后还稳我们自己的自性性就可以成无上道。那么圆通实不是这样就可以到达圆通常。而阿难心机圆明，悲心交集师中修行得无疑惑就是能够知道怎么修护民就是泯念末世请示道场加行。那么佛复为说师同律仪道场定慧，并亲闻神咒，则巧修正智已经圆满了巧修正智正修跟助言助修都已经讲完成。那么此下问为次佛赞阿难发利他心，入佛之见实从凡夫中之妙觉从凡夫到妙觉就是佛从凡夫一直到成佛期间的经历55位中间永无之违相都没有为人弯曲。如今谛听，当为汝收。那么阿难及大众哭泣那个远虑分别之心，就是把我们那个远虑分别的心把它都掏空了默然受教。那么佛言阿难当知妙性圆明
所以这个讲到啊，这个根源我们妙性啊本来就也离诸啊名相离开所有知就是很多了那个名跟形象，我们的妙性圆明啊本质具备了已经离开所有的名跟所有的相本来就无有世界众生，本来没有世界也没有众生，所以我们在无极，我们都是在无极那个本际。那么真如之体呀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呢都是妙性圆明真如之体。那么因妄有生，因为妄我们才有生，那因为生了才有昧生昧名妄，有生有昧都是妄所以叫随缘之用前面这个妙性圆明真如之体有生昧是随缘之用所以就简略就是染缘起，染缘一起以后我们在凡尘就越来越每况愈下，每造的越多。本来这个好像我们在凡尘这个做事业啦然后才欠了一点点的债，很小。可是后来我们越做债越欠越多了，欠到后来因为事目太多了，已经还不清了，赖皮了啦，不想还。可是这个上天就是不能让我们赖皮你不想还还得还就这样没完没了了，还了各位姐妹，等你还灭妄，把所有妄就灭掉了名真，这个名也是都是假的啦因为假如说我们没有妄哪有真就是因为有妄才有真是称如来无上菩提及大涅盘所以我们把所有的生灭都灭掉了，所有的妄都没有了，这样就是无上菩提以及大涅盘二转一号这个就是净言所以这个二转一号两个转无上菩提佛得那个治国然我们众生就转成烦恼，然后我们现在要把烦恼转成无上菩提，这样知道吗？二转一号转过来，我们转得过来吗？这个叫做当头棒喝昏昏沌沌的时阵嘣起起来然后大涅盘佛之断果就是已经断掉所有的生命断果这个转生死而得已经把生死转成没有生死所以二转一号两个在转，那看我们愿不愿意转愿不愿意转愿意转的话要努力还要实际做。烦恼的时候赶快失手，烦恼从哪里来我自己生出来的我自己生烦恼来烦恼，我怎么这么笨不笨，为什么？知道烦恼知道烦恼者是谁都是佛性，对不对？那就无上菩提了，无上大涅盘的没有了这样会不会很容易所以烦恼生死菩提涅盘这个众生跟佛迷跟悟
辗转都相依呀，都会相依。我们要了解啊，都是相依。烦恼的生花，咱改修，烦恼安那生出来？怎么生烦恼出来？那个能生烦恼的那个就是菩提啦。咱即嘛迄个生出来迄个原因动力都不去研究，都研究烦恼的内容。糟糕了，迄烦恼内容啊，是不是很烦恼？我们抛得掉吗？好像抛不掉咱拢会走入去迄个烦恼的内容去烦恼，不会回过来看看谁生出烦恼一看就好了原来你生出来所以生出烦恼、生出涅槃都是佛性本体，都是真如。我们不要生烦恼来烦恼，最好都不生了，万年放下。当下都佛了。所以非实有体性烦恼它没有体，也没有本性，烦恼没有本性所以迄个烦恼都无动力要有动力就是咱佛性付给他的啦。那我们付给他，我们来烦恼，那个叫自作自受我们要了解到烦恼没有体，可以不用的拢假啦即所谓涅槃生死菩提烦恼犹如空花，全部这些名号拢空中的花啦。空中有没有花？我们这个一眼就见空花，目睭咧眼黄啦看到空中就有花我想要去去甲摕即摆花若无去，佫直直等你看伊什么时阵佫生出来。咱如今欲修真三摩地，直译如来大涅槃者。所以现在要修真三摩地，就是正定直接到达如来的大涅槃那个涅槃跟生死相对了所以没有生死就没有涅槃，可是加一个大叫做脱离了啦脱离相对的生死涅槃，它已经是超越了是整个空间全部都不生不灭。那么先当视此众生世界讲要到达如来的大涅槃要先认识众生的世界二颠倒因我们众生世界两个颠倒的原因，然后颠倒不生假如说我们不生颠倒，师得如来真三摩地不颠倒就是如来的三摩地，如来的正定那个楞严正定就是最高的所以这边我就直接讲这个需要认识众生颠倒，世界颠倒这个两个颠倒之因是为什么倘若一念不生，即颠倒不生。师得如来真三摩地就是狂心若歇歇即菩提，有简单无？是有简单只要一念不生就是如来的真三摩地。所以就可以想象我们这个开始讲课的时候就讲万念放下，一念不生，是不是如来真三摩地？已经到佛地了我们中间都起心动念太多了，有没有？起不起念都有生卡卡无念，怕死都无用。我们要了解到一念不生也是念，
你真正的能够一念不生那个念，你成了，那个叫正念、正知、正念，佛知佛见的，一样啊，有没有呢？万缘放下，一念都不生啊，有没有那个觉在？那个觉，我们用一个文字啊，就叫念。那一个是佛佛体呀、那一个念就是佛的本体，这样了解吗？虽然文字是用念，可是啊，它实际啊就是佛的本体所以就是如来真三摩地。那我们要成佛，就是那个还了解不？所以我要了解你万缘放下，一念不生，都已经跟佛在一起了啦，就是佛了。跟我们43篇那一篇念佛圆通就是一样。各位可以把那一篇反复的听，反复的看，你绝对会很熟悉呀。原来自己就是佛了，放下所有一切呀。我们不要有什么都不要了，葛藤那个障碍全部都去除，什么都没有，一无所有就是佛，好不好妙？很奥妙家己都佛啦咧，拢伫外口找佛，外口找无啦，找不到，一定要回光返照回过来一看自己呀原来佛伫心头坐，伫咱的心头咧坐甲真安稳。而那云何名为众生颠倒？现在佛就讲而那由性名心，性名缘故因名发性性妄见生，从毕竟无成究竟有，毕竟都没有，现在究竟有了啦。所以咱得伫凡世间现象这一段呢就是讲真如所谓染缘我们的佛性本体随着我们的染缘从真呢起妄从真已经这个起妄了由性觉妙明是真心性本自明圆照法界。我们的性本来它就很光明，它圆照着整个法界，所以我们佛性它有100千个日夜啦，有光无？就光的所以要发现，要使它能够呈现出来，它很光明所以性明，性本来就自己自体就很明。那么因妄呢加明，咱拢讲想讲我心拢真暗，要甲加光明就是讲要甲光明加进去，加进去我们佛性本体因为加明了在我们的解体上面要加明，就变成业识之性，就不是我们那个真如之性，就变业识了，有业那么业识之性呢，由无明力转本有之智光那个无明的力转本来有的智光各位浅浅，什么叫无明？不觉不觉叫无明。那我们在生活之中时时刻刻都觉还是不觉？不觉不知不觉不知不觉的时间比较长，所以我们的觉很少出现。假如说我们能够时时刻刻回光返照，那个觉全部都在，不觉没有。因为我们觉消失了，不觉才来不觉不觉然后就起惑迷惑了，然后就造业因业了就受苦就是我们不觉起心动念，为什么不觉？咱无感觉
各位起心动念有没有觉？哦，我的起心动念啊，有没有？都要集中落来讲啊，我的起心动念去做代志，有没有？哦，都是这样，所以都是不觉。哦，不觉就是无明，无明的力道哦，转本来我们那个智慧之光，佛性啊，它有智慧，然后转本有的智光，就变成能见之见。那么伫咧追求能见，对不？我会当看到，我会当看到，追不追求啊？已经转变了啦。本来就有的，你不用看了，你就会了了分明。现在就变成没看不了解，要看不看，所以已经转本有的智光，变成能见之见。你要能见就有所见，你看能所已经建立了，有能所就有变化，有生灭。我们追求要不要追求生灭？不要，我们要追求不生不灭。所以这个已经不对了，很微细这个地方是蛮微细，很微细的地方。那么所即妄力因为能见就有所见，这个所已经妄力了，见力了，就生妄了。你那个能我会当看，我会当听，我会当做，我会当听，是不是已经都产生了？咱以为讲我能力都很强了，是不是已经丧失本来了？这样了解吗？咱愈咧摇摆愈咧点，离真道真理愈远越远的啦。剩下10几分钟了要留这个时间给各位浅浅提问，提问比较重要了，我们这个179刚好都讲完，下个礼拜呢，就180，有没有要问的啊？你想是这边有浅浅在问说，好，请说。我们白羊术士，100年以后回去，很多人回去，他回去是回去天佛院，那天佛院不是都在天吗？所以我们的心意识都比真心强，强不强？各位要了解到我们老祖师弥勒祖师在多衰天的时候那个时候是还没有掌天盘。所以他那个时候掌管多衰天，那现在是掌天盘了那我们还要去多衰天吗？要不要去？那个欲界的欲界的第4天，那我们就了解，我们要超出3界超不超出？那还要再去3界的欲界里面不要，不要了啦，要超出了，超出3界，那多衰天在欲界的第4天，4天王天第1天，忉利天第2天，夜摩天第3天，多衰天第4天，然后乐变化天第5天，他化自在天第6天，欲界有6天，有6天，等于天道部分我们不去多衰天。我们要去无极里天，然后因为仙佛都很慈悲啦，你唔紧死你就爱过来天佛院啦。跟我们讲，他较爱清醒唔通安尼愈修愈顿顿，当头棒喝，还有吗？那刚才问说多衰天的内院跟外院是什么？因为了解之前还没有大开普度的时候那有一些已经本身修得很好很好呢，就在多衰内院那个福报气的就在多衰外院就是福报道的跟那个自修的
你的心性到达是不一样。虽然一样在多帅天，可是它就分内焰跟外焰，是这样差别啦。那我们是要直接回到无极天，是理天，不要去西方极乐世界、东方琉璃世界。那个世界太多了啦，都是偏离一方啊。然后我们要到究竟，无极。还有吗？那讲是这样说起来，那个西方极乐世界就是不是无极天，它是一个欲界天啊。对啊，都是那个我们老祖师之前还没有掌天盘的时候，那个是在欲界，那个就是我们要了解到我们没有接受那个受记啊，你没有受记你就是还在这整个我们要了解说，我们看看呢是在哪一个天的那个管辖之下去修持，然后你哪一个管辖之下可以到达什么样状态，是这个样子啊。所以我们凡人就教说，你一念佛阿弥陀佛，你就可以往生西方，对不对？那个是他的愿力呀，说你念佛念阿弥陀佛，他有那个发愿，说你就到我的西方极乐世界来，是这样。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现在啊，有求道，然后你没有努力修，你种子不昧。那很多的凡人他没有求道，可是他很努力修，他一样种子不昧。那下个缘会来的时候啊，不是说只有求道没有修的人，还有各个宗教他行善的人，他一样也是种子不昧来。那你要成道成佛，一定要受记啊。这个我们就是要了解到那个七佛治世的时候啊，你可以直接修到那个程度了，你就回你自己的本位。那假如说已经三佛收缘，那个时候啊，皈依完以后，你一定要经过受记。你没有受记都是外道，天然外道。还有啊，还有10几分钟，好，请说。有先前在问说，我们上个礼拜有讲到说，如果我们家里如果有像他们家有不平安的，我们要点那个檀香。那前前在问说，点檀香我们到底是要，我们有1、2、3楼，我们到底要点哪里？看看哪一楼有问题就哪一楼点啊。你3楼都有问题，3楼都点啊。那是要整天点呢，还是说一个时段在点？看你的那个情绪的稳不稳定。你情绪稳定的话就不用一直整天点了。那个情绪不稳就表示我们周遭有一些在干扰。那在干扰的时候你这个点了以后它那一些干扰的会走开。所以各位浅显，或者在北部遇到一个浅显他不知道什么来因那个原因他整天所见的都是幽冥鬼魂。幽冥鬼魂会揍他，会用刀刺他，然后他整天都在跟鬼在打架，很忙。然后他听到说檀香可以就是拼除出一些他去买那个乌丁乌沉香一粒250块他说蛮贵的。他一点以后伊迄鬼一个一个直走。我们跟他讲没是咧讲梦爱讲点那个比较安尼较少较无遐尼迄个香味不同他说有啦糟料较少，还有很多还油脂。后来他就想有遐贵安尼
负担袂起啊，好诶点一挂，啊较俗诶点放一挂，啊迄香菇佫放一挂，哎呀啦，做伙安尼就会点。我说你也蛮有智慧的。他说那个很贵的一两250的那个一点啊，那个整个那个无形的跑光光的，很舒服。这个我们都不可想象或许以前在后天庙去那个迪化街，那个都是足轻的啦，它前后差不多我们现在的2、3家，那个迪化街啊，它前后那个很大的那个房子，因为久了你那个泥沟拢足久啊，它就是有那一些无形的在里面。然后啊，他们我们跟他讲说去买那个檀香来点，他们去用那个乌檀，在那个时候啊，或者在后天庙那个时候1两就300块。那我们普通最好的那个老檀香1两40啦，他那个时候就已经是300。那现在大概3000也买不到1两，大概3000也买不到。他那个因为他有钱嘛那个迪化街拢足好个一点而已那个歹米啊变这味道直直走安尼啦，因大的人讲那安尼，感受啊，那整个不好东西啊，全部都跑光光了。以后就那个他们住的就很舒服。所以或许那个时候才知道说檀香有个效果。所以就会假如说有一些比较不正常的我们就鼓励他去点这个檀香。一方面你闻到檀香的味道你会稳定情绪你情绪不稳就表示有干扰你不稳定的时候有干扰你把那一些干扰赶走了，你就稳定了，就清洁了，没事了。对不对？所以很好用，各位可以就是觉得那情绪都不稳定，那个时候就可以点，你稳定了就好了，稳定就好了。好，请说。讲师，那刚说那个天王院是多算天，那为什么说游天堂？那个有那个天王院、天王院，还有什么银之邦、物之邦、平山。那天堂跟无极里面不一样吗？好，请说。我们要了解我们这个虚空之间我们不是有说3度空间嘛？其实不止3度啦，因为我们这个凡人生活的这个地方所在，跟幽冥生活的地方所在，跟佛的生活地方所在是同一个地点。同一个地点不同空间，所以我们看不到幽冥鬼魂，幽冥鬼魂他也看不到我们，那我们也看不到活菩萨，活菩萨看得到我们。这个就是空间不同，可是它在同一个空间。那我们现象我就是了解现象有4大部洲，可是我们进入我们佛性本体以后，就是整个空间呢都是在佛性里面。那我们一有现象被现象集束在一个小的角落，那我们就见不宽广，就以为说只有这样小小的，也以为说佛性也这样小小的，不知道说那么宽广，因为我们都没有去探讨，也没有人讲，也不研究。那假如说我们有研究的话呢，我们就会了解说不同。那为什么会有那么多说讲有天堂有地狱然后
有天佛院啊，那个都是劝我们为善，就是不能做坏啊。所以要了解他的出发点呢，就是要劝我们为善，做好。然后我们不努力修就会说你要到地狱啊，所以就有地狱。地狱在哪里呀？各位先生，地狱里头，伫涂骹，迄涂骹落迄有沙有水然后风再下去啊，火，迄岩，你火山爆发有无？迄拢迄下开岩浆喷出来有无？烧烫烫甘厉害。所以我们要了解都一样，同在一个空间只是我们的空间跟他的空间不一样，不同。所以研究到性理心理以后，我们会了解的很多因为现象毕竟都是变化无常，不是我们所看到的就是一个实在的，我们所看到的都是虚象、幻象、假象。那实相我们看不到，可是实相不会变化，这些幻象、虚象、假象都在变化。那我们对变化的很在意，不变化的我们从来都不研究，是这样那假如说我们进入研究那个不变化，所以易经不是不好，是我们都研究不易。易经有不易、变易、交易，对不对？那我们研究就是变易。那变易你不要研究它一样变易的，白天也一直变的，春夏秋冬也一直变的，你不要研究，它就一直变的，对不对？可是不易这个不变，为什么不研究呢？那一般研究易经，他说不易不变的，我们就不用研究了。不知道说那个不易不变的正是要研究。你了解了以后，你才知道怎么做那个变异的，再一直变864卦每一卦都无同，对不？那个现象变化，回去自然变化的你再怎么研究，它还变化啦，对不对？你研究的对也变化，你研究不对也是变化。那何苦把自己投入那个迷魂阵来对？咱都爱如如不动，对不对？家己拢用先生唔做做遐无用要创啥？还有，就像刚刚因为钱先生说，那我们点檀香是要把门打开还是不用开？打开比较空气流通啦。你不打开的话那个你吸入那一些烟，对身体也不好。打开。老师问得很详细要打开，我们就是要那个迄个芳的迄个气就好迄烟霾气就好啦，烟霾烟雨的拢会流通流出去，好吗？好，请说。檀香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功力？那个因为它的功效就好像我们以前有茅坑，对不对？现在少年都唔知，拢用化学的最冲的拢无呀对。较早唔是较西下拢嘛爱安尼一个安尼就较起来打去压菜会使咱若入去西下是不足臭的，有没有？要不要赶快离开？迄点檀香甲咱去西下迄有名古人去闻到迄檀香的味道，敢若咱人去西下闻到迄屎的味道，要不要赶快走开？就是这样啦。所以他赶快走开。像你们刚才你看这个仙来了这个仙了我不要救，今早点收。
他就不会去了。讲师、各位讲师、各位坛子、各位天贤，大家好。佛学再到天师德、老天贤大德，以及感谢各位天贤给佛学机会学讲。我们这个前半部啊，第1集到第50集，已经呢记很多呢，到我们同一宫来。刚才佛学一看呢，哇，好像全部都在了，都没拿。因为前半部就是正修，那我们后半部呢都是助缘，帮助我们修道的因缘。那假如说努力要修的话，前半部很重要，那个是正修，从我们身心里面来修持的，一定呢都要透彻了解。那后半部这个自缘部分呢，我们知道看过就可以，不像前半部呢那么重要所以我们一定要熟悉，然后要会做，所以有一点不太一样的性质，所以有时候或者在讲的时候不详加解说那个都知道的那详加解说的部分呢，就是很重要，一定要透彻了解。那我们呢讲到180页，那我们从这个179的后面再看过来，把那个上个礼拜讲的这个比较这个重要的部分我们再稍微的再回忆一下，从那个佛言释迦牟尼佛讲阿难当知妙性圆明这个地方呢，我们就稍微再回忆一下，找到了没？那个妙性圆明就是讲我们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那个妙性圆明，离诸名相，离开所有的名，所有的相我们的佛性本体呢，没有名也没有相，它本来也没有世界，也没有众生，全部都没有，就是只有佛性本体不生不灭如如不动不管是10000年前或者到10000年后都一样存在所以这个呢就把那个重要的那个点出来。所以我们了解到原来我们的佛性圆明，本来就圆明。那么因妄因为我们妄才有生，因为有生才有灭。那么有生灭这个名，所有一切都叫妄全部都是妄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个很重要的关键。那么灭妄，我们把妄灭叫做真，名称呢叫做真这个时候呢怎么称呼呢？就称呼如来灭妄名真，是称如来称呢无上菩提以及大涅槃。所以我们了解说涅槃就是不生不灭，那么加一个大它是超出生死，因为呢涅槃跟生死相对，都是呢空中的花，可是加一个大涅槃，它已经超出所有对待就是真正的到达我们的那个佛性本体不生不灭的那个状态那么2转1号就是2个会转这个无上菩提，我们就是了解我们呢在凡尘就是烦恼生死，所以那个无上菩提菩提涅槃跟生死烦恼，它是2个转1号。我们在凡尘生死，我们可以转到涅槃会不会转？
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在生活之中所有的一切啊，都是生灭，它都是烦恼。那假如说我们能够有智慧，我们把那个烦恼以及生死它的来源，我们了解，用智慧来了解以后，我们把它转到涅槃，转到菩提，这样烦恼没有，生死没有，就是涅槃，就是菩提，这样两个转，可是会不会转呢？先在我们这个心理上能够知道，那我们在实际的生活就能够去做。那我们能够做了以后，离开烦恼，等于就离开呢苦恼的世界，苦恼就消失了，都呢这菩提跟涅槃，所以这两个转，所以无上菩提佛的治国，来转这个烦恼而成的。那么大涅槃呢，佛的断国，就是断掉所有的烦恼，来断，转生死，我们把生死断了，就得到这个大涅槃，生死没有了就是涅槃，不生不灭，加一个大就超出那个对待的那个现象。所以我们了解这两个就是互相转，烦恼生死菩提涅槃，众生跟佛迷跟悟这个辗转相依两种名号，两种呢都是辗转相依，有烦恼就有生死，然后我们把那个烦恼转过来，为什么有烦恼？是我们佛性呢生发的。我们佛性呢生发烦恼，所以我们把它呢转过来，能够生出烦恼，就能够呢生出菩提。那个生发的本身就是菩提，所以我们不要呢进入我们起心动念烦恼的内容，不要进入，就已经在菩提之中，它已经呢进入菩提我们生死都已经脱离了。进入佛性不生不灭的那个本体，那我们不知道有烦恼生死是众生，我们已经知道菩提涅槃就是佛，所以迷悟众生跟佛菩提跟涅槃都是辗转相依两个名号相依。那么非呢实有体性即所谓的涅槃生死菩提烦恼就是空中的花，都是假的啦，不真。我们落入凡尘呢，我们才要用，一脱离了进入佛性本体这一些都不用。所以佛就跟阿难讲，说如今欲修真三摩地，要呢真正的到达正定，三摩地就是正定。我们了解这个三昧，三昧正定，然后它分在我们修道的阶段第一个就是奢摩他，第二个呢就是三摩地，第三个呢就是禅那。那翻译成中文不管是奢摩他、三摩地，或是禅那，或是三昧，都叫正定，正定有定力了。可是它的内容奢摩他着重在领悟真理，我们领悟圆融的真理。然后三摩地呢着重在实践，实际的修持，叫三摩地。然后已经有功效呈现了，叫做禅那。所以虽然翻译成中文全部都叫定，可是内容不太一样。那我们看这边呢是讲三摩地，就实践，实际的做，在修。那么直译如来大涅槃者，直译就直接到达。我们呢要修三摩地正定，直接到达如来的大涅槃，到如来不生不灭的那个状态。
先当视此众生世界，要先认识我们这个众生世界二颠倒因我们落入这个凡尘有2个颠倒的因。假如说颠倒不生不生颠倒的话，失得如来真三摩地不颠倒真正的如来的正殿所以这一段呢就是要认识众生颠倒跟世界颠倒这2个二颠倒之因。假如说我们一念不生，即颠倒不生颠倒不生呢，这样就是如来的真三摩地另外来讲就是狂心漏歇削集菩提我们的妄心假如说让它都已经休息了，歇就是休息，妄心都休息了那已经就到达菩提的状态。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开始一直做万年放下一念不生呢，它的功效就这么殊胜就可以已经到达如来的正殿已经到我们佛性的本体。那么阿难云何名为众生颠倒众生为什么颠倒所以底下我就详细解说阿难由性名心性名缘故因名发性性妄见生，从毕竟无成究竟有从这毕竟没有的已经成究竟已经有这一段呢就是真如随染言从真起妄。我们从真从佛性本体然后已经起妄，已经不由性觉妙明真心所以呢由性明心性觉妙明的真心性本自明自圆圆照法界。我们的性本来自己就很光明，又呢能够圆照法界。法界就是虚空界，整个虚空呢都叫法界我们的性本来它自己就发光明，能够圆照整个虚空法界。那么因为妄因为我们呢加明要在我们的佛性本体上要加入光明。我们说佛性不明的，要呢加入光明这一加就变作妄就不真了也就是我们起心动念，起心动念就变成从真起妄。这样了解吗？我们的起头来源就是这个从真起妄一念妄动。所以我们现在要回归到我们佛性的本来就是一念不生，这样才可以回归到我们的本来。那假如说我们在凡尘一直做功夫都是从身体上来做功夫，我们的身体是从妄然后才落入凡尘，所以整个都是妄。我们在妄的里面再怎么找都是妄。所以我们说来内观中心，各位同学，我们的身已经忘了，我们来内观我们的那个身心会不会真？会不会真？所以我们就了解你越观就越忘，知道意思吗？还要一段时间呢，1个礼拜或是10天或是1个月，然后来内观中心一直观一直观，能够观到真吗？能不能够？所以我们的真修的方法很简单，很扼要，万年放下，一念不生，全部都是真。
要不要在内观？你越观就越忘了啊！你一观哦，一定会有状况，你会看到什么，会知觉什么，一定有啊！这样的话哦，各位先生，越走越偏，所以毫厘有差，天地闲隔。你差了一点点，已经天跟地的差别很远，所以一定要从源头啊，我们从源头认识，然后来做来修。身体都已经忘了，你再一直内观，它会变真吗？不会，所以要万缘放下。它已经脱离我们身心，已经不在妄的上面做功夫，这样才能够进入真了。这样了解吗？所以你不要说内观中心那个机会很难得，赶快还有一个名额你可以参加，你觉得很了不起，会起不了了。所以一定要知道真不是很困难，我们万念都放下，一念都不生，真就呈现了。困不困难？龙不爱赢了，很困难吗？我们在43篇的时候不是一直讲念佛圆通吗？那个内容啊，就是我们万念放下的内容，要怎么样来做万念放下？就是那个，你全部什么都没有，都是空，一点点小念细念都没有，全部都空，一无所有，那个叫万念放下。所以那个念佛圆通啊，就已经念到我们自性佛都呈现了，就是那个，没有神秘了。很光明正大，很容易做，对不对？容不容易做？最起码各位先生，晚上睡觉你做万念放下，很快就睡着了。弯来覆去的话，你就是万念放不下，对不对？你万念放下，睡着了。然后明天清醒的时候，精神很饱满啊，对不对？所以我们一定就是要走入真理，万念都放下了，没有了，身心没有挂碍了，睡着了，精神饱满了，醒过来了，又可以应对一天，事来则应，事去则静，一点也不造业。所以一定要研究了，研究就会知道啊，对不对？一定要自己努力，这个不会说明天睡觉醒过来就全部天上掉下来了，都有了，没那么好啦，要自己做，要了解，一定要了解，我们认知了，我们才可以去行动，行动了就可以到达。所以因为因妄加名，就是我们起心动念所以之前我们不是一直在讲一念无明就生三系，有没有？那个就是由真起妄，一点点而已差别一点点。为什么要起念？没有原因我们以现在的状况来说都吃饱伤闲，所以就起念了。那么于觉体就是不生不灭佛性本体，觉体之上虽发生业识之现，已经我们的不生不灭本性变成业识之现。那么业识之性由无明力转本有之智光，无明就是不觉，我们觉才会起心动念，所以那个起心动念
就是无明。因为有无明，我们把我们本来的般若、本来的智慧之光，转为能见之见。我们都众生落入凡尘，有形象，有身体，就要能见。那既然有能见就有所见，对不对？有能见有所见能所鲜明，就是生命就已经对待。所以我们本来不生不灭，到这个地方已经转成微细的生命已经来了。我们都以为自己很聪明，有能见的，不是那个懵懵懂懂。所以我们要知道说，我们修回到一念不生的时候那个就是懵懵懂懂。可是那个不是什么都不知道的啦，而是说本体状态在还没有落入现象之前那个样子。那落入现象以后它可以照然无惑。照然有然，没有迷惑，整个很清晰，了了分明。可是它本身都不投入参与，这样了解吗？就是那一种状态。所以我们有能见之见就有所见。那么这个所见既然已经妄力，就生我们妄能。有能所已经就产生了即转相就已经转了我们有业相，然后就有转相。转相以后从毕竟无成究竟有。毕竟无我们佛性本体之中毕竟什么都没有。只有我们佛性本体的状态。可是我们落入现象就请究竟有了，已经究竟有。所以从毕竟无明无相之中转成有相的境界，已经转成有相的境界。即有说依能见故境界妄现。那么此妄想为以一念无明虚妄而有，就是一念我们一念无明虚妄不实在的，然后产生了有业相，有转相，然后就有现象。这样了解吗？所以这一段我们详细了解，就是我们落入凡尘的状态。那么此有所有这个有我们就是了解就是能有之无明就是此有。那么所有就是业相转相跟现象，就所有。所以此有这个有就是无明此有，然后所有已经有业相转相现象。那么非因所因这个因就是依赖什么那么无明为能有，事事所依好像也是所依。以能为这个三系业相转相现象知相所依所以三系知相为所有事事能依。那么以依无明有，那么其实无明非真所依。那么知相为真能依所以讲非因所因非因本来不是以它当原因可是已经形成就是当原因了以后就有所因。因为无明没有本体，无明没有自体它无明没有体。那么自所自相
以众生呢为能住，无明呢为所住。我们众生啊，有不觉，就是有无明，所以无明啊为能住，能住在无明，所以我们了解这个无明已经啊，我们都好像很亲切啊，跟他在一起，那么既所住之无明啊，本来就空，而能住之众生啊，其实有哉？无明本空，能住众生哪会实在有？所以就讲了无根本，那个自所自相呢，了无根本，本来就没有此智了，本来就没有，所以我们了解啊，这个本来没有，承上呢众生世界啊，即同一个虚妄，世界也不真，众生也不真，则唯有我们实在真正的有的，就是性觉妙明，那个真心，这个是实在有，1万年前在，1万年后也在，就只有这个，此心呢为无住本，无住。应无所住啊，而生其心啊，就是这个心，就是性觉妙明的真心，所以无所住。我们无所住了，就正解了。可是我们现在啊，无所住懵懵渺渺，就不知道啊，要依赖什么？不知道这个无所住啊，才是我们佛性本体宽广，很宽广的状态。假如说一有所住啊，我们把它缩小范围了，有所住啊，有地方所在。那无所住啊，就已经很宽广，整个虚空、整个法界全部都是很宽广那么不但呢为众生之本，山河大地啊之世界一之啊而得建立。就是依啊我们性觉妙明的真心，那才建立山河大地。那么此段呢，为名众生颠倒。那么世界2个字啊，是顺便代言，就顺便讲出来。那么迷本圆明，是生呢虚妄，妄性啊无体，非有所依呀。这个。妄业妄啊，我们那个一念妄动的妄那个业一念呢，就是已经形成业不能亏妄业啊不能亏，叫做本源妄惑我们迷惑不能蒙蔽啊，叫做本明圆明所以这2个啊非常重要所以我们了解啊，我们迷灭的本圆明，本来呀，圆满光明的佛性本体，我们已经迷灭迷本圆明。那么此本圆明啊，即不变之性体，这个圆明啊，是我们不生不灭啊，那个常住不迁、如如不动的佛性本体。那么众生呢，迷此啊不变之性体，我们已经迷灭了这个不变的性体呀，我们不认识了，然后生呢虚妄之染业，一念妄动啊，那是妄已经染了这个有形象的业的因啊已经形成，而求追呢妄性啊无体。我们要来追啊，这个妄性它到底哪里来的？它没有原因，没有本体，亦啊无依据。这个妄啊，没有依据呀。所以我们要了解我们在生活之中啊，一切不实在的，它追究到底呀，都是假的，都不真。那么总言啊，真不变啊，而妄啊本空。真的它不会变。那妄呢，本来就空，本来就没有。可是我们现在呢，真啊不认识，妄呢，我们把它认为实在，都呈现，所以都认妄为真，叫迷惑，
叫众生颠倒。所以我们要了解，一定要认真。我们都一直从小就在讲，你要认真哦，你要认真哦。我们什么时候认真啊？各位先生，我们什么时候认真？是不是都认假？认假比较多了，99.9%都是假，我们都认假。认真啊，只会口头上说你要认真，你要认真，叫小孩子你要认真，我们大人都认假。小孩子哪会真啊？可是小孩子生出来的时候，他不知道凡尘的这一些染，凡尘的那个迷惑，所以小孩子啊最天真。那个时候倒不用你讲要认真，他就已经很真了。只是啊，越长大以后，大人一直教，这个凡尘啊，坏人很多，你不要跟陌生人打交道，糟糕了，他把所有都当成敌人，这样才慢慢的丧失本来丧失了。所以我们要学这个真的要婴儿行啊，能够学到婴儿啊，我们都回到本来，都没有这一些妄都没有。我们长得越大，那个妄啊就越坚固，坚不坚固？坚固啊，所以我们都认假为真，才叫颠倒那么妄既然本来空，则无妄啊可离，所以妄本来就空啊，没有妄可以离。那么真呢，既然不变，则无真啊可复，没有真可以恢复。这个都从真理的角度来讲，妄本来空，所以啊不用离妄。真本来就有，也不变，说没有真啊可以恢复，了解这个意思吗？可是我们现在都已经迷得蛮厉害了，所以真的妄要努力的离，真的要努力的恢复，对不对？懂意思吗？那么圆顿修者就是圆满能够顿悟，从凡夫地到佛地，圆满顿悟的修道的人，但知真的不变，达妄本空，这样就足够了啦。所以各位现在就会聊到真不变，妄本空，安尼就够啦。安尼真久啦，逐礼拜拢来坐2点钟，可是你无来坐，我唔知影。还是得来坐，才会知影讲真不变，妄本空。真不变呢，则不需要恢复；妄本空呢，则不需要离。好像《圆觉经》呢，就有记载，知幻即离，你知道幻了，就已经离开了。那么离幻了即觉，离开幻呢，就已经是佛性本体了。所以一念回光变同本德。只要我们回光，把我们的佛性本体注意力都回来，这样呢，就已经呢跟佛菩萨所得到最高的成就一样，不困难。将欲复真呢，欲真已回，真真如性。所以我们说要赶快恢复真的。所以这个要恢复真的，已经不是我们的真真如性，非真求复晚成非相，已经不真了。我们一直要恢复，这样就变成假。所以一真性不容起见。我们这个不生不灭佛性里面这个本体之中，不允许啦，不容就是不允许我们起见。起心动念，我们的佛性本体不允许我们起心动念，起心即臭，动念即乖，所以我们只要一起心了，
就错了，一动念就乖，就不对了，不正确了，有欲复真，以非真真如性，我们有愿望要恢复到真，这个真就已经不是了，不是我们本来，如前面有讲，菩提心生生灭心灭，此亦生灭。我们菩提的心生出来了，然后我们生灭的心灭掉了，那佛讲这个也是生灭也不真，所以非真已经不真，然后非真我们要求复，就是要恢复，非真呢就是生灭的妄心，以生灭之心求复真常之性，则真常亦成生灭，了解意思吗？这个比较微细的啦，所以我们要了解说，我们在生活之中呢，都是生灭心，所以我们进入内观要关照自己的内心，看看有什么过错这个就是生灭心，然后要求恢复到不生灭本性，可以到达吗？已经根源错了，是不是很微细？那我们一进入那个名称内观中心好像很了不起所以经文就记载晚成非相，非相就是妄，已经就是妄了。以生灭心，那个妄心已经起妄见，所以我们的妄心、生灭的心起来的，那个见觉都是生灭的见觉，也都不真。如圆觉经呢，记载未出轮回而变圆觉，彼圆觉性即同流转，如云时夜运。周行暗移，这个比喻这个云在跑，可是我们看天上的时候好像月亮在走。各位有没有看过？那个云跑得很快，可是我们看不是云在跑，是月亮在跑，对不对？然后我们坐在船上船在走好像那个岸两岸一直在移动，对不对？我们站的地方没有动，动的地方是那个岸，两岸，了解意思吗？所以我们认为的真就不真了，就已经在往上面了，知道意思所以未出轮回我们还在生灭之中，然后来变圆觉，就是我们圆满的佛性。不生不灭的佛性本，这样呢，圆觉性就就跟生灭的那个一样的，生灭的妄心一样的。非生、非住、非心、非华，辗转花生，生力花明，虚拟成业，同业相感，因有感业相昧生。由是故有众生颠倒，这边呢才把那个众生颠倒的结论这个出来，所以这一段呢就是让我们了解，从无明，然后有生相，有业识，然后有住相，然后我们有能见之见就是有心相，相呢有所见了以后就是法相。所以一直就辗转发生，那么一一非真，全部呢都不是真，故曰呢非生、非住、非心、非法，皆是呢虚妄，全部呢都不真。那么妄上又加妄，故曰呢辗转发生，都是妄，就在加妄，所以我们了解这个前面讲无明，一念无明呢生三系，
那么下则下面讲就是境界为言啊，长六出。我们之前都讲得很这个时常，对不对？都一念无明生三息啊，境界为言长六出啊。听到各位都会背了。那么有法相呢，引起这个就是自己境界为言长六出的那个六个，第一个自相，第二个相续相，第三个是取相，第四个记名字相，第五个取乐相，第六个业续苦相。就是境界为言啊，长六出六个这个里面的内容所以我们了解由一念无明生三息以后啊，才有境界为言啊，长六出。没有一念无明啊，就没有世界，没有世界啊，就没有众生，没有众生就没有业果所以我们了解都是辗转一直延续下来妄起头了，底下不会真，全部呢都是妄都不真。那么生力花明这个经本文生力花明辗转发生之力渐渐能够显著。那么花明生力花明，那个花明就是显著即明显看得清楚了显着的那个义理，则知惑所有的迷惑都已经具备了熏与成业熏习，我们一直熏猛熏然后就知惑呢熏习能成知业，就变成所有的业即六出第五个就是取业相。那么同业相感即是业系苦相。第六个业把我们绑住了，我们要受苦了。那么因彼业同乃感任生之惑任生的迷惑，故有呢众生颠倒之相。这个就是佛呢解说我们众生颠倒。那么阿难云何名为世界颠倒什么叫做呢这个世界颠倒思有所有分段放生，由此借力非因所因，无助所助，千流不度，因此四乘三世四方和相摄，变化众生成12类所以世界颠倒呢，也是从真起妄，和众生颠倒同其因，同样的原因。那么此省略一段经文省略一段，就是由性明心性明缘故因明发性，性妄见生从毕竟无成就竟有所以这个因为前面已经有了这一段呢在世界颠倒这一段就没有再讲。可是呢它的成分里面就是有这个意思，所以呢又把它加上去。那么下接呢是有所有是有所有，是有指能有之无明跟上面那个众生颠倒一样。所有呢指众生呢，我们有六根身体根身，由无明的妄力染成结根，我们把凡尘染过来然后结成根，所以分段是运生生焉分段。我们呢众生生下来到死亡一段所以这个五蕴这个身已经生了因此虚妄，因为这个不真前后左右是觉相成立那么就其所以希望相成研究为什么会这样，就是妄希望
然后才形成。那么非因首因无住所住，无明呢本空，非因无明本空，非是真因所以非因不是真正的因，而为世界首因，非因首因。那么世界亦空，本来呢无住，而有呢所住之相，本来没有，可是我们一落入有山河大地以后就有所住之相。那么皆由众生呢妄执四大为身，从始至终念念生灭，所以过去、未来、现在牵流不住，因此希望而三成疑。有过去式，有现在式，有未来式。那么三世四方和相摄，以是就四方，四方呢里面各有三世，以四方摄入三世，三世呢有四方，三世四三都是12，方四和，三这个十方跟三世和，及前面有讲身中间，贸易牵流，世界世跟界相摄，不思欲心，已经呢有虚思欲变，然后虚极以后就转变，故变化真呢亦应其数成类，是知12类生呢，皆由一念无明妄心之所熏变。就佛呢讲得非常的详细。自故世界因动有生，因生有色，因色有香，因香呢有触，因触有味，因味知华。六乱的妄想就是我六根所以就六根面对六尘，六的妄想成业性，就成我们的业性故。12七分呢，由此能转。是故世间色香味触从12变为一贤妇，是一个贤妇。那么此正是心变之相，它虚实跟变化的过程，是由无明妄力故，则有世界妄生。无明妄力呢，世界没有无明妄力，没有世界啦。所以我们的世界也是假的，不真。那么推言其故为什么？因无明的风动，我们一念妄动那个能动就是风。无明的风动，动呢有声，动呢就有声音了。那么故曰呢，因动有声。那么由此动念徐去心，故有狂法，以战精明无因乱起。狂法，就是花，空中的花，经典里面呢，花都用华来表示。那么战精明就是我们佛性本体，无因没有原因都乱起，无而不有，它没有，忽然有了，所以就讲因生有色。那么因此色境来反熏我们的妄心。故曰呢，因色有香，以香呢有能熏之意。那么因此反熏气氛，令心触跟境接触。故曰呢，因有触，触即对，对相对。因此心境相触而生呢爱着。所以就讲因触有味，那么以味即爱着之意。那么因此爱味着，我们就是对这个几番然为法尘，那然报过来，故曰呢因味知法。那么这个知字就始于意根，那么以后呢跟前面一样。都呢相同意思，必有呢
稳生建设等义这一包含在里面。那么此种一念的妄想显现六尘，我们一念妄想会知道这个一念妄动内容非常宽广，能显现六尘。那么尘必六尘对着我们六根，根尘对我们的六识就产生在其中。那么六乱妄想均成业境，就我们六根对六尘产生这个都是妄想念头都，然后熏成了业性，性就是12颠倒为这个12劣生受生之因12劣受生的因。那么业因既然已经形成业果必定随后就来，故12七分受生之果。那么所谓的熏已成业就已经形成业。那么业必感果，一定有果。那么由此轮回知趣这个知趣就是道生死不休，四个世界六尘穷12变为一贤妇。贤妇就是轮回的义理，义在生。那么类类具12颠倒。那么一最重则先感报，最报先呈现。如情重先感胎果报，阳很重先感卵生果报。如是一都倒，依业种先后成熟，先后感报。看哪一个先成，哪一个先报业。穷12变为一次的贤妇，再第二贤妇。然必约六尘变化者，以六尘为造业之源，业为轮回之因。所以因缘一化希望有生轮回故类生所以常有所以我们了解生时时刻刻都有。那么成此轮回颠倒相故是有世界卵胎生生化生，有色无色，有相无相，若非有色，若非无色，若有相，若非无相。那么这一段显染缘其变成轮回染我们凡那个尘过就已经这个这个成轮回。如能够缓迷则可成见其而上立圣就是能够经历55位到达佛的果地。那么轮回乃有世界颠倒亦成12类之故，此不独现，并有业招。一方面我们才会造业业一到了就果报若无12颠则祸不起业不走迷惑起的话，我们不造业，不造业就不轮回。轮转何自而来？怎么来的是有世界有世界即12类有世界。那么底下就会把它的名称列下来。每以4生为一季，3、4、12超不出情形而离它更相变异变更形象影响合理。卵因想生想性侵局，故同辉。那么胎因情有且这个性成，故不离地。那么以何感乃以业力合思情，化以离应但以业脱这个离意脱锐使4生必具言多少而为地。卵生记得4言，父言、母言、自得业言，以父母合，再加卵言而得受生。那么胎生具2个言以3不必卵言。那么书生有2个言言跟卵言。化生只要言。那么下有色无色，有详无详为一季
有色是修就精明，无色空散消沉，有想呢是鬼神精明，无想呢是土木石。那么非有色，非无色，非有想，非想为一迹。非有色啊，就是水母；非啊，就是诅咒焰身；非有想呢，就哺乳；非无想呢，就土象。那么此呢总标，下呢详其象。那个总所有一切啊都标示，那底下呢会详细的说明。所以呢，我们了解说呢，凡尘很少人研究了，那佛详细呢把它说出来，所以我们了解这个情想合离呀，情就是胎生，想呢就是人，合啊就是师生，离啊发生，所以都是这四个情想一直在变化。所以这个很详细说。那底下而难因为世界啊虚妄回动颠倒故啊，和84000呢灰尘啊乱想，不是故有卵结卵流狗土鱼鸟龟蛇其类啊充塞这个是卵生一类。因为世界的颠倒，希望呢有生，那么卵为想生，虚妄啊即是想，由妄想辗转不息啊，故成轮回，这个成轮回性。那么动颠倒啊，迷惑，以想性啊，轻了为动，以不动真心啊，将为是名呢颠倒之惑，迷惑，必定啊，一业和呢成84000啊，就是那个数量灰尘乱想，乱以啊气交如雄鸣上雏鸣下风，故名和气呀就是业。那么84000尘劳的就是树那个树木。那么气有刚。刚则啊成灰阳之乱想，柔则呢成尘质啊之乱想。如是故有卵结罗兰，结罗兰那个是啊就是胎名在呢还没有生出名称，流转国土。那么此一业啊受报一业受报的行，如指上惑业啊为因，故有因为呢因，然后才有这一些现象有因呢有果结罗兰中文叫做泥华在胎位及手感之果已经呈现，流传啊遍之国土鱼龟蛇吃至本类之名去刚飞扬者为鸟，气沉滞者为鱼其类啊充塞8000。那么由因世界啊杂然轮回欲啊颠倒故，和之成84000，横竖乱想，不是故有胎劫浮檀流转国土人畜龙仙其类充塞这个就是胎生一类。由因世界颠倒，希望呢有生，那么因情有杂然就是情情所以情的病胎受怀孕胎杂然爱情辗转不息故成轮回性。那么欲颠倒就是迷惑，以色贪念贪念的色爱呢为欲那个欲望，以清心相为背和之成胎以精交故名和之成即精交之刃即业就是业，横竖呢乱想。那么情呢有偏有正竖则为正成人仙之乱想，则为偏成呢龙续之想二普檀呢我们中文叫刨这个在里面的第2期就是第2拜2期
那么由因世界啊，执着轮回去啊，颠倒故，和软成8万4千，翻复呢乱想。如是故有知相思，流转国土，含存蠕动，其类冲散，就是师生一类。知以何感？执着啊，就是和执情啊，逃去啊，就是屈服啊，稀释呢，互利，以湛极真心呐，湛然极昧的真心相违背。那么思疑呀，稳相取，借阳气而生，故名和软成，即业就是业。那么其次之辈啊，唯利是图，欢复啊无定，故曰啊欢复乱想，是必失，我中文叫做软弱，就是师生的出相，既不入呢，所以有前2位那个胎的名称。那么由因世界啊变异轮回，假颠故，和促成呢8万4千，心故啊乱想。如是故有化相劫难，流转国土，转锐啊飞行，其类啊冲塞。这个是化生一类。化呢以离应，化了然后啊离应，变异啊即离，故曰啊异心改变啊心的。假就是因依啊，触类而变，朝秦暮楚啊，爱辞忘彼，就是啊，这心厌旧，所以叫做和促成。情呢任意，厌故喜心，心故乱想，化相劫难，我们中文叫应肉，以锐啊即成子啊，故无软相，至此以下呢是劫难。以是呢之类啊通称，劫，转锐啊飞行，其呢偷恒心，吃本类啊之名。如蚕，那个蚕宝宝化为蛾，形啊为灰，它本来呢用走的，后来用飞的，然后雀呢，化为蛤蟆，在天上飞啊，变水里面，偷灰啊为钱，接力啊转变，所以我们了解佛都详细。那么由因世界啊流爱轮回，荡颠倒故啊，和凿成8万4千。精要乱想，故有色相劫难，流转国土，修旧精明，其类爱，这个有色一类，色乃色子啊，有形有相，性啊非通明，是为流爱，以其呢障碍啊难通，坚持啊求明，以妙明真性啊相违背，精要啊乱想。此一或企业，或福日夜之精华，或是心为父母，以求呢感格，而或呢光明，所以叫做和熬成。凿啊即显著啊，就是明显的看，想脱彼光华，成疾啊，是为啊精要乱想，修旧精明，这个吃本类之名。或为日精华，或作呢星辰啊之明耀，这个旧啊修就是吉，旧呢就是凶，吉凶。在物呢这个萤火，那个萤火，就是算修旧精明，那个珠啊，那个蛤蟆来一粒珠啊，由因界啊消散轮回，后颠倒故，和成8万4千。因缘因云想，如是故有无色劫难，流转国土，空散消沉，其类冲散。这个是无色一类。无色呢，乃昧色啊归空，思维啊散，已经没有色了，归空啊消散。以色呢障碍啊为患，有欲啊爱啊消除障碍，进入啊空。以性色真空啊相违背，它的空是完空，我们佛性的空啊是真空，所以啊已经相违背。
那么和人啊，暗即毁灭，就是暗，心嘛拢真黑暗，暗昧心灵，用神事啊，要害人唔知影的，是啊灭色，要把形象呢都灭掉，暗阴雨，那个心啊，蕴藏空散的消沉，对啊，这个四空啊天来说啊，空散消沉，空呢处。昧色呢归空，只是处，事无边啊，这个片源散乱，消持啊无所有，这个是消，消持呢七转世啊，这个指呢飞翔处，成人空海已经在空海，必至呢这个身肉多，空神啊，玄空，八鬼，皆呢无色，那个没有形象来受它，衢类啊充塞，那个种类啊84000。那么由因世界啊往向轮回，以颠倒故，和亦成8000，犬结乱想，如是故想象绝难，流转国土，鬼精灵，衢类充塞，这个有想一类。会呢，但有祥，无实色，这个妄相啊，没有形象，若有若无，恍惚啊不实，谬指啊影像，绝妄之真，以法身实相啊相违背。那么何亦成？欲啊即爱想，然后啊脱因，如此世间，字幕啊连通。浅神啊，圣机结祥，状貌，是为啊却乱想。神鬼啊精灵，神鬼，如异赌城隍，魑魅魍魉，精灵，山海风精啊，寺庙赌地等，这个呢都是属于这个有祥一类。那么因世界愚钝啊轮回。痴颠倒，和玩84000，孤搞乱想，如是故有无想绝难，流国土，精神化为土木金石，却充塞，这个无想一类，12类生里面的无想，为有色无思想，有形象没有思想，以昧暗钝啊。晦气聪明，因除啊知识辗转不息呀，痴迷无智，没有智慧，谬计无情有命，金石啊监牢，以妙明真心啊相违，是颠倒之惑，迷惑，冥顽啊无知，以无想为真修，将愚顽为自道，所以我们了解那个啊，冥顽无知啊，那个以无想为真修，这个都是认知啊错误，所以这个修啊修不会草的，将愚顽啊，认为是自道，那个不对，以无知觉处啊，妄生和合，故名完成，局业就是已经造业，逆漏呢死灰。心同目，这样不可以，是为呢孤搞乱想，但有玩乐而无思想念，故有精化土木，神为金石，就是啊已经呢成土木金石。那么当知此等呢痴心啊理解，但以念呢化作玩物，如木啊孤搞，性啊尚在。玩念立心亦然呢，依然就会流转六道，由世界啊相待轮回，为啊颠倒，和染成84000，因依乱想，如是有灰色相，成色劫难，流转国土，知水母等，以虾为其类充塞，非有色一类啊。为本非有色，借以成色，借别人的来给自己用，互相假带，辗转不休。
以虚位心假托呢形式以真实相实际相违背，是颠倒之惑，迷昧天真假借胡任运当然依行故名和合染尘，如世间呢依权借势趋己从他自己委屈顺从别人，是为因依乱想。那么本来灰色相，假借外物成己之色，借外物自己的形象，不能自用待物等待那个东西才有用水母等水墨成真，譬如那个钙粉好像捣混豆粉状类那个阴乳以虾呢为目用那个虾做改修，待它有用不能自前不能自己指挥。水母因虾而得行水母有虾才可以行走。那么虾因水母而有寄托呢地户这里互相依赖。那么由因世界相引轮回，现颠倒故，和构成万世间，招呼乱想。是故有灰色灰无相，无色劫难，流转国土，作主厌其类中赛这一段呢就是无色一类谓呢本灰有因生呼召以花事则灰呢无色相，不以故有轮回因随浮众调遣，以不动的真如相违背所以那个有符咒我们现在呢这个年轻人比较少学啦老一辈有的都会那个符咒，听符咒会画符咒呢，就会调遣这一类的人所以这个呢不正确，都有节奏招而显灵异，故名呢和咒就是业比如人间呢不明正理互相诱引，乃随夫呢招听令从听令呢从命，是为呼召乱想，故有随咒执而灵异称天称道随厌导而作祟所以我们聊那个那个不正确的为妖作怪听人区域抱怨暴起谈中如这个鸡童张流鬼那一些。那么有因世界和妄为往颠倒故和异成84000回复乱想，如是故有灰影相，成想绝难，流转国土，比普如等一直相人却冲塞。这个灰有祥一类灰同卵生想中传命者，则呢将他呢将别人做自己气为同，故名和异成。如世间被亲向谬许他中那彼从我相成记持，本无有子，乃称有子，无是父敬任为父同意难分，彼此回复都互相暗中承认，是为回复乱想扑一名裸雷系腰风诗经有记载民有子裸雷父之，民林青三重裸雷运纣皇父三重纳其中。那么纣呢就讲累我7天化为其子三重本活想欲成裸雷之相，其作故损其想，是为义相成。那么此皆好为无往诱取他人财物，纳为己有之报
那么由世界因是怨害人为杀颠故啊，和合怪尘84000十父母祥，如是故有非无想象，无想觉难流转国土，有土消等复快乐，即破镜鸟，以毒四国，报为其子，主臣父母皆遭其死，其类赛这个呢是无想非无想类。那么言为怀怨报恨，无害而来绝厌漠视，他的厌不会呢就消失掉，一直怀爱心故有人回杀心不止，杀月一生还托呢这个至亲这个父子和呢自愿之杀害，以此本律之理相违背是颠倒之祸是父母降父母自竟敢吞食逆天背离昧乱的人常，故名和合怪必由前世呢受人至恩之爱，反而呢负恩仇害，怨对相执这个呢抱持仇恨此生是名众生12种类所以这个佛把这个12种类详细的说了，然后我们凡尘很少人讲这一些内容所以我们在研究楞严经里面又把这个来它为什么会有那个种类生在凡尘的现象，而那如是众生呢一一的类中亦各个具12个颠倒，犹如内幕乱华发生好像我们把心一内一压了就乱华发生空中就很多花一直呈现。那么无明熏真如而成染真如呢就是我们不昧的佛性本体无明一直熏我们佛性本体就成染感染呢还成所以就变成染用。那么一一的类之中各一具设颠倒此即互具以类生之众生心中这个妄种具一则现其名四照，一则泯伏威理现已经果报呈现，那个叫四照。那么剩下来的泯伏在这个佛里面那个叫理具那个理里面具备，犹如内幕乱华发生。那么此举比喻显妄，以心比喻我们的眼睛因妄动比喻内幕眼睛把它捏了，这个现象就变成重叠了就真了乱华发生比喻12类生，各互具倒，然清净目就观清明空，本来空中就没有花，因内幕才有，放手了就全部真。所以我们了解这个12颠倒，要我们认识我们的不生不灭佛性本体。那么这个12类生我们都可以去除了，就没有这一些空中的花呈现。颠倒缘真净明心即执如实虚妄乱想这个我们了解说颠倒这个指我们比喻之中虚妄的那个12种那个类生的显现，但有一心本具故即即执众妄妙指不变之体，言就指随缘之用颠倒妙言不变之理随缘之用，虽随缘而不变真净虽不变而随缘真明真净明心真净真明，本来妙缘真心和比喻之中那个目。那么颠倒其实一念妄动，
所以我们这个一念妄动啊，起心动念哦，那个业啊，哦一造了哇，后面啊一大堆都受苦哦，等着我们哦，所以一定呢要万年放下呢，一念不生哦。那么何比喻啊？哦，这中的呢？那么即使啊，如是哦，虚妄乱想哦，就是有这么多的那个果报呈现，由一念妄动，本无实体，虽无体本空，而迷味啊现有我们迷昧的众生啊显现啊确实都有这一些现象虽然相是假的，可是都会显现故曰呢，即指如实，即指这样的全部内容虚妄的乱想和呢比喻中啊乱法发生，是则啊无边的生死，毕竟啊妄想啊言空，而性明真心体本啊自弱，则反妄啊归真，转凡呢成圣啊不可难哉，就是不会很困难只要我们了解真理了，这一些呢我们都可以脱离啦。所以我们讲这个12类生啊，都不喜欢落入啦。各位喜欢落入哪一生？这个12类生哪一生我们喜欢？都不喜欢正确啦，全部都是妄由妄产生的所以只要我们呢那净明真心那个妙明真心整个都呈现认识日常万年放下，一念不生，已经回到真，所有12类生都远离我们而去了所以我们一定要努力。那么汝今修正佛三摩地一是本因言乱想力见次方得除灭跟释迦牟尼佛跟阿难讲说你现在修正佛的摩地，就是正定修佛的正定一是本因在我们这个原本这个所在言所乱想就是时时都有胡思乱想言就是本来有真有能起这个乱想，有所起的乱想要立3个见次才可以把这一些胡思乱想都除灭辞掉。如今要得真修实证55位真智妙觉，究竟成佛，所得之妙三摩地者亦是不难之事不是很困难一是因则只最初一念妄动为本来知妄之因所以我们一念妄动就是知妄的源头那么以本来所起之颠倒乱想建立3种见次妄想消灭如净气中呢除气毒蜜我们拿一个空气来这个除掉呢那个毒蜜，以汤水并杂相洗涤，其气后至甘露这个净气就是本源本来就很严净之气，很清净的比喻我们根中所具的不生不灭如来常性清净本然，全体大用。那么除气毒蜜把那个毒蜜在净气之中的毒蜜全部都除掉比喻这个除掉那个自因，然后呢夸呢正性把咱的正性拢给出来。那么为现业，我们现在所造的业都不要再造，违背了现在也不造那汤水就是比圆通的中定已经呢在圆通中就有定力了，可以这个透过呢所有的那一些不好的全部都清除了灰香呢比喻圆通中慧有定有慧，然后呢方可治智呢就是纯
存的这个甘露，放的甘露。净气啊，虽胜独密，其体本来不变。故除掉毒啊，洗涤，看住啊甘露，把那个毒洗掉了，那个容器啊，可以胜甘露。比喻啊，佛国清净的心中啊，堪成啊最上的法位，最上一层的，这个如来法位。那么允和名为三种见智，怎么样呢？是三种见智。一则修习除其自因，二则增修呢枯其正性，三则增进啊为其现业。所以就立这个三种。为呢，第一啊，欲修习耳根圆通，必要呢，先除啊诸因。那么助因者啊，就是五心来助恶之因呐。这个五心五种心菜啊，会帮助我们为恶。那么第二呢，欲决定正修者，必要啊枯正性。这个淫杀到妄啊，是性业之罪。那么当要呢枯而空之啊，该拢吸空啦，拢无去啊。那么第三呢，欲增进啊圣位者，必要先为现业。现在日常生活之中造的业啊，是我们六道轮回很久累积下来的习性。要呢违背现在的这一些习性，以根呢奔尘啊为现在祸业。我们六根奔往六尘，就让我们迷惑，然后造了很多业，又感呢将来啊生死的苦报。所以我们要为而离之啊，为远。前二见智啊，乃使以助行。后一呢定慧啊，乃为正修。所以呢，从还至圣呢，从因至果，莫不啊皆依啊正助啊熏修，则三件事啊为能增进，55位啊为首增进。善人成就呢，真菩提路。那么允和助因阿难，如是世界啊12类生。不能自全呐，依事实治。所谓断食、触食、施食、事食，是故佛说一切众生啊，皆依食住。我们的众生呢，不能啊自己啊保全自己的性命，一定要吃啦。所以呢，依食啊，才有办法住在这凡尘。所以众生不能啊自全邪命，要依呢事实四种呢那个吃，方得啊自在凡尘。那么法身呢，则不虚实也。我们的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呀，唔免讲。那么这里面的断食啊，就是分段而食，早餐、午餐、晚餐。分段，我们有没有分段而食？这个叫断食。所以我们了解这个断食。那么鬼神啊，触食。所以咱若去拜，去迄庙寺拜，拜迄鬼神特别来食，伊触接触，触食。那么色界啊，禅天，已经进入啊。这个超越欲界，进入色界，那个修道的他修到功好了以后啊，那个叫施食，行为的罢了。所以各位千千不都拿要用行为的罢。不都拿真了，你愈想愈要。你想讲不都拢饱食饱已经进入色界了，不在欲界。咱伫欲界不都要，去色界的不都罢，吃食就可以。那么无色界以事啊为食，所以那个事食，
无色界没有形象了，所以有啊，我拢吃饱，认识自己都吃饱就饱了，这个还更高了更高。而那一切众生呢，食甘故生啦，咱众生食迄个有补的拢生啦，那食多拢会死啊，所以那个安非他命啊，不要吃啊，吃了以后得爱保留足啊。现在好多学生啊，高中生、大学生啊，他吃到膀胱拢已经真薄啊，低50 cc 都低不掉，爱保留足啊生活。所以啊，不要碰毒品啊，不要说那个吃了很舒服那个后遗症很大有时候啊，士兵在战场那个前线啊，一被炮弹手打那个要用吗啡啊，那个是不得已的救命的那个过了以后啊，都要去掉所以啊，食甘故生呢，食毒啊故死吃毒就会死啊。是众生呢，求三摩地啊，当万世间啊，5种心菜，这5种呢，佛就明确讲，是天地不正的气呀，所生花，是5种心呢，熟食花饮，你啊煮好食来食就花饮啦，生蛋呢增慧，你若青青食你会安尼受气，甲你帮助你的胃型啊，知道吗？这5种所以啊，我们了解说这5种菜就是它有副作用，那我们这个叫受气也别使食。如是世界啊，实心之人，这个食这5种的人，纵能先说啊，12部经，你能够讲佛。讲的经啊，十方天仙呢显起啊后会，皆远离，拢离开啊啦，唔敢来跟你做伙。知恶鬼人啊，因彼10次啊，视其沉稳。你食这迄鬼拢来伫你的喙唇伫你甲你煎啊，迄鬼拢伫你甲你煎。那么常以鬼助啊，福德入消。常无利益，你的福德给你消去啊，所以世间的食物啊，凡有益于心者，皆名甘，那么局限呢在甜味的啦，养生的那个都属于甘。那么凡有害于身心呢，总名为毒。那么食甘故生呢，食毒啊故死。证明饮食啊不可不慎，饮食要谨慎。那么无心呢，虽非有毒，但是呢天地啊邪气所生，熟食呢花云，生吃啊生慧。你若青食，你若咧受气的时阵，迄个威胁大家看大家惊啦，所以增加你的那一种生气的威武。那么如是世界啊，实心之人，纵能先说12部经，十方天仙呢，虽乐闻华，因嫌其后会，不肯亲近，咸决远离。那么知恶鬼等啊，因彼实心，民众呢视其沉稳。所以你无看，伊伫喙齿伫咧甲你咧煎啊，常与鬼同住，福德呢一日一消失。恶鬼因为很近啊，在你的身边，所以你长利益啊，都没有利益。剩下10几分钟要给各位问，各位有问题吗？好，请说。那个180页那个里面有引申关系，境界为眼掌握出，那个为眼是什么情况？眼为啊，就是有所作为的为。眼因缘的缘。因缘的缘。
境界为眼。啊，另外那个什么，思居而荣先的思居怎么写啊？好，思哦，就是户口名簿少上面那一点。户啊。啊，居住的居啊。好，居居。这个月末生的月末怎么写？烟生烟。三点水三点水那个烟。啊末嘞？墨静墨点点墨。刚才那个180页那个想象劫难，好几个劫难，那个劫难代表什么？那个是他们梵文的那个胎内的名称啊，怀孕啊那个胎里面啊，一个礼拜里面有一个名称，第二个礼拜有一个名称，第三个礼拜啊有一个名称，那个劫难啊就是第三个礼拜以后的名称。在佛学之前有详细的这个写出来他那个7749啊第一个礼拜它是什么状态、什么名称啊，都有写。我们这边也有花嘛，可以下边要那一张那个讲义。我们286天怀孕到孩子生下来286天，然后在这中间啊，它什么时候形成什么样状态那个佛都有讲，佛学也把它写下来，所以我们都可以知道。可是那个你知道那个要做什么？就是啊，怀孕了以后第一个礼拜，我这边就有写啊，那个第一个礼拜呢，各位前人找一找那个第一个礼拜的名称。杰罗兰，二普坛是第二个礼拜，就是形成啊，形成那个胎儿状态那个梵文，学长是那个浅浅在问说那个雀化为葛有这种事吗？麻雀化为葛。蛤蟆。那个安尼蛤蟆。麻雀那个雀类会化成那个鸟。对，鸟然后化成蛤蟆。对，就是它化身啦，变化而生。好像我们那个蚕宝宝蚕宝宝不是变龟儿吗？对不对？所以你看毛毛虫变什么？蝴蝶。毛虫是不是地下走？蝴蝶是不是飞的？那个叫做变化化身。我们就是啊，情想合理呀，四生为一季啊，总共有4个。情有胎生我们胎因情有啦，卵因想成，你想了不用交合就有了，是这样。对这个真正万缘放下一念不生，怎么修都不努力追求这个跟你很有关系吗？还有没有问题？学长师这边有请问说，好，请说。如何从慈心到达身心大悲心？那怎样才是身心大悲心？各位浅显，我们就是由直心呢就是要了解到这个来的那个第一个，我们第一个动的时候，那个时候都还直心没有经过心意识的转换，
那个就是直心啊，直心就是道场，直心就已经是佛性的整个场所了。所以我们都是因为心意识的变化，然后才把直心消灭。啊，没有直心啊，我们佛性就不呈现。啊，所以直心我们开始一直认识了，然后也应用了，然后时间久了以后就进入身心，就不会被心意识影响，拉走。我们不用勾心斗角，一定呢进入到我们佛性的不生不灭本状态，那个叫身心，然后一直到大悲心就是菩提心了，就已经你可以不退转，你已经笃定了，已经到菩萨的八地，不退转。那个呢就叫大悲心。就是菩提心，不错哦，问这个很好哦，能够由直心，然后进入身心，然后进入大悲心，成就了。还有吗？还有说何谓理天？道理天，理呀，理知道吗？道理呀，理道理理天，理的天，就是全部都是理，没有对待，在理，所以在理天之中一切常乐我净，常住不迁，如如不动，然后我，那就是了了分明的我，快乐没有苦的相对待的，一直都很快乐，然后非常清净，就是理的，那个一定要努力追求，弃掉所有分别心。还有吗？还有，万法何谓万法皆空？空性就是佛性吗？什么空？何谓万法皆空？万法皆空各位浅显，万法包罗万象，不管是我们看的、我们想的，或是事情来的，所有一切都称为法。我们看的、我们想的、我们听的、我们做的，都叫法。那所有的法，它都没有本性，它都是空的，万法皆空。所以空性就是佛性，连得起来吗？万法皆空，空性就是佛性，就是万法都不实在，虚幻。可是生出万法的那个是我们的真心佛性，这样知道吗？还有吗？还有一个毛病脾气很难改，改了又犯，犯了又看了，看愈远又犯，应该怎么办？所以没有万年放下。各位浅显，我们的贪它没有体，没有性。那我们为什么会贪？贪会来找我们吗？不会。贪会来找咱袂？咱是安怎会贪？所以各位先生，我们要了解到这个实语贪也是这个万法之一它也是空了，没有本性，没有本体。可是它都会来找我们，都依附在我们身上，我们就产生贪。所以这个不实在，贪嗔痴都不实在，不是真的。可是我们就被形象引诱，形象引诱我们身体的形象，然后去想得到，然后贪就来了。所以我们了解修道就是要认识真理，从真理的角度来看
各项的形象，各种的事情，你都从真理的角度进入去，那你就会了解到说，一切虚幻不实都是假，真的就是佛性。我们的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就是实相，实相就是佛性本体，剩下都是虚相、假象、幻象，不真。这样的话我们要起贪，无从起呀。要毛病脾气也要怎么起这个毛病脾气？无从起，因为毛病脾气它没有体也没有性，它不会自己来找我们，是我们自己沾惹的。那怎么惹呢？六道轮回太久，然后我们太着于形象，那形象之中被人家这个占便宜，我们就不高兴，然后脾气毛病就有了来了，都不实在虚幻不实。我们不研究累积越来越重越大。所以改，我们从真理认识以后改就容易了。你用克制的来改大概不容易了。一克制下来，真的不贪嗔痴了。然后一脾气来了贪嗔痴又来了。有啦，都有在做的，都拢会过来。不过各位先生，你要了解说所以他还会再重现不力道已经不强了啦，一愈来的愈溜越来越没有力道不要这个自我放弃你若讲卖搁去气毛病改脾气你脾气毛病永远跌你只要肯到尾拢无去。有一天你会突然发现我的脾气毛病拢走去倒去无了起来有一天就会发现，要努力。还有吗？还有7分钟，好，请说。要是请问一下，在什么情况下会断佛音？什么情况之下断佛音呢？这个是大灾问得很大的这个问题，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断佛音都是我们自己本身这个认知的不正确，认知的正确然后又广为引导众生，就是引导众生走不正确的道路。这样断了众生的慧命，众生的慧命断了，这个还是小事众生的那个9贤7祖那个才是大事。你断了他的慧命，他的9贤7祖整个都沉沦，他们全部要找你算账所以这个时候那个罪过真的是，所以或许都讲。你要下地狱的话，你一个人下去就好，不要带来一大堆人下去。所以观念非常重要。我们一个人错了，又一个人下地狱。你拉了一大票人错了，一大票人跟着你去，还有他后面的那个9贤7祖呢，也跟着你沉沦了。所以你那个罪过是够大。虽然说不会断是几亿万年以后你还会再恢复，可是那毕竟太久了啦真的是一颤底，就是已经没有善根了，善根没有了所以要小心我们在引导众生的时候就是要正确因为真理是不会变，那假如说会就不是真理了那我们一定要信服相信真理服从真理然后努力的去行持真理那我们自己还走了正引导所有的人都走了正，这样才可以所以悟这个一般大概都不会想到这样来。还有吗？还有4分钟，还有没有要问的
这个敢给大家问啊，是很大勇气的。因为你看人这么多，我都不知道你要提出什么问题所以啊，就是因为啊，经过的久从小就一直一直在这个真理里面一直打滚所以啊，知道说这个啊能够得到听到去修持，真的是我们累世啊，真的有那个善的因缘，才能够有这么好的机会啊，可以让我们脱离这个苦海，回到我们的本位，很不容易啊。那凡尘呢，在讲的时候啊，真的都是一个过程，稍微有一点成就啊，他就要收钱了，那我们了解那个都是一个中间的过程啊。那讲到很就近的或许就一直说还没有遇到没有遇到说你讲得很就近，就是能够修到一点点的那个瑕疵啊都不会有不要做了，听就很难听到了很困难所以我们有机缘遇到最上圣佛法我们佛老师慈悲啊，要我们累劫累世啊都要有记忆啊，我们一生一世都记不来了嘞老师还要我们所有的缘会啊，所有人会啊，都全部要知道。你看我们一看的里面啊，12人会12类生啊，那拢要后面还有还有讲那个你欠人偌济无害，都要变什么来害？还有嘞，很详细不要喜欢说现在讲乖骗偌济，现在得了偌济，要高兴啊！你要受苦啊，要还，天地之间啊，那个真理都在，一点点都马虎不得，所以后面那个讲啊，你修的话也有，海外仙嘛有呢，仙嘛讲海外算小。你要怎么修都有，修变成什么样里面也都记载。所以后面一些我们听一听很努力的导师鼓励大家拿那个已经送过来的那个整理包DVD 就是小的 ，CD 就是大的，已经就总伫遮啦，有者看，哎呦，那无要摕。倒是蛮伤心的。下课。各位点燃师、各位讲师、各位坛师、各位浅显，大家好。佛学三道天师的劳谦大德，以及感谢各位浅显给佛学机会学讲。这个时间过得很快一下子2个月就过去了。各位浅显功夫做得怎么样？有没有自己觉得很进步啊？我们这边呢，以前都一直在问说万年放下怎么做？或许有把那个台北讲那个万年放下，也就是念佛圆通然后浅显们讲说。听了以后就知道怎么做了，所以就记下来，可以拿，点点，有万年放下跟谢谢你，详细解释有2片，CD 是 CD， 那各位呢就可以拿回去听，听那个。万年放下就知道怎么做了。我们这边也有讲了，可是反应都说还是听不懂，不知道怎么做。可是台北的浅显说，台北的解说就知道怎么做了。我说真的是这样吗？怎么的认知差那么多？这边是传播到全世界那台北只有台北一个地区竟然会台北的会比较容易听得懂
容易知道怎么做。那还有这个道清呢很有心，把我们这边的课后问答全部集合，然后做成MP3，寄到这边来。各位有没有拿到？全部都没有因为道清说很多问题都得不到答案。他听到那个课后问答很多问题都在里面有解答，就知道怎么做对大家帮助很大。所以北部的前也很有心把那个要做成 MP3。MP3 就是一片里面就容纳很多，可是要会操作，要有那个 MP3 的机器那做成 CD 的话，因为数量又很多啦，所以没有做 CD， 只有做 MP3。那假如说各位这个听了又想说呢也做 CD 的话，那我们台北也乐意加以做这个 CD。各位怎么样？听 MP3 就好呢，还是要听 CD？ 各位决定因为 MP3 的话它总共有5片总共5片，做成 CD 大概要几片？70片做成 CD 的话要70片，5片70片。不过只要各位愿意听，我们台北乐意做，征求各位就愿意听 MP3 呢，还是要听 CD？ 不喜欢听 CD 吗？浪费只要能够对修道有帮助，疑问能够解答，北部不会觉得浪费，觉得那个很值得。这样了解吗？唔通想讲歹势都唔敢请台北做 CD。再问一次，怎么样？做不做？安尼就是要做啦，这点歹势，对不？那好，我们台北做 CD， 把它做成很容易让我们听。那或许也是觉得 CD 一片70分钟，那我们听不熟可以再反复听。那 MP3 有的拢反映讲，搁较听到伫咧头前后壁接袂过安尼啦。若阵听到后壁一半即摆要搁接，唔知要哪接袂落去啦。所以就效果都呈现不出来。那我们呢，这个回来讲这个眼睛，因为在后学来说本来是要讲那个经文以后，就不再看解说了，直接就从经文本文来讲。可是各位都一直反映听不懂，所以我们才又把这一本那个民国85年写的。我们那一本以往上那一本是99年还是100年写的嘛，比较晚。那个是想说不看直接讲。可是各位要听得懂为主要所以还是把旧的拿出来，旧的解说比较详细。可是各位听了以后又说解说也是很深也听不懂。各位姐姐，那要怎么办再讲慢一点，从解说再解说。因为我们要了解为主要我们要了解，我们了解才能够做不然我们可以想象修道很久的时间我们脾气毛病都没有改，
那为什么呢？就是因为我们对道理不了解，不了解啊，改啊，不知从何改起。我们有一些啊习惯性，不知道呢，它跟真理啊合不合，自己也不知道。哦，就是因为这样啊，哦，几十年修道下来啊都没有变化，这样我们会灰心。那我们研究心理学法是要我们一劳永逸，就是啊现在呢这个啊受苦一点，其实不会很快乐的。我们一生啊努力修就可以超越，并不是只有万法逍遥，那是永远都逍遥。老师啊写给我们的墨宝啊，后面呢不是有这样写吗？没有，各位都有看到不是只有万法是超越的哦。所以啊那一片谢谢你那个歌词的解说啊，或许都说你拿那个谢谢你歌词的解说你不来这里坐着听课都可以，因为全部的道理都在里面。有没有很殊胜？你努力听，所有的真理全部在那一首歌里面。那因为老师啊，就是把很多的那个含义啊，浓缩在几个字里面。那我们只有唱不晓得意思。那我们以后在上课的时候啊讲解，对不对？所以这个CD 啊，就是开头唱歌，唱完以后啊开始解说，总共大概也是70分钟刚好一片 CD。所以啊，各位要拿回去听最起码你能够抓到那个纲要、大方向啊，你都能够抓得到。大方向做得到，小方向我们自己调整，这样就可以。就怕我们大方向错了，大方向一错了你小方向再怎么改都没用摸不着根啊成不了仙佛，所以一定要摸着根。各位摸着了没有？真无信心啦，敢若有不敢若无啦所以啊这个信心不够我们要了解啊，我们相信为道源功德母，长养啊一切的知善根所以相信呢不是要我们去相信外面，而是相信我们自己呀本身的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不是很困难，可是要对我们自己的自信啊产生信心啊也不是容易，因为我们在凡尘六道轮回太久，那轮回太久了以后啊，很多呢我们都迷失了，自己迷失呢自己又不知道不知道说已经都迷失掉了所以我们借着大家研究心理心法，我们找到我们自己的本源，我们根你摸着根一定呢成仙做佛。那摸不着根呢就加修行我们呢摸着根了没？因为我们开始讲到现在已经3年半了，对不对？已经将近3年半了，3年半迄拢出师呢，搁也补师嘛补到位3年出师嘛补师4个月对不？3年4个月咱拢到咧出师未？未所以出师就是独当一面我们都可以独当一面。那我们每个人不生不灭佛性都是教导我们独当一面所以要了解到这个理很殊胜，而一定要自己追求我们不自己追求这个虚空之间的所有修正者要帮助我们都无从着手了，不知道要怎么帮那都拢迷失在凡尘事，对凡尘的事
看得很重。那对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呀，那也无看惯你呀。我们在上课还好啦，会找回来。一下了课以后啊，完全是重要，重不重要？拍摄讲了还是重要的，身体要养好，对不对？才能够行道啊，戒夹，然后修真，那我们讲到哪边？第几页？啊？185页啊，袂歹咧迄2个月还佫会记。185页的哪一边？第一段第二段是实心人修三摩地，对吗？这个呢，我们就开始了讲这个经文实心呢，就是5种心菜，那个5种的心菜因为是天地不正的气邪气所生长的，所以我就讲说呢，那个这个熟食花淫，我们熟食煮熟了来吃我们会喜欢男女之间的情爱，然后呢生啖增慧，我们生吃的话增加我们那个生气的那个力势力。我们不吃5辛你生气别人都不，你吃了以后别人就怕。你不吃5辛的话，你生气别人都不会怕你，为什么？没有那个气势。你吃了5辛一生气一发威魔鬼大家都惊所以我就直接讲说呢，我们不要5种，知道吗？讲讲看。对，我们呢就是了解这5种就是天地之间呢那个不正的气它所生的东西所以呢我们不要吃所以我们一般有人会讲那个5种又没有生灭，为什么不能吃？就是因为这关系啦。我们吃的对我们呢修道人来讲会产生增加很多的障碍。所以呢佛就讲我们不要修道的人不要吃。吃的人呢修三摩地菩萨天仙十方的善神不来守护我们三摩地就是正定所以我们了解那个3个，一个奢摩他一个三摩地，一个禅那3个翻译成中文都叫正定那奢摩他的正定着重在领悟真理，你领悟真理了那就是奢摩他然后你领悟了以后要实践实践叫三摩地然后实践有效果呈现叫做禅那所以3个虽然翻译成中文都叫正定，可是内容呢不一样它的内涵不同。那我们假如说已经在修道又吃那个那个5种辛味那一种实心人我们修三摩地的话菩萨天仙十方的善神他不来守护，因为吃了以后那个就是很臭我们那个嘴那个出来的呼吸出来的气都很臭。那大力的魔王得其方便这个大力魔王闻到这个味道他很高兴所以得到方便现作佛身，他会显现佛的这个身相来会说
来给我们讲经说法，恢回啊，境界啊，善啊以怒痴，命中啊自为魔王见属，这个恢回啊尽死，就是我们所有不能做的，会危害到我们那个慧命的，他呢都叫我们那个没关系可以做，所以就呢毁掉我们的境界，毁掉我们境界，然后呢赞叹那个引怒痴，说呢引怒痴就是戒定慧，所以有时候我们要了解到，假如说修正者在讲，引怒痴就是戒定慧，他的角度是站在知法一如，站在那个角度来讲，不是站在现象来讲，现象的戒定慧跟引怒痴是天差地别，那在知法一如，万法呢都是从我们的真心佛性出来讲，它是一体，这样会不会混淆会不会听得清楚吗？不清楚不？再讲一次因为我们要了解到我们修道已经是信与心法最高的程度，那么最高的程度它没有分别心，那没有分别心戒定慧跟引怒痴它是一样，这样对吗？那我们在完成的现象，引怒痴跟戒定慧是不是天差地别？对不对？差很多，对不对？所以我们要了解到，一走路最上升的时候没有分别心，所有凡尘的万象万事以及我们人与非人，全部呢性相平等，都没有分别，会不会混淆？要了解，因为我们先知道说最高的程度是怎么样，我们才往后都爱修布施，都爱行善，都爱善念相继，你就会了解说这个不是万法一如，不是一个最高法门，不是呢回到活性本体的修持方法。安尼了解无？点点，讲无阁有啦，讲有阁无啦是不是这样？所以我们要努力我们修道的，假如说我们一直坚持是一个方向，那就很难到达最上圣，因为二有一有了，二两边从一出来，知道吗？善恶从哪里出来？从佛性出来，佛性出来对众生有帮助叫善，佛性出来对众生有危害叫恶，是不是从佛性出来？佛性是一还是二？就是一，所以这个二两边是从一有的，没有一就没有二，这样了解吗？那我们要到达最高程度的时候就不能有两边，不能有两边，这样了解吗？所以或许有时候在讲这个最上升的时候都有时候会怕误导。戒定慧就是引怒痴，那个引怒痴我紧，会要紧没？有关系不？是不是关系很大？我们要智慧虔诚我们说不入地狱谁入地狱？绝对入地狱可是这个入地狱是怎么样？造业尽弃的，对不对？不是说发愿要去度地狱的众生，不是的所以不同
那个来源不同，我们要能够分清，要了解说，我们行善是基本，本来人就是要行善，那我们因为现在的凡尘，善很难得，所以才鼓励行善。本来善是应该的，那作恶呢，应不应该？就不应该，对不对？我们就将心比心，人家用恶的来对我，我会怎么样反应？怎么样？很讨厌，对不对？那我们为什么要做让人讨厌的事？那假如说人家善心对我，很高兴，对不对？那我们何乐而不为？为什么不做？就是呢，差别在我们整个心，那个心完全都透彻了解。我行的善是我应该做的，不将它记在心里，不等待它的果报。那我们现在的凡人行了善以后等不等果报？一定等啦！我拢做足好心的呢，一定有好的果报来，对不对？那我们修道呢，要了解到，我们假如说行了善，一直在等待果报，那个福报一定有啦，绝对有，因果定理。可是我们享受果报以后没去对不？我们要深植德本道德的根本，我们要深深的种植有没有种下来？空空了，对不对？拢空啦。我们没有深植德本供桌上坐不住啦，这会雕，这雕会，你都不行善，你供桌上坐得住吗？人家来带你的时候你会怎么样？空脚跳，讲到足正确的啦，空脚跳，咱家己坐调，所以我们要了解修道就是要深植德本，所以我们要知道那个家庭圆满最基本的，一定要家里整个都圆满，不能一个人一个心要不管几个人都一条心，这样家里圆满了，我们天道呢才可以到达。老先在的时候一直强调，我们一定得修道，从人道做起，人道圆满，天道才可以到达。一定得要圆满，所以家里一定要和乐。我们在生病受苦的时候陪伴我们是谁就是家人，对不对？就是家人陪伴，不外人。可是我们在生活之中对家人都颐指气使，对朋友很客气，对不对？颠不颠倒？很颠倒老先生时常讲，朋友请你一餐饭，你都一直赶快要回钱。父母亲请你几十年了，你都没有说要回请餐，对不对？有没有？我们有没有想说父母很辛苦，请我们今年几岁就请我们几年了，我们赶快要回请？有没有这样想过好像那个天经地义点点的。所以这边呢这个佛就讲说那个大力魔王看到我们吃那个五辛他就来亲近我们，然后告诉我们所作所为都是非常正确，准备呢要当魔王的眷属。那么受魔虎禁罪无间狱，已经呢坠落无间地狱。那无间就是受苦没有间断我们在呢18层地狱那个受苦它都有休息的时候
受一段苦啊，让你休息一段时间再来受。那无间啊，就受苦没有间断，一受苦，所以那是很大的那一种罪受，而且啊，要出来没有那个期间，没有说把你判了15年，关15年你就可以出狱了。那无间地狱啊，没有。那个是受苦无间，然后时间也没有间断，一直受，很可怜的。那么大力魔王持欲界第6天，我们欲界啊，各位知道欲界的天怎么算吗？知不知道？很多浅显说听嘛听较熟啊，会晓背啊啦，会晓的背。第一我们欲界6欲天，第一个就是4天王天，在呢须弥山的半腰。第二个呢就是忉利天，也就是须弥山的山顶。那么山顶它有东西南北各8天，然后中间有一天叫第4天，皇帝的帝，解释的释，就是四体还阴啊。当年那个王那加起来就是33天。然后我们时常都有听到啊，33天天外天，有没有？我们大概都不去追究什么是33天。那个就是啊，我们欲界的第2天忉利天，然后第3就是夜摩天，第4啊就是多衰天，第5啊热变化天，第6啊他化自在天。那这个魔王啊，他在呢摩悉首罗天，摩悉首罗天啊是始于他化第一这个他化自在天的管辖，就是第6天啊，我们欲界啊第6天的管辖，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欲界啊整个啊都是魔王在管不管啊？我们很容易着魔，对不对？这个凡尘发明一个我们比较喜欢的东西呀，我们就着魔了。像现在很多那个低头族啊，以往只有那个年轻人当低头族，现在越来越多年纪大的也当低头族了，然后连小孩子他也当低头族了。全部啦，全民运动，或者都讲，东西呀是给我们用，我们不要给东西用。那假如说我们已经沉迷在一个东西呀，变成我们是客人，我们沉迷那个就变主人，这样已经不合理，不合真理。所以一定要善用东西，我们要善用。不善用就颠倒，反客为主，这样了解吗？爱做主人啊，咱都爱家己做主。在日常生活之中啊，都要请我们佛性出来当家，不要请6根当家啦。各位浅显，现在是谁在当家？现在在听课是佛性当家啦。等到下课啊，谁在当家？因为我们6根已经用得很习惯了所以6根当家的时候啊，我们不知不觉我们在研究心理心法的时候，才知道啊，我们有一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是我们的主人我们才知道。然后我们努力就可以把它启发，然后呢加以培养，让它茁壮长大。那往后啊，我们就跟宇宙虚空合为一体。身体是天地的物质，就还给天地。不然我们现在的社会人士一口气不来的时候眼睛一闭没有路可以走，
我们家属啊就赶快啊，请诵经团啊诵经，经啊就是路径，告诉他怎么走。那我们在生为什么不自己找路走啊？自己可以找路走啊。各位都找到路走了没有？会走了吗？走得很自由自在了吗？还没啦所以要加以培养让我们呢佛性的那个指挥啊，可以很这个到达佛性的那个主权状态可以发挥啊佛性的主权。要我们不要做的呢，我们就不要做不像现在六根当家这个要这个没使做，这没使。佛性虽然安尼讲，然后六根讲无要紧啦，无要紧啦，已经遐久啊迄无要紧啦，会要紧袂？会要紧袂？也要紧为什么？因为我们佛性当家，可以回归本位。我们的六根当家，要我们进入六道轮回，有差无？差足济所以一定呢，我要请佛性呢出来当家权柄啊都付给佛性这样我们不会做错，那没有错啊，就不会受苦，就真的解脱了所以我们要了解说那个大力魔王那个魔王波旬啊，在欲界第6天最高的那一天这个毁就是毁谤，这个毁谤呢跟犯戒。那么依因感果，按照你的因会感到什么样的果报？就是讲因果它是定理，一定的道理。什么样的因感到什么样的果报是一定的善因就有善报，恶因呢就有恶报依因感果。那么命中我们每一个人都会命中命中之后自为魔眷，魔的眷属享受魔福魔一样的有福那么福尽的话呢，祸灾难就产生了。那么直堕无间地狱因为造的都不符合真理自己造的果报自己要去承受。那修菩提者永断五心就是不要吃这5种这个天地不正邪气所生的东西，永远都断掉5心。是则名为第一增进修行进处这样呢就可以增进我们在修行的那个位阶就一直前进了所以我们要了解，虽然这个是一步一步来不是像我们那个顿法那么快，可是根基要扎稳，根基扎稳我们走了就很踏实，一步就一脚印。5心为治恶之因帮助我们去为恶那个因种子帮助我们的隐心帮助杀心帮助我们那个偷盗小偷强盗以及妄这个讲不实在的话4从律语这4种是最重要的我们都要能够自己内心有一道墙能够守住。那么守时发音为这个隐喻注音。那么生啖就是吃生啖增慧，增加我们那个生气的气势，为杀生的注音杀生帮那个原因。所以我们要杀生假如说这个刚从小姐
然后啊，这个嫁人了以后啊，这个下池啊，帮这个池房的主持开始啊要杀，怎么样？很怕，对不对？第一次啊很怕，之后呢，习惯就成自然了，对不对？是不是这样？有啦，头盖时就很唔敢要甲抬，到尾啊迄刀菜刀也较悬的刀，才会断，有没有？很习惯了习不习惯？我们可以自己在心里面啊比较一下，第一次杀生呢，跟现在经过这么久的杀生啊，不一样，心态啊不一样。所以佛在讲大部分都是要我们去掉那个杀心那个吃的方面佛导还没有那么强调，因为在印度啊有一些地区啊它没有生长五谷，蔬菜也生不出来，所以它会画一些那一些动物的肉给修道的人吃。所以对吃的方面倒没有很强制的说禁止，可是对杀的心啊，那个心的杀就很强烈禁止。这样了解意思吗？动机啦，我们那个动机呀，发动啊那个要杀的动机呀，是很重要，对不对？我们这个习生跟杀生啊，是不是也一念之间？所以啊，我们就是修的一念之间，那一种还没有变化的时候的心。众人我们吃呢那个五辛众人呢熏收12部经，这个12部经各位知道吗？把佛所讲的分成12个分类，各位有没有印象？因缘、比喻、方广、受记，这个本事、本身、常行、同受，未曾有，论义，有没有印象？把佛所说的内容分成12个种类，叫做12部经，就是众人能够先收12部经，那么无非贪求名闻利，就是我们那个出发点已经不正了，你很会讲没有用，佛说呢，你就贪求出名。让大家知道的名，然后律养就是贪求众生布施，让你有钱用，有东西可以用，这个名闻利养，所以完成那个要使众生都能够脱离苦海，那个实质的去做，毕竟还差一段，这样了解吗？那我们呢，就是一步一脚印，实实在在来修道，是要呢脱离这个苦海的，不要在苦海沉溺，一生很短一转眼就过了，对不对？或许都还在想说，我怎么70岁了怎么突然一下子就70岁了？以前怎么过的有时候都还想不起来，快不快？还有10年嘛？你在心里面说痴心妄想，不过学道也不希望吃到老。很苦苦不苦？看到人家这走一步路
各位假如说看到年岁长的，然后再走上下车，你会觉得怎么样？很辛苦都很难，一直手一直抖很难呐，这个走路都很难，所以我们要了解到凡尘无可留念不用贪念凡尘，一定要花决定心修道，把自己光明的佛性全部让它恢复，目标就只有这样所以要学六祖，唯求做佛，不求一物我们求不求？求不求一物？还蛮诚实的求。可是呢，我们要了解到我们求一物只要能够生活，能够有东西吃，有衣服穿，有房子住，安尼就好再求就加啦，那个就不必要了，那个都要受很多苦，所以我们要有所限制，吃饱这么简单嘛，对不对？吃饱的话一定都没问题只是我们的心无得深刻，多不满足的啦，你要求真的得到目的了你又有新的愿望，说永远都不会满足。那我们要知足要常乐所以呢就不要贪呢名闻利养又为呢道忘助因那个道偷盗所以我们了解要享受又不努力赚钱用偷的最快偷不来用强盗的所以我们要了解那个在凡尘要受法律制裁，然后呢命中的呢又要到地狱受苦所以我们都去做那个事。那么虽心菜能断不食即除是恶因虽然说那5种的那个蔬菜我们可以就不吃就可以断除那个助恶自我为恶的那个因。那么第二个允和正性，要怎么样使我们的性是使以正而难如是众生入三摩地就是众生已经进入正定进入我们佛性本体里面的正定要先呢言持清净的戒律虽然呢这个文字是说言持清净的戒律，可是在我们的佛性本体来讲这个是我们本来佛性本来的状态，清净戒律是我们佛性本来的状态。那我们现在呢，因为沾了很多凡尘的一些习性就因为我们六道轮回太久，所以我们要把这一些佛性所没有的把它呢能够清除掉，所以呢要言持清净的戒律，这样就可以恢复佛性本体的光明。那么永断隐心，就是我们要从真理的角度来了解，因为我们的佛性它不属于前道，也不属于坤道那我们那个隐心各位姐姐从哪里发生？一定从形象发生，对不对？是前道呢看到坤道然后就有那个心坤道看到前道一样有那个隐心的发生。那你只要说追到真理，真理的源头我们本来就是一体，天地造化之中我们原来是一体，一体之中没有前道没有坤道都是一体，没有分别就能够真的从根本断掉我们的隐心
各位浅显，做爱要做什么？做爱要生孩子啊，生孩子要不要养？真无用啊，对不？囡仔一生爱甲饲好大汉，然后囡仔大汉爱嫁娶，对不？囡仔若个嫁娶了吼，烦恼有了未？囝儿后生，佫会结婚，佫会生囝，对无？即马咧时代之竞争啦，拜托的啦，我生出来囡仔换你佫饲，饲囝无够爱饲孙，有没有？是不是这样？烦恼有了啊，无了？无了啦，为何来？为做爱而来，对不对？你不做爱就不生啊，不生就没有了啊，断了。所以有时候啊，很多浅显讲，若无生50年后就全世界无人，会不会烦恼啊？全世界无人，会不会？因为假如说我们有看那个《阿含经》他就开始有讲，我们本来完成是化身，他会飞，他不用吃东西，你看多好啊，对不对？可是因为我们贪心啊，那个地啊会生长一些东西啊，我们好奇拿来吃吃看，很好吃嘞，就贪心了。贪心以后啊，因为吃地的东西跟地啊结缘，所以啊就飞不起来。然后啊男女之间对看的就生情啊，知道吗？然后就变胎生了，本来是化身可以用变化来的，所以各位不用烦恼。都不结婚不生孩子一样我们一个佛性可以千百亿化身，千百亿不是千百人是千百亿你要化身下来是不是满满都是人啊？对不对？差得太远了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六道轮回太久，生生世世我们的骨头都已经堆了好像山那么高一身有几副骨头对不？对不对？然后我们经过几个缘会，不要说别的，我们跟南极老仙翁一样就好了经过7个缘会。各位先生，7个缘会有几副骨头算袂得啦，对不对？我讲咱做人每一生拢做人，无遐好的啦会做精神咧后当时会去去地仙啦不一定做人。咱做人一世人过60年，咱一个缘会都有1000世。有1000个1000副的骨头，然后假如说有一世落去做鸡伊会寿命3个月，咱60年伊都爱240届的轮回，伊都240副的鸡骨头，安尼知无？你看我们这个轮回算不完的嘞要不要再延续呀？要不要？我们说会不要了。有没有完全修的要不要修一定要超出苦海不然你就一直没完没了要受苦你看我们人生现在耍了都无代无志，父母把咱生下来。刷咧都大汉，都想要娶某囝对无囝一个生落去就搁家饲好大，即摆刷咧老啦死对无爱下面，爱过来出世，又搁同款安尼好不好？有意义无
就这样哦。有当时要做好人，有当时要做歹人，是不是这样？有没有？有当时要好心，有当时要就起歹心，有无？有当时要做爱钱，有当时要就领报施，有无？变化无常，对不对？凡尘啊，真的不好玩。年岁越大，越会知道啊，唔好去头，卖个屁啊！要不要再来啊？不要来一定把佛性恢复光明。佛性本来就很光明，是被我们染污了，染得五颜六色都染污了。我们要恢复，只要恢复就好了，恢复会向袂，大家拢袂向。所以这断掉饮心以后不参酒肉，就参就是吃啊我们呢不吃啊，喝酒吃肉。然后以火禁食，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是佛讲的用火啊，咱要讲物件，用火甲行过再来讲。以火禁食啊，无但生气，唔通吃青啦。我们可能没有试验过了，我有讲，他说婴啊出世婴啊，那个婴儿啊。出生以后，你拿没有足够的东西给婴儿吃，婴儿会发狂。或许看到佛这样讲这么厉害啊！可是我们一般都不会去试验对不对？会不会？绝对不会去试验，他也不能试验。你要跟小孩子他一发狂了，谁要带啊？父母要带，对不对？那你就准备一生没完没了了跟那个孩子所以以火禁食啊勿单生气现在有推广个生机饮食啊，各位先生跟这边就有冲突了吃这个啦，不能吃青。吃青毛病来了以后我们都不知道怎么来的所以要听修正者的话他讲说叫我们不要吃那个生气。而那是修行人若不断语，举以杀生出三界者无有是处所以这边呢就用个结论说我们修行的人，假如说不断语那个隐心我们要了解到那个隐心很重要，去掉隐心最重要。我们有那个身体行为是不是要从心开始？从心开始。你心有了以后有隐心以后身体都发热。你隐心消失以后身体都清凉。各位有没有试验过？栽得好了所以断淫跟杀生就是不要杀生。天地它不会做事，那天地的事就是使万物生生不息。所以生是天地的大德，那我们杀生就是违反天地的大德，就是最残忍。天地要让它生，我们要让它死这样了解吗？所以这边呢那个佛就讲假如说我们不断淫跟杀生出三界，欲界、色界、无色界三界无有是处就是无一个对啦绝对不会有那个事。义路呢三摩地真修之位我们要进入正定那个佛性本体的正定那个已经叫真修之位。那么须将正性
枯而空之啊，就是我们现在在凡尘沾惹的很多的这一些物欲物质的欲望，我们都要把它刮空了。有没有办法刮空？蛮难的咱也有厝啦，有车啦，有财产啦规个讲叫咱拢买，可不可能蛮难没有都一直想要拥有的，何况是已经拥有怎么可能去掉它？可是我们一口气不来，带得走吗？这个一点点就好了枯空之法，要先要坚严受持清净的觉力，那个就是恢复自性的光明清净的觉力，而后呢功夫放人入手，才可以走进修道的道路。那么得三摩地所谓因戒生定戒法虽然很多，那么淫跟杀呢最重要必须要就是永断所以我们那个要从真理着手才可以真的永断。那假如说我们用克制的那个大概都还达不到。不为这个直身不行不但呢是我们身体不做那个语意的事，不做杀生的事，而且要直心不起，那个心念都不起念，方为真断，才叫做真正的断了淫跟断了杀。那么此中特指引心者，以一切众生皆以隐喻为正性命，就是我们众生怎么会在凡尘？就是因为有那个隐喻然后我们才生下来所以这一个要特地我们用心去了解。那么又为修三摩地之大障碍我们修正定佛性本体的正定假如说我们那个隐念没有断除去掉的话，那就没有办法进入正定佛性的正定呈现不出来。那么接着讲不参酒肉者那么以酒能乱性这个人平常这个性都很稳定酒放在那个酒缸里面它都不会有也不会有动作了，可是把它喝进身体里面它就发生动作了。发不发生动作？这酒一喝这整个抓不掉啦所以所以红尘自饮之阶啦酒能乱性，那乱性以后那个有一些不敢做了都做了出来那肉必伤身，你吃肉一定要杀人才有所以伤身。那么实为杀害之本，肉就是杀害之本即虽素食，但欲生气之物佛见方式拄到迄个这物件一定呢要呢这个煮够以后才吃。那有先生就问了，水果要不要煮够再吃？要不要？不用了因为这边是讲我们的三餐那个正餐水果呢不是这个它呢不能够煮够，煮够是有那个变化那个营养分的变化。不经佛处则为不净
就是我们没有经过佛去煮的话，那就不净，不清净，不得辨识别塞的来加，无啖生气，啖就是吃无啖就是不要吃那个生的东西。那何况杀生这物件都唔食，佢哪有可能去杀生？是修行人言为超出三界修行就是要超出三界。那不断隐喻，举以杀生，何能超出三界者无事理无这条道理。那么当观隐喻犹如毒蛇我们要这个教我们一般比较热衷于隐喻方面你要把它看成好像毒蛇一样又好像不倦冤贼冤亲，然后贼人那个盗贼好像冤贼仙池声闻士气八气直心不动，或显菩萨清净利益直心不起。这边我们就详细解说如来常以隐喻过患就是隐喻他的过错跟患难来这个开示比喻，与隐喻之害很大，故又主这个主我们当观隐喻犹如毒蛇又如见怨贼先知声闻的士气。那声闻我们修那个四谛就叫声闻，苦集灭道就叫声闻。那么四去就是去掉他在佛法之内哪四个呢？就是杀盗淫妄这四个这四个大罪叫婆罗夷罪就是很大的罪。你一犯了以后就被摒弃在佛门之外所以我们中文叫做弃那有患就不能跟他共住永去佛法海外。那么比丘尼在四气之外再加四个四气，就变成八气就是次八护随八加上上面那个杀盗淫妄四个八个等于这个八趣。谓之八趣以妨碍这个饮食持身不动。那么身口身跟嘴巴七支皆不喜欢所以我们身杀盗淫，嘴巴恶口妄言曲语两舌七个，那么皆不喜欢，拢袂使犯着非不直心因力未充耳为什么他心里面不直？因为力道还不够譬如行远至耳，要走很远的路，要从近的地方开始，登高自卑要登高从最低的地方开始登。那么小技能持更进一大小的都能够去持守能够不坏那往后更大也就没有问题了。故因或行菩萨清净的利益。那么菩萨大圣力量大那个大圣的那个菩萨力量很大，清净利益乃大圣的戒力，从心直觉就是起心动念都可以一念不生所以就讲直心不起
都呢不起心呐，不起心动念。那么境界成就，则与世间永无相生相杀之业。所以只要我们这一些境界都能够成就，那么在凡尘就没有那个相生相杀，因为鱼呢就是生，然后呢我们吃肉就是杀，相生相杀，那个业已经全部没有。那偷觉不行，不会再去偷觉，这个无相互累，无相欠啦，我无欠你，你无欠我，无相互累，亦于世间不还宿债，这世间不用再来还债了，已经都不欠了，不缺了。以心动则不相生，杀心断则不相杀。偷位窃取，觉位强取。这偷觉既不行，不做了，而于世间无有负债之业类，已经不会再负债了。那么偷觉意捐妄语，那个里面就包含是妄语。如这个却矫现威仪，就是假的啦，假的去现这个威仪，希望呢求这个利呀，希望呢能够布施给他。那么妄言正胜，久比礼忏，就讲自己已经证悟圣人了，证悟上人了，那个都是妄言假的不真，这个真人不入相所以真正的你到达真人的时候一点都不能入这个口风，寒山拾得那个风干老和尚他们你看风干老和尚说寒山拾得是文思跟普贤，文思普贤在凡尘示现，结果两个就跑进深山不见了，没再个出来了。然后他要跑入深山之前，又讲说风干老和尚老蛇，就是多话很多，然后叫凡人去拜，那个阿弥陀佛你不拜来拜我们干嘛？结果风干老和尚又赶快一顿了，不能又见世人了。所以真人一入相，马上不能再见凡人。所以都我们了解你听到凡人在自称自夸，我怎么样怎么样，你内心就要有一个底你是凡人，这个跟凡人是平等一样，没有两样，所以唔能用骗你啦，甲你怪是要怪你的钱对不？对，那我们不要被拐骗了所以那个正胜要理忏都不用。那么贪其供养同以这个偷觉，那么还债因负累，既无负累故不还债。所以我们要了解那个一波很厉害定理是清净人修三摩地，父母肉身不须天眼，自然关键十方世界，睹佛闻法，亲奉圣旨，得大神通，游十方界，四命清净，得无艰险。我们最喜欢看这一段，因为这段说得很好，说呢我们前面都已经都能够做到了，就是清净的人很清净的，我们佛性都很清净光明修呢三摩地就是正定。然后我们父母的肉身就是我们现在的身体，不须天眼
不需要天眼，自然关键啊，我们可以看到十方世界，东西南北、东南西南、东北西北、上下十方都能看到，十方世界都能够看到，睹佛闻法，睹就是看见，看见佛又闻到法，睹佛闻法，亲奉圣旨，我们自己本身奉的圣旨就得大神通，然后可以游十方界，宿命清净，得无艰险，不会很艰难危险。各位浅显读佛闻法了没？有没有？各位浅显，这个读佛闻法不是外面是我们自己内心读佛，看到我们自己佛性本体那闻法听到我们自己佛性本体最高的佛法，有没有啊？有没有听到所以这个要了解，反过来在身上在我们身上，所以读佛闻法不是向外去追求安尼知不？我们要亲奉圣旨有没有啊？我们的佛性本体发给我们的那个命令就是圣旨我们有没有亲奉圣旨？都要来皇帝殿来听皇帝出圣旨不是那样啦了解了吗？所以要启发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然后我们就跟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本体修，就可以回归本位。安尼捌无？心里面一定在想，那我要简单，真的就这么简单可以得到大神通，可以游十方界。得到大神通了没？还没。所以要了解到我们心一动只要你有去过地方，清不清楚显现在你的脑海？有没有？有没有神通？所以我们得大神通，然后可以游十方界。有没有游十方界？东西南北有没有？一定有嘛都有游十方界。然后我们宿命清净要了解宿命就是我们的累生累世跟后生后世跟我们现在宿命清净得无艰险没有艰难危险定是正贤，戒为助贤所以定就是我们正贤。然后或许有说我们大部分在讲50级以前这都是正修，然后我们50级以后就是助缘助贤帮助我们修行，记不记得？好像又有疑问了因为也要了解到最重要的就是一定要先认识自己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所以那个我们回光返照那个万年放下非常重要，因为那样才能够启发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我们一认识了一启发的，然后就好像那个婴儿刚出生需要慢慢的这个乳哺3年然后抚养慢慢长大，这样了解吗？虽然孩子已经出生了这个五官都俱全了，对不对？可是他不会走，也不会吃饭
也不会做事，对不对？可是我们要先认识啊，慢慢教导，对不对？都没有养育过孩子吗？不知道怎么养吗？我们知道怎么养孩子就知道怎么培养我们的佛性啦。佛性就是这样，不能急呀。可以急得来吗？出生的婴儿叫你吃，你跟他们吃，可不可以？不可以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循序渐进一步一步来，自然大汉伊都一样对不？慢慢教导他就会了。我们呢，这个在启发佛性在训练佛性的那个成长茁壮都跟我们养育孩子一样。只要我们慢慢一步一脚印，很踏实的这样来修什么成佛？一定成的啦。我们找到根源就一定成。那么因界生定因定发通，我们有定就会通父母所生之身不假咒意那个假就是戒啦，不借得我们咒意自然关键十方周遍无语咱十方呢看得足清楚的啦周匝圆满都能够普遍没有遗漏，咱十方拢看得足详细。那亲睹于佛看见佛，各位看到佛了没有各位说说看，怎么样可以看到佛？怎么样能够看到佛？我都没有把握。我们不是时常在讲吗？若无所见，即是真实的见理如来；若有所见即是邪见。有没有？都不记得吗？各位把它看得太值钱了啦，所以拢袂记哩。我们要了解若无所见，已经没有能所，没有两边，没有能见，没有所见，是不是整个都是佛？对不对？所以若无所见即是真实的见你如来，你已经见到如来。若有所见，你就有能见，就有所见，是不是两边？两边之见就是邪见。先知道吗？很深吗？不会啦加切啦所以我们在日常生活之中，我们只要定下心来，然后没有能见，没有所见，你就见到如来，会吗？会不会动？很容易，对不对？所以你定下心来。那个什么鸟在告诉我们答案？有没有？所以要了解到见佛的话，不能有能所，能见所见不能有两边，有两边你见不到佛。那个见的都是众生见的都是现象见不到真理。所以我们了解，就在我们生活之中，你都没有两边了，没有能见的，没有所见的，你就真实的如来。那么即以若耳相视耳通闻佛说法。就是我们用我们的若耳，然后闻到我们的佛性在跟我们讲经说法，有没有？假如说我们把它发挥的更宽广一点的话，
你就会了解到这个来未来去未去的事，你会事先知道了，比如说天气很好，南部都好下雨啦，不过你出门的时候，佛性告诉你，摇山哈，你会怎么样？面对，身体一定回答面啦，加好天摇什么样球？等到你在淋雨的时候啊，你会怎么样？懊恼佛性就甲我讲啊，我哪拢唔听应该啦，我懒，规身躯淡淡，等下再讲我感冒那边药啊吃，是不是这样？我们都不回答那个鸟很努力在回答，我都要未讲，伊安直直回答，有没有？永不堕三途那个三途啊，就是三恶道那我们一般都会解说刀途、火途、水途水火刀三途艰难险阻之处就不会。师则名为第二增进修行见处所以这个打基础的功夫我们也是要做。那么允和谢业阿难，如是清净持境界的人，心无贪淫，于外六尘不多流欲都是外面的六尘已经都不会流连忘返。六尘什么？六尘是什么？对，就是色声香味触法色就是形象声就是声音然后我们闻鼻子闻的那个香臭气味然后我们嘴巴呢吃的讲的然后身体接触的能热以及温饱跟呢五根留下来的影子华六尘。六尘不恶六尘，我们不讨厌六尘六尘跟我们的正觉是一样是同体的，所以我们呢不反对它。那么于外六尘不留意，这边呢就讲说已经心不会跑到外面的六尘，是还有只是不多不多留意因不留意旋缘自归，旋转我们的本来，缘就是本来他自己就回归了，我们佛性本体就回归了。那么尘既不言根呢无所凡尘已经不言的，我们的六根就没有对象我们六根没有对象，我们都是因为攀岩外面的形象所以我们的根才产生作用。现在尘都不言了，不攀岩那个六尘，那我们的六根它没有对象了，就能够反流前因把六根收回到一性圆明六用不行六个作用，就是我们六根的六个作用都已经不行了不会再自己的行持。现业现前就显现在我们眼前六根所言六尘的境界叫做现业显现在眼前我们六根所攀岩六尘的境界然后起后造业这一些在我们眼前的这一些让我们起迷惑，迷惑一起了以后就造业，
不管是善是恶啊，都是造业。那么为者啊，就是不这样的话，即弦根啊偷成之意。旋转啊，我们的六根跟凡尘呢，脱离了，这样就可以回到我们的一性圆明。那么前二件次啊，皆这个摄持啊，这个持戒以为助显，就是要来持戒啊，帮助我们修行，是因戒啊生定。那么此违其现业，就是违背啊我们现在眼前的这一些啊，这个要我们去对答，我们去做，那么摄圆通本根啊，就收摄啊到圆通本根，那么以成啊正修，所以助行啊跟正修，我们一定呢要立定志向。那个是正修，它外面的一切帮助我们叫做助行，正修是主因啊，很重要的原因，那助行才有用，你不修不切立啊，助行都没用，所以一定要先切立我们正修，是因定发挥，有定就有智慧，那么正助兼具。有正修，有助行，然后都已经兼备了，都有了，故能呢成就智慧，可以成就我们一个一个进阶进步的位阶。那么持境界人心无贪欲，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持境界心已经就没有贪欲。那么这个特呢，就是特别把他们这个挤出来，那个母心我们的中心无贪淫者，以淫为坏定之魁，这个淫就是破坏我们正定的一个罪魁祸首，所以警人必除之意就是淫一定呢要去除掉。那么因持戒故得离尘，持戒以后才能够离开六尘，即于外六尘不随流放逸，就是心不外放，那咸复本根自归也。恢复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发出它的光明。那么尘既不言根已经无所没有对象了，六根缓流全归一稳现，就归到我们的佛性本体，无复见闻嗅禅觉知结根之用，那个六根都没有了。那么六用呢是现业不行则前尾，六根就是显现在眼前，我们的意呈现。那你不行了，就是不受了，那全部都违背了。我不要这一些。那十方的国土皎然清净，犹如琉璃内显明月，身心快然，妙言平等，获大安稳。所以这一段呢是讲那个成效最舒服的。三而大地就应面化为无上知觉。整个完成的所有一切三而大地，应我们的那个修持就已经化成了无上知觉，就是无上菩提，已经化成了。那么正有不住内自觉境，不住在那个内自觉，法执没有法执了，故容集世界，能够呢把世界都融入我们佛性本体，无情气之分，没有我们众生就是情，气就是现象，我们凡尘的万象就是气，
已经没有情气之分，情跟气全部都是佛性本体所生化的，表里洞彻，外表跟里面都能够洞彻，好像琉璃看到里面有什么很清清楚楚的表里洞彻，故如月在琉璃，身心就是很快乐，很怡然。它妙言者无หู故妙，已经没有被这个凡尘束缚，没有被我们主观意识束缚，所以很妙。那么无碍没有障碍，故言很圆，既不为智所劳，亦不为空所糊。所以我们了解这个是很高的一个心理的状态，不被智所劳，亦不被空所束缚，极为洒脱。那么身心既同既周法界，我们的身心周遍整个空间，有情无情同体不分，有情跟无情，有情就是众生，无情就是万象，都同体不分。那心佛众生平等无有差别，心跟佛跟众生都平等，都一样，已经没有差别，或这个大安稳。那么一切如来密缘净妙，皆现其中。世人及后无生法忍，从事渐修随手发喜，安立圣位，是则名为第三增进修行的见处。所以这个密谓这个秘密深故悠远，密远秘密深故悠远，无人能到之境，没有人可以到达。那么缘为缘融，交彻互摄，互相都摄，这个有情无情都变成一体，圆融了，重重无尽之见，已经都融成一体。净位清净，名相精纯，先成不立之见，妙味神妙，一切变现皆不为碍之见，一切的变现都不会有那个障碍。那么此四个佛境现在菩萨的依报之宝之中，世人及后无生法忍，从事渐修不久当证。所以我们要了解说，这个无生法忍是一个最基本的，没有生的法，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我们安住不动，叫做无生法忍。可以这样听懂吗？有没有比较详细的？无干了袂就好啦那还有22分钟给各位发问，给各位提问，好不好？要踊跃啦，踊跃这个发问，有疑必问，疑解开了，修才能够成就。好，请说。表示那个亲近人跟亲修人有什么差别？我们要知道那个我们现在的凡尘都有鼓励说这个不要结分了清修，可是清净跟清修是完全不一样。清修呢，它是着重在现象清净是着重在内心。因为我们要了解这个一尘不染一念不生，这个叫清净。我们
清修啊，很多都没有到达这个状态，所以他不能称为清净人，这样的意思吗？因为清修我们是拼除很多的障碍因为不结婚了就不用生孩子，不用养育孩子，不用操心劳力不用苦恼，拼除很多完成的那一些烦恼障碍，对不对？对不对？可是清修的人一定要认清，你清修是要做什么？就是要度化众生。那要度化众生你就要知道你自己本身要得度，不你怎么度化众生？自己都还没有得度那你叫度人，那个都不算自己能够得度，虽然还没有成佛，可是你毕竟你知道要怎么成佛，怎么可以成佛，怎么样确信自己可以成佛，那个方法要告诉你度的人。要告诉他怎样做，这样才真正的达到清修的目的。不然你清修永远都无代志，也无囝儿啥咧拖，那跟现在凡尘很多没有结婚的，对不对？是不是一样？那显示那个清修的价值了没有？就没有了，对不对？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我们在度化众生的时候就是要先当众生的马牛，为众生当马当牛，众生去骑，然后让众生都能够修道成道，那个是我们的快乐，这才是真正的你清修了，有这个目的了。不能说我是清修的呢，清修怎么了不起？现在没结婚了，不是一大堆吗？对不对？所以要知道它的含义就是你清修拼除凡尘事，努力来度化众生成佛，脱离苦海，这个才是重要。这样了解吧？还有吗？还有19分，有没有？刘禅师这边有先请问说，若见原生的道理即是见法，若见法即是见佛，请问成佛的原生道理是什么？好，这个导师问得很好，因为之前我们都会就是讲若见衍生即是见法，若见衍生，所以各位浅显这个问题我们一定要观察，凡尘的万象万事，它都是因缘际会才产生。然后我们呢，观察到衍生，你观察到衍生你就已经见到法，见到万象，它怎么样形成？所以若见衍生即是见法，你已经见到法了。若见法即是见佛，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它虽然没有我们像刚才讲的若无所见即是见佛，没有那个样子，可是它呢引导我们从凡尘的万象万事，然后去了解它的因缘汇合，然后因缘汇合了以后，事情呈现，那事情呈现已经见到因缘的产生，都会衍生。那你见到这个衍生你就了解说它的本身没有佛性，那个因缘的形成本身没有佛性，所以你见到佛，已经见到法了，见到这个法以后要了解到情与无情全部呢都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所呈现。所以由这个角度我们就是了解到若见衍生即是见法，若见法即是见佛，就是见到最后那个佛生化万象万事。所以各位先生，我们了解各位曾经听音乐吗？
听不听？那各位就可以了解那个乐器的那个演奏它不是都有那个层次吗？有没有？它能不能乱敲乱盖不可以对，该什么乐器出来什么乐器，什么乐器出来什么乐器，那一首我们就很喜欢听，对不对？你可以去从那个里面去知道已经见到那个衍生之法，一首歌一首曲调，让人能够启发那一种愉悦的那个情绪出来，它一定有它那个让我们很喜欢的地方所在。那假如说我们是喜欢那个抒情歌曲的人，那去照那一些现在跳那个很快的舞的那一种乐他们喜不喜欢？就不喜欢的，对不对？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它也都是因缘际会才呈现那个乐，不管它是慢的还是快的，它都有它的那个脉络。然后你听了以后会觉得说这首好听喜欢再听，然后手吵死了以后再怎么样也不听了，对不对？所以从那个里面我们了解说完成的所有一切都是这样，因缘际会，缘聚则生，然后也散了它终有起终的时候，是不是散了？没起来对不？就声音都消失了，没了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它的那个里面那个呈现的那个因缘际会，你看到了就是见到衍生你看到这个衍生你就见到华所以你看那个作曲家或是呢那个作家，他一定要从这个里面从这个大家很愉悦的那个境况里面写下来乐章，对不对？所以那个能够去写下来乐章，他就是已经见到衍生，然后能够利用衍生见到华然后要大家能够喜欢愉悦见到佛，了不了解意思？好像你问得很简单，我解说得很复杂。不过就是要知道完成一切衍生的东西都没有性衍生假如说有性要接受六道轮回咱完成的万象万事爱六道轮回变变好像很怀疑万象万事要不要轮回？没有啦，他没有接受轮回，所以要了解他他是因缘际会才呈现，然后因缘消失就没有了所以都是空，当下都是空，万缘皆空。后面那一句呢？对啦，空性即是佛性。所以若见衍生即是见法，若见法即是见佛。你了解无？也未啦，你咧讲也阁听无啦。听有无？那很不错嘞。还有12分，还有吗？还有。那个求者讲是说，百尺竿头更进一步。那如果我们还没有到百尺竿头，可以放手吗？各位可不可以放手？该那个我们要了解到那个是鼓励我们一直爬到呢那个百尺竿头，就是已经要出轮头地已经到顶点你都爬也未到，就要放落来你是准备要搁轮回几个缘会？要准备轮回几个缘会可以中途就放手啦。你若无讲准备要轮回我不要来了，我不要来这个苦难的完成，
那你就要努力啊，爬到那百尺竿头。那百尺竿头是顶点，是我们依赖的顶点。那个时候啊，已经到达百尺竿头以后，都全盘了解了。全盘了解以后啊，就像我们老师写的那个放下，一放下以后啊，摔死了，对不对？你百尺竿头能依赖那个百尺竿头啊？你即马若放手，是不是摔死？对不对？一定要放手。放手以后啊，你这个形象啊，已经全部破灭了。你的法身刹那借全身，刹那之间你整个啊，那个法性身啊，整个呈现成就了啦。这样知道吗？可是要努力啦，爬百尺竿头，不要中间就放了，无菜。就这安尼直直修修啊，有一个轨道尔就要甲放手，怕生。好像啊，我们这个坐火车啊或者要回去啊要坐火车回去基隆，然后啊，火车走到一半到台中不走了，放手了，怎么办呢？怎么办？咱接下来啊，我敢会行，用行到基隆啊？会不会啊？那很远。远不远啊？所以中途放手，离目标还很远。不要中途放手，甲坐到到位，坐到用行就到位啦。还有吗？佛说12部经的无问自说，可以请刘讲师讲一下重点内容吗？你问得这悬的了，因为那个无问自说啊，就是因为在场的所有弟子跟那个菩萨一些这个有修的，他们都没有智慧，可以提出来问。那佛想说在这一种状态之下，没有说很可惜呀，所以佛就无问自说，没有人问，他自己讲，那个都是觉得他们可造之才，可以成就的，可是啊，他们都还没有智慧，可以到达提问的阶段，那佛就无问自说，所以无问自说的那个都很高，程度都很高，菩萨都没有智慧可以问高不高？很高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有一些问题是很高很不容易提问，所以能够提问各位先生，像那个文殊菩萨每一次提问的时候，不是他不知道答案他是要问了以后由佛来讲，让众生知道。所以很多菩萨都抱着这个心尤其我们看的这个那个心你以为阿难真的那么低吗？阿难跟我们都一样那么笨吗？不是只有后学笨大家都很聪明。不是的他故意的，故意降低那个所有提问的内容都降低，让我们看的人、听的人，这我想嘛，知伊那唔知，这样的话，让我们会容易进入那个经的内容，看看阿难这样问佛怎么回答，那个佛的回答力道就很强，我们就会吸收，是这样。不然阿难已经他是已经出果须陀洹，为什么那拢像你那人坐拢唔知呀？那是故意示现，故意讲得很低，让我们去学，
哦，听佛看怎么样讲解，我们怎么样去做，是这样的。还有吗？还有6分钟，没有了。好，请说。我们要讲说再解说一下无生法忍。好，无生法忍就是不生不灭的我们真心佛性啊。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这个就是一个最上圣的法。那我们在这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上面，已经安住到，叫做无生忍，叫做无生法忍。一定呢，要了解到自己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最基本的，你有到达无生法忍，才可以进入阿罗汉，才可以进入辟支佛，才可以进入菩萨，才可以进入佛。所以无生法忍是一个最基本的我们修道一定要到达。各位到达了没有？还没有没问题因为我们万年放下一念不生，然后我们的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各位前贤，我们要了解，我们万年放下的时候，它很灵敏的，我们放不下，我们要怎么样放怎么样放它都在，那个叫做佛性本体。那佛性本体在我们万年放下的时候呈现这个时候我们认识了原来我们以后要成佛就是这个所以一定要先认识，所以不会很困难，只要你全部拼除万年放下，我们有一部的那个 CD 要拿回去听，怎么做你就会了。你按照那样真的完成的所有妄，所有一切都忘了，妄已经尽了，真就显。它的真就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已经得到这个叫做得到无生法忍。安尼知无？对不对？所以我讲咱拢日用而不知，日常咧用咱拢唔知。人问咱讲，你姓啥？我唔知呢。有没有人这样回答？如果心不在焉的时候你叫什么啊？唔知影啦。没有我们那个主人都不在家了，唔知影嘅，不讲了还有2分钟，还要问吗？好，请说。好，拿麦克风。返万归真比返璞归真有哪个地方的显示差别？返万归真跟返璞归真。返万归真跟什么？返璞归真。返璞归真好，请坐。在这一集要多点，那个要如何进入到无染的境界你原来真贪心的我给问一挂袂使。所以我们要了解到其实很简单我们在讲做功夫都是很简单，修道越简单越容易成就啦。那你搞得很复杂那个不行啦要很简单。然后呢，我们就记得怎么样呢到达我们那个性本体一个清清一尘不染，净一念不生。你一尘不染，一念不生，就叫清净。我们老子告诉我们清净心就是要告诉我们一尘不染，一念不生。那我们一尘不染，一念不生，这个妄已经都尽了
出来的就是真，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有容易不？就容易所以我们要还朴就是要了解到，我们一生下来，我们从理天一下来的时候本来就是很淳朴啦。那我们因为在六道轮回感染很多的尘果，五颜六色都感染，所以就已经不清净了。那现在呢，我们把这一些感染完成的一切我们都去掉，那就好了啊。简不简单？很简单不很困难，所以不要把它复杂化，越简单越好。你就是在修持的过程之中越简单越容易达到。所以那个返妄归真跟返璞归真都是一样，就是要你把完成的你所学的、所认识的、所知道的放下，要它真的就回来。下课。各位讲师、各位坛子、各位浅显，大家好。佛学占道天师的老浅显大德，以及感谢各位浅显给佛学机会学讲。我们上次呢有讲说这个课后问答A3因为佛学没有讲这个清楚啦那个整箱的MP 就放在音控室，然后上面写Q&A 因为佛学也不懂英文又没有交代所以这边办事人很忙没有去发行到所以问说有没有？说没有，还没寄来坑底下的盐然后这一次有 CD 已经做成了北部的速度很快总共有44片。那上个礼拜我们讲说有70片，那个是我们把每一堂课后面的30分加起来算的。那可是我们实际上都没有这个发挥到30分所以后来以实际的那个发问的时间来烧录是44片。那44片就那个整理包装的，所以等一下要这个 CD 的就拿一个整理包要那个MP3 呢因为比较少用塑胶袋装的那最上面那一面呢写六祖坛经然后再下去就道德经2片，然后再下去呢楞严经2片，总共有5片那个MP3 呢它的时间比较长，跟44片是一样所以家里有MP3 的机器喜欢听 MP3 就拿 MP3 喜欢听 CD 就拿 CD。 那我们鼓励拿或许看到旁边那么一大堆的那个所有做下来的CD DVD A3 就放在我们旁边都没有人拿感到很可惜那好的物件都放在那里野所以鼓励各位都能够推广给亲朋好友拿回去呢能够这个看，能够听自己也研究。我们就接着讲这个楞严经186页，对不对？186页。所以我们3个礼拜，各位先生有没有讲的比较慢的？听得懂了所以我们把这个经文那个旁边的解说呢又加以解说了所以对我们来讲应该都是可以透彻的了解。那我们所讲的这个3件事
就是我们修道的根基。所以各位要了解到，我们呢就是要根基啊要扎稳，就是要这是从根本讲的，这个三件事啊，就使你实性，然后啊，我们到188页的时候啊，那个就已经呢实住，再往后啊，实行，然后实回向，然后再释迦行，然后再实地，然后到达等觉妙觉就成佛了。所以这个是渐修的55个位阶。然后我们所讲的这个三件处三个我们修到循序渐进的这个呢就是实性，就是我们的信信心10个信心非常重要。我们呢这个有时候因为慢慢看有时候没有办法把它们呢集中在一起所以第一个就是除其助因。各位都还记得吗？第一个见处我们修道有很多呢帮助我们这个为恶的那个因我们要把它除去，就是除掉那一些不正当的所以佛就是叫我们从我们的饮食内心着手，就是葱韭菜、蒜头、萝卜甲生取，生取就是荤那荤油生取所以我们都了解到说，我们40都不吃这5种东西不接近，因为它呢会帮助我们为恶就是不好，所以我们要除其恶因从内心上把它除掉。那我们在这个生活之中我们一样要除掉那个为恶的原因。有一些这个负面的那个语言负面的我们那个行为态度负面的一些我们都要拼除掉，要除掉。有一些呢留在我们脑海会妨碍我们修道，所以我们要建立信心一定要从自己的这个身里面着手，先从身内，然后到身外一直每月这样修持，把那个恶的因全部都去除。那么第二个呢就是要这个正修，就是我们呢正修我们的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那佛性本体里面它没有贪嗔痴慢疑都没有。那我们呢在生活之中可以说都多多少少都有沾惹。那我们要把它呢枯空，就是把它刮得干净拢改地上贪嗔痴慢疑贪嗔痴妄，我们呢都把它呢挖空，不要呢留在我们那个心内那个全部不要。那么第三个呢增进圣位，就是一步一步往55个位阶的那个上头前进要为其现业。我们现在的那个作业我们的行为现在的所作所为根尘相对。那根尘相对呢，我们很容易被造化引诱心呢都外放。那心外放了以后我们又不知不觉。我们现在这个根尘相对呢，我们要透彻的知道了解以后我们要能够不被呢外面的那个沉静影响所以这个是我们这个上个礼拜呢所讲的
这个三件处。那么现在呢我们就从那个186页的从阿难示算男子开始，对不对？对这个经文呢就从释迦牟尼佛跟阿难讲，示算男子欲爱呢干枯根茎不我现前产子不续不复续生，就是我们能够修到实性满位，就是已经实性都记住了。三件事就是实性，实性已经有了以后，我们的意爱已经干了，枯萎了所以欲爱呢干枯。那根茎不我，就是我们的六根对着六尘那个凡尘的景象景根呢跟茎它两个已经不合在一起作怪了。我们呢跟尘相对以后就会起作怪。那现在已经两个已经分开了，分家了。根呢跟茎分开了，已经不两个合在一起。那么现前的产子就是我们现在还有身体，那么这个呢就是产子，现在还有的身体有一天我们一口气不来就没有了，所以不很健全，那往后呢不复续生，往后呢就不会再完成这个事件的，不会再完成呢又有形象。所以底下呢就解说如是三个见次精勤修习，非常的勤劳，修道学习，那隐心永断。我们呢那个就是心里面那个男女之间情爱那个做爱的已经呢都永断。所以或者就讲说呢，这个一定要从根源着手，因为我们呢大部分被凡尘的这一些传播界这个很发达，然后呢色情都泛滥，那我们从根源，从我们的源头了解到我们佛性本体既不是男生也不是女生，既可以为男生也可以为女生。所以我们既然是一个绝对体，那绝对体要谁跟谁做爱所以我们追到我们的源头，追到我们佛性的本来就没有对待，没有男女的分别了，这样也就没有隐性的发生，这样知道吗？是不是从根本解决？从根本就解决，就不会有完整的那一些引诱力量。那我们要了解，我们有现象，完成那个引诱力量很大。我们虽然说年岁都大了身体说不行了，心还很行嘞。所以我们要了解到，那我们修道就要重新做。心里面全部都没有隐心。你在身体方面的行为还是其次的，最重要还是心。你心一行隐了以后你虽然身体没有你有实际的那种隐心存在，那你这个道修不成的。所以我们要了解说那个已经永断了我们的隐心。那么断性亦无不但断了，连那个要断的那个心也没有，就已经回归到我们在修道之中的四平常、平凡、平时、平淡。所以我们了解，我们修道呢就是最长远的真理。
那么由三件处之中呢，这个现业违背，就是我们现在，显现在我们眼前我们的业，就是三业，就是身口意。我们身口意全部呢都不要顺着，我们的凡尘心，所以违背这个凡尘的这一些呢作为。那么六用不行，六用就是六根，六根呢已经不让它当家，所以我们呢修道一定要学习启发我们佛性出来当家。不要给六根当家，给六根当家是非风起，非常多的是非都呈现，所以一定呢要请佛性出来当家。那么能够呢到此实性已经满位根呢跟境已经不相接触了，心跟境结带，结诸对待，已经没有对待。已经融成一体，所以我们之前就有跟各位讲，说心境一如不患思维，但不慈善积之岁月，而不心开谓之有也。还记得吗？那个是做功夫啦，就是我们的心跟境如，境也就是我们的心所以心跟境没有分别了，心境一如。但不慈善，就是这样的情形不要让它分散。积之岁月，我们时间够一段时间，而不心开谓之有也。绝对我们的心就开了，心一开了，就跟整个真理融汇一体了，所以我们了解这个要自己努力的。那么总现绩消。种子跟现行总现，种子就是我们看不到的以往所造的那个种子，现呢就是现行我们现在的行为，总现俱消，种子也消了，现行也消了，都没有了，没有种子也没有现行。三界生缘已然不及，我们要在三界欲界、色界、色界那个生会生在这个三界的因缘已经不及了，没有了啦。要来三界出生的因缘已经不足了，不具足了，不会再完成这个出生。这样了解意思吗？这个呢就已经蛮理想的状态。三界的生缘，我们跟三界结的缘已经没有了，已经急了，没有结缘。所以讲现前的产子不复续生，我们现在呢这个身体不会再往后不会再有，就是到这一生为最后生的。那么产子为最后之生，不续为呢后有永断，我们后面所有的轮回永远都已经断了。那么续生呢以意爱为因，我们为什么会继续生在凡尘？就是因为有欲跟有爱，这两个就是因种子。那既然有这个种子在就一定会在三界来世界，就会出生在三界。根为缘我们在凡尘根跟境会汇合所以我们都是根境汇合了以后，然后形成我们的行为。那行为之中有善有恶，那全部呢都脱离不了三界，所以我们了解说，一定呢要自己解决自己的问题。那么今际呢今天既然已经呢干枯不我，因跟缘双绝，
因的觉，缘的觉，因缘啊双觉，果报啊无脱，已经呢不会有果报呈现，所以呢故不虚生，就是呢告诉我们要自己呀了解道理，然后自己呀努力的去做。那么直心啊虚名，诚是智慧。我们呢要使我们的心呐直，就是能够这个受持啊，持呢就是直，我们直心呐，这个受持自己的心呐，虚名就是心里面呐，不要有东西，心里面不要有事情，虚的，然后啊明光明，自己的心啊都非常的光明，纯是智慧，心啊全部呢都是智慧，没有再掺杂别的杂质。那么慧性啊明远，我们的那个慧性，智慧的那个佛性啊光明圆满，慧性啊明远，迎十方界，迎远就是非常光非常亮，十方界啊都非常的这个亮。那么前有其慧啊，这个呢我们就是了解到啊这边我们已经到达那个很殊胜啊那个智慧般若呈现的那个状态，叫做前慧地，已经到了这个前慧地，所以我们修道啊最主要啊先把自己建立在前慧地，这样呢成就啊就指日可待。那么直心虚名啊，就是人华二执之心啊，虚而无障，明而无碍。我们也没有那个我执，也没有法执，那个人呢就是我了，没有我执，也没有法执，虚名的虚的，没有了，没有我跟法的执，虚，难道没有障碍？明，虚跟明啊，没有障，没有碍，没有障碍，所以外无尘障啊，内无根碍，外面没有凡尘来障碍，内根内呢六根也不会为碍，就是不会再危害我们，即心明无障碍啊，纯是智慧，我们呢纯粹啊全部都是智慧，人法双空之智啊，真明圆满，这个人法双空，人空的就是我空，然后法空的就是不执着法，人法双空，那个智慧已经呢能够增加光明圆满，具空之智啊，就是我空法空呢并空亦空，连那个空也空，即空，即空啊全部都是空的智慧，照用遍界，就是我们呢那个造出来的功能作用啊，普遍啊整个十方界全部都是光明，应由是也，以智慧庄严十方报土。我们用智慧庄严我们所这个呈现的那个果报那个现象报土啊，我们生活的环境果报现象，因此前有其慧啊，所以才叫做前慧。依之至此啊，故名曰地，前慧地。所以我们呢要建立啊这个前慧地。那么一习诸干谓以如来华流水接，即以此心呢中中流入，言妙开府，从真妙言，从发真妙，妙性常住啊，一切妄想灭尽无已，中道呢成真明啊，信心住。所以这个前面这一篇呢都是在讲我们的根源
我们要按照这样来这个行持。那么虽然呢，我们说呢是只有那个55个位阶的前面实性，可是各位要了解到实性啊，它包含到成就最高佛理的程度。因为因果一致啊，你得到这个因果报同时也得到，所以你得到前位地了以后那个佛的那个妙觉也已经就具备了。所以我们就是不要小看那个都是小乘佛法里面的那个基本功夫，就是不要小看因为这个小乘佛法里面就有非常高的真的那个佛法存在，所以我们就从那个前地呢能够出发。那么现行种子习气这三个现行我们现在的行为，那种子就埋藏在我们内心之中。那习气是我们六道轮回所养成的那个习惯性三个。那么习气它很细很微细，不容易发现。那么今呢缘现在说那个欲习出肝我们欲望，那人呢最大的欲望各位浅显就是生欲望，我们最大的欲望就是生，了解意思吗？所以有时候呢，就要用一点我们自己的那个智慧自己的那个闻思修的那个思慧来思索这一些比较微细的这个问题所以那个欲习那个我们的习惯性生的习惯性已经呢出肝了已经呢不会再呢让我们越思越沉